各位好，欢迎来到 Linux 核心设计 Linux 核心实作课程。我们本次呢想来带着大家检讨我们第一次的作业。那注意到我们这门课呢是很重视作业的，甚至偏颇的说你可以讲说作业才是主体。然后这部分的话，请你对照我们这个第一周课程介绍呢，其实就讲到说我们希望在这门课呢可以回顾你过去学到理论、过去的认知，然后呢应用在 Linux 核心上面。那 Linux 核心呢，本质上它就是整个资讯科技的缩影。好，然后其实很多人会说自己不理解 Linux 核心，但是呢与其呢坦诚自己不了解 Linux 核心呢，其实我想更多人的问题，至少在台湾更多人的问题其实是西元写程式的这个认知啊，写程式的技巧，然后怎么做得更好，诸如此类的哈。那甚至更惨的地方是，其实很多人呢不是西元不好而已啊，其实连汉语啊，对，不要怀疑，就是从幼稚园就开始学的汉语，对吧？啊，幼稚园、国小、国中、高中、大学，对吧？大一国文还是必修的啊，就是台湾绝大多数的学校大一国文是必修的。哎，不对，不是绝大多数的学校，是全部的学校大一国文都是必修，对吧？然后，但是你看，就是这是很大的问题啊，就是说，你看你的这个汉语从这么长的时间，学到现在，然后那你的汉语的成果啊，有多少人愿意付钱？你要想啊，你从小到大好像是自己呢怎样缴了学费，缴了报名费，才会有人把你写的东西当一回事，对吧？听起来很挫折，对吧？就是绝大多数你是很难说靠你过去学到的这汉语啊，学到的中文的书写，然后可以被当一回事。那你想，你的汉语是这样的状况，那你的这个西语言，你的其他专业能力，难道会因为你大学毕业、研究所毕业，然后呢就会有人把你的专业当一回事吗？啊，这是一个很大的问号。好，那。哦，对，刚才是鸡汤文哈，听听就好。那我想真正讲的地方是说呢，我们这个课呢很重视，就是说从小处开始啊。所以当然我们这门课呢很重视呢，就是小处开始，步步为营啊。然后因为我们要挑战的标的是多大的东西呢？我们是要挑战标的为3000万行的原始程式的 Linux 核心原始程式嘛。然后这个是呢非常难的事情哈。然后绝对不可能说只是看看用浏览的，像刘姥姥进大观园一样这样子东看西看，好，然后就可能会有一些认知，这是不可能的。好，那就是你必须要把根基扎得非常稳。好，很多人之所以不了解 Linux 核心呢，就是因为它的不稳。也因此呢，我们去设计这个 Lab Zero。好，这个 Lab Zero 你可以从这个作业说明可以看得到，最初呢是来自 CMU 美国的卡内基美隆大学的教材。好，然后在这个我们对这个原本 CMU 的教材呢做了很大的扩充哈，那这个地方就是希望呢可以带着大家重新看这个西远程设计的议题。我想这件事更关键啊，因为其实很多人呢毕业之后呢大概不会直接从事 Linux 核心相关的工作啊，就是不会直接开发 Linux 核心，不过也不要沮丧啊，但是呢你一定会接触到不同的领域啊，不管是金融啦，那种像消费性电子产品啊，好，然后自动控制啊，好，诸如此类这些不同的领域呢，其实你要想啊，你在这门课学到的议题呢，学到的这种经验，感受到的这种对工程的那种执着，好，然后尽善尽美的这个要求，好，那其实这个东西呢在其他领域依旧是用得到的。好，然后呢如果呢你有留意到我对各位同学写的这个作业的那个的评语哈，就是原则上我每一份作业我都会改哈，那当然你太慢交的话我就比较慢改哈，但是原则上你只要有交我就改哈，那当然就是我就尽量做哈。然后那我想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哈，因为我们在意细节，好，那当然在意细节就要就是我觉得授课教师就是要自身做起哈。那这个也是来自我大学的经验啊，就是我大学的时候有些作业助教没有很好的修批改哈，那我跑去找那个授课教师，那授课教师说你去找助教，那可是助教就改不好，那我很生气。然后那总之就是说
过了二十几年，我成为一个大学教师啊，那我就希望呢可以克服可以摆脱这种过去的这种问题哈。那就是课程在于实作，就是该把实作讲好哈。那就包含这些细节，包含说这些工程议题哈。那如果说课程是讲理论，那当然就要让大家理论很强哈。那现在的问题不是大学只教理论啊，注意到大学只教理论这句话根本就完全不对的话哈。现在大学呢其实偏好教的叫软柿子啊，就是你想，如果我们大学真的教理论，那为什么毕业生数学那么差啊？你说我不相信毕业生数学很差，好来，你看我们出了作业啊，里面呢其实没有用很高深的数学，大概就是大学二年级的等级的数学啊。那你可以看到很多人对这些数学是没有认知的啊。好，然后呢就是之所以要求大家改进这个汉语表达哈，其实有一个重要议题是这样，就是说，工程人员呢说话应该要精准哈，然后你要明确表达意图，然后强化沟通。那底下呢有一篇文章哈，这个就是那种这文章看看就好了，不过还是有些东西可能有些启发了哈。那注意到这个所谓这个什么在美国工作的台湾工程师哈，那你要知道就是。台湾人的确在很多地方都会出现哈，那但是这些人不能代表台湾人哈。那不过呢，里面有一些话蛮关键的哈，那就是跟大家分享，不是吃上米哈。好，然后在哪里呢？就是我想大家都很清楚啊，就是说现在的一个很大的挑战就在于说呢。现在很大的挑战呢，其实就是现在是一个高度复杂的年代哈。那这个高度复杂的年代呢？其实你要想，就是一个工程团队啊。那这样的一个工程团队呢，其实你想啊，这过程中一定需要很大量的沟通哈。所以呢，就是很多人会思考，就是说我要怎么成为一个很强的人啊。但是说真的，只有在一个团队里面，才能够把你的强啊展现出来啊。然后，所以呢，其实呢，我们现在关键就是说呢，怎么把一盘散沙组合成一支精兵啊？那这个是一个很关键的事情啊。然后，虽然我们带大学课程呢，其实都有被要求哈。如果你注意看那个我们大学的那个课程介绍，不是我的而已啊，就是你包括其他大学课程啊，我们大学教师开课的时候都被要求说要开比方说。要符合什么联合国的 ESG 啊？不知道 ESG 要自己去查啊。总之就是符合联合国这种像那种永续经营啊这种啊。然后呢，要符合说，哎，这个开的课程呢，对这个工程啊，对这个学生合作，对这个学生的国际观视野啊，我们开课都有被这个要求，而且这些东西不打勾的话，课是不能开的。对，特别好演啊。虽然你觉得奇怪，我都很好奇其他课怎么开的哈。我好几次那些勾我都不好意思勾，我就。课就开不了啊，那就是这件事很奇怪啊。但是呢，不管怎样呢，你可以发现一件事呢，沟通是很重要的事情啊。然后呢，所以这个沟通呢，其实说真的，用语呢是这个沟通的一个基础。你不需要讲很流利的英文，但是呢，你的用字遣词必须要涵盖你想讲的话啊。好，那你看哦，我们现在呢其实可以用这个 ChatGPT。那这边呢就呼应这个李鸿毅教授的话啊，他说呢，这就是他的原话，我已经忘记了，我是听他的，我看他的课哈，就是我记得好像是这学期的课吧哈，他这学期的课他就有提到说呢，就是要善用人工智慧哈，那一旦呢人们呢可以善用这个人工智慧的话呢，这个人的书写呢不应该会比 GPT 来的差，对，因为 GPT 变成一个新的。垫高新的基础啊，你要想这个是一个很关键的议题啊，就是说过去呢，你可能会仰赖一些像翻译软体啦，或是一些像 Grammarly 这种，就是专门去修改你的字词。我想大家如果写过论文都或多或少都使用过 Grammarly 这种软体，对吧？但是呢，过去这些软体呢，它的局限性很高啊，比方说你要使用 Grammarly 去改善你的文法，挑出你的这个用字遣词的状况呢。在这之前你要怎样，你要先写一段文字啊，就是在它还在写一段文字啊，而且呢 Grammarly 其实不太很难说完全理解你在做什么啊，但确实就不同了，你可以给他一些关键字，你可以给他一些素材啊，那开始就会去解读啊。然后呢注意到我的对人工智慧我是不懂的啊，所以这个常常会有人叫我去对人工智慧做评论啊，不管是学校啦政府机构啦都常常叫我，就会有大概每年都会叫我去谈论那个人工智慧啊，那我必须诚实告诉你啊，我是人工智慧白痴啊。虽然我二十几年前我就修人工智慧的课哈。你看像这本书呢，是我大学时代读的书啊。其实我有读完没有？这个书也是被我读的脏脏的啊。那你看这个是什么？他就是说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A Modern Approach 啊。注意到这是我大学时候读的书啊。然后呢，但是说真的，这本书呢，我也是
二十几年前我也是很认真的读啊，但是说真的，我看到今天 AI， 我是没办法评论什么东西的哈。但是呢，就算是我一个这样的一个人工智慧白痴啊，那我使用到 ChatGPT 的时候，我其实很大的震撼哈。然后最大呢，我过去呢没有那么强调说在课程的作业要求各位要改进汉语啊，但是呢，有 ChatGPT 出来之后呢是不同的啊，因为过去如果要求的话，就要告诉你，哎，你这样写本来是这样写。不清楚啊，那改成另外的写法啊会更清楚啊。然后这件事呢要怎么做呢？过去很难说用个自动化方法在做，但是现在有 ChatGPT 就不一样了啊。好，你看哦，这一段文字呢是原本学员提交内容啊，这段文字已经移除掉了啊，那就是我把那个某一个学员啊在某个时间点的那个的内容，就是把它贴到这个 ChatGPT 上面啊。那你看到 ChatGPT。好，那像我就前面先定一些词汇嘛，就是说，哎，什么东西的翻译是什么这样哈，我就先定义这个词汇哈。那所以注意到哈，就是说，你用 ChatGPT 之前，其实你要训练吧哈。好，那你看到、哦、我就是我就是跟 ChatGPT 训练一阵子之后呢，好，那你可以看我左边呢，就有些词汇嘛哈，什么提升学生写程式素养啊，还有教那个 Chat 教 OpenAI 来写程式啊，诸如此类。好，那你看到、哦、原本的话是这样哈。这个话呢，就像很多人会写的这种风格，对吧？啊，就是说，这个删除重复的 value 相同的 element， 对不对？你光这句话，咦，这个讲起来不通顺，对不对？啊，那很多同学呢，尤其是有上实体的这个 Linux 核心设计的课，啊，就是我们每周二下午的这个开设在成功大学的实体课程，啊，然后我常常会把同学点起来问，啊，那很多同学回答就说我知道，但是我讲不出来，啊，但是说真的啊，像看刚才那篇文章，对吧？啊。沟通跟社交其实就是各位同学其实欠缺的，不只是在校学生，其实我们的到了业界啊，毕业生到了业界呢，其实这方面是很可怕的啊，因为团队才能够把专业展现出来啊。今天 Linus Torvalds 过去 Linus Torvalds 他是很强的人，没错啊，这是大家公认他的高手天才啊，但是他没有一个团队，他没有这个汇集众人智慧的，是不可能到今天的高度的啊。因为说真的，比 Linus Torvalds 更聪明的人多的是啊，就是。也许没有说到处都看得到啊，但是这个至少就我过去接触到的这些开发者啊，我认为有比 Linus Torvalds 厉害的人，我是有遇过的啊。但是呢，没有几个人可以像 Linus Torvalds 这样，同时又聪明，然后又可以这样，又有一个一定的社交能力。然后你不要怀疑哦 ，Linus Torvalds 的社交能力其实蛮强的啊，他每天的花很多力气在写信啊，就是回复那 email。我们这边之后上课来跟大家做一些说明啊，展示这个 Linus Torvalds。比战啊，还有这个说话有多猛啊，要多猛有多猛啊，要多苛求有多苛求啊，要 PhD 也是有 PhD 啊，你让我讲 PhD 吧啊，就是比较酸一点啊，要多酸就有多酸啊，但是呢要震惊也可以很震惊啊，那这个就是沟通啊，所以你看像这句话呢，原本这句话对不对，就是删除从 value 相同的 element 啊，对不对，这是原本的嘛，原本这个同学写的啊，然后但你看哦，像这个 ChatGPT 就可以帮你改，对吧？好，就是改成，哎，就很清楚的，就改成这样，对吧？好，就是那然后呢，在用语也是一样啊，像这边它是什么呀？这边这句话就是同时检查，如果为处删除这个，哎，这个东西到底在讲什么鸟，对吧？好，但是你看你看我就可以干嘛？我就可以把这句话呢做调整，对吧？好，你看这个这样的 ChatGPT 呢就可以调整。当然 ChatGPT 呢其实调整修改这个用语的时候呢，其实很容易错啊，所以呢，其实你还是要跟他，还要跟他沟通啊。所以其实我不是只有调一次啊，我大概调两次啊。就是，但是呢，因为 ChatGPT 回答够快，好，那我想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啊。所以这个如果你在你的笔记上啊，或者你的角度的作业上看到我写这句话呢，我希望你认真看待啊，因为有了 ChatGPT 之后呢，现在的不管是学员啊，甚至是没有太丰富的这个教学资源的人，然后你想在偏乡的啊，甚至在印尼啊，啊，然后在越南啊，在一些那个相对这个教学资源比较有限的地方，其实他们用 ChatGPT 可以这样，可以存取到世界一流的资源啊，然后呢去提升自己的这个素养，所以我想这个是很关键议题啊，然后注意到我对这件事是很重视的哈，然后顺便讲，为什么要求学员写这个开发记录哈？因为呢，我在过去担任主管的经验哈，我大概是2004年吧，我2004年开始担任主管哈，那所以不知不觉我大概
大概担任主管快20年了哈。然后那这个将近这20年的时间呢，其实我看到很多人啊，包含过去我在内，其实很多人就是因为表达而欠缺了很多很好的机会啊，不管是出国的机会啦，或者说可以展现专业的机会啦，或者说商业上的谈判啊，注意啊，商业谈判其实不是业务人在做的，很多时候呢其实是靠工程师，对吧？然后你想，假设今天某一家公司他出货的这个 IC。还有瑕疵啊，那对方呢就是客户啊，客户就是可能死咬这件事，然后就要求你干嘛啊，要求你要降价啊，不然就要求要 cancel 单啊， cancel 单就是那个取消订单啊，就是 cancel order 的意思啊，所以这个就是什么，这就其实对公司营收还有对公司的形象有很大的冲击啊。但是呢，如果一个工程人员工程团队啊，一个工程团队呢能够很正面去回应啊，这个客户举出的问题呢，事实上不是只有这个 IC 有。竞争产品也有啊，而且呢，相对竞争产品来讲的话呢，虽然这个现有的 IC 呢，它的确有这个问题，但是是绕得过去的啊，但是竞争对手是绕不过去啊。诸如此类，这个其实都需要很充分的这个探讨啊，不是只是做了 PowerPoint， 然后呢，前面叫业务员说啊，拜托都不要签单，然后后面叫工程师，哎，你去对吧？啊，那其实台湾很常干这种事啊，但是说真的啊，这个就是对专业的轻忽啊，那反过来说呢，如果你在大学阶段就有这个习惯，什么习惯呢？就是把你想讲的东西写出来，而且是用一个用字清楚、意图明确的话啊，然后呢，把这个沟通呢当作一回事的话呢，然后我想这个你在不管是在面试的场合，在日后在商务谈判呢，还有相关的沟通啊，这是很重要。然后呢，这件事跟 Linux 什么关系呢？啊 ，Linux 上呢沟通是很重要的啊。我们之后上课可以讲一堆例子，就是说，可能只修改一行，但是为了修改一行，可能需要写了几十行，甚至破百行的那个描述，去说明这一百行是不是说明这一行修改是有用的。你会觉得很荒谬，对不对？只修改一行，但是需要数十行，甚至数百行。的篇幅才能够说明那一行的修改是有效的啊，那你会觉得这个浪费时间，但是你要想看，这今天就是一个多人的合作啊，就是那这个沟通是很关键的啊，所以注意的哈，改进汉语表达就请你尽量做，利用这门课的机会来做啊。好，那么再回来看啊，这个 Lab Zero 里面呢，好，那我们除了刚刚提到这个西元里面呢，我就让大家去熟悉呢相关的这个开发工具啊，那这个工具里面呢就包含说这个 CB Check 啊。Wargreen 啊，这些这个，一个是静态的，一个动态的那个分析。好，那这个呢，在后续呢，其实都用得到。好，那在这个课程，我们就当一个开始的这个练习。好，然后呢，除了这以外的话呢，当然你要 GitHub 要熟啊，然后就对，我们等一下会看一些不好的状况啊，或者说不是那么就是有很大的进步空间的案例哈。然后呢，这个东西呢，不要小看啊。这个东西呢，其实是很关键的。你看，回来看那个 Lab Zero 啊，我们那个 Lab Zero 里面呢，如果你注意看作业要求呢，其实有一个要求是，不是作业要求，作业描述里面啊，有一个部分呢，要求你去阅读这个 contributing.md 啊，这个 md 就是表示那个 markdown 啊，就是这种画面都看到这种格式啊。好，然后呢，这个 contributing 呢，从它字面上意思呢，你猜出来啊，其实就是说呢，你要怎么贡献程式码到这个 Lab Zero 这个专啊？那注意我们这边讲的贡献呢，其实你 fork 这个专，然后在自己的这个 fork 里面呢，投入时间，其实本质上也是贡献嘛。你说明这件事是可以运作的啊，你说明这一个方向是走得通的啊。那你甚至呢，发现说，哎，这个专呢有潜在问题，这些都是贡献啊。但是你也需要沟通，需要刚才讲的这些精准的词汇，然后呢，把多人合作当做一回事的方式进行啊。然后最后这个 contributing 呢，其实它有明确跟讲了，像这个，比方说一开始啊怎么提交 issue 哈，如果你有疑虑的话呢，提交 issue 啊，有 bug report 也提交。然后呢，再是有 coding convention 哈，这边有跟你讲说这个写程式风格啊，然后你可以善用一些工具，像那个 clan format 这样的工具，去怎样呢？去确保呢一致的程式设计风格啊。然后呢，底下就跟你讲说程式设计风格是怎样啊，那就是那这一个风格呢，基本上是跟 Linux 核心是接近的啊，只是说我们有一些额外要求哈。Linux 核心呢是用 tab。好，那但是呢，因为我们考虑到我们要做 code review 啊，我们考虑到版面啊，所以我们把它改成四个空白啊。那但是这件事不影响啊。再讲一次啊，就是说，这个东西其实不是什么
tab 比较好，还是四个空白比较好啊？这完全是因为，你看我们上课对吧？我们这个版面是有影响的嘛，对吧？就是说，如果我们这个程式码太宽的话，怎么样？像我放大到这样的一个字体的大小的时候，这样就会看不到了啊。然后，那包含说我写书在内啊，如果那个原始程式码是用 tab 的话，那这个书中的程式码就很容易这样，就会往右偏啊，然后呢，这个在阅读上是很大问题啊，所以我就会强制用这个四个空白啊。那此外呢，其他地方呢，就是依循 Linux 核心的风格啊，比方说是八十个字元啊，哈，然后Comments 呢，就是注解的话，你可以写这个这样的一个一行的，也可以多行的啊。那注意到我们偏好是用西元风格的，晚点我会看到一些例子啊，说为什么要偏好用西元风格啊？因为在某些地方是不是这么好用的啊。然后再是有这个Snack case 啊，就是说跟它相对的叫 camel case 啊。什么叫 camel case？ 就是你会看到那个有些变数啊，或者是函数的命名啊，它会用一下大写一下小写啊，那就像骆驼一样，对不对啊？前面低，后面大啊，然后下面后，然后另外一边又变小啊。那最当然我们这边呢是倾向能用小写的啊，然后明确的字啊，那这个东西都是在个规范中啊。那这个呢当然我们会有些工具，刚刚提到这个。clan format 啊，它可以去做最低限度的排版啊，但是整个风格呢，其实需要各位来参与啊，然后所以这也是我们这个预期的风格啊，然后当然后面讲的什么自我这个自动测试啊，还有这个 Linux 的系统呼叫，这个在这个共笔面已经说明了，那我们有相对的这个录影啊，请你花时间去看它。然后呢，在这边来讲话，你可以我们会有一些跟就回顾一些大家对过去理论对数字的一些。数学基础的认知哈，就是基本上我每一个大的作业啊，什么叫大的作业？就是像第一周跟第三周哈，每基数周我们就会有大的作业啊。那当然这件事是要看那个看同学的参与状况哈，就我们会动态调整哈，依据学员的学习状况啦，依据学员的组成哈，还有期待，我们就会去调整内容哈。那总之就是说，在这种大的课程呢，大的要求呢，其实你可以看出呢，我们就会都会有提到数学啊，然后这个东西呢，在第三周呢，你如果注意看哈，对，第三周的作业已经指派了啊，所以请你一定要花时间哈，安排时间，不是花时间了，安排时间去进行哈。好，然后呢，这个第三周的作业呢，它截止时间是3月21号，乍听之下好像很远的呗啊，你看现在是3月1号，那你说，哎呦，还有20天啊，放心，这20天会过得非常快的哈。好，然后呢，这个作业呢，其实有个很重要的目标是什么呢？是叫你强化第一次的作业啊，然后就是简单说你什么没做好就去改进啊，然后呢我们希望呢日后我们可以来做 code review 啊，然后这个就是一个 code review 的一个练习啊。好，然后呢注意到啊，这个软体工程师要会说故事啊，这个不是画大饼的嘛啊，很多人以为说故事画大饼，不是啊，说故事是你要把你想讲的东西阐述出来，你需要个情境，然后你要搞清楚说听众是谁啊，然后你要有什么跟听众呢会有些互动啊，这个东西就是其实是听起来很基本啊，但是我们在过去的教育是没有做的，但是在这些你过去欠缺的东西呢，都会在 Linux 核心上有很显著的会显著的暴露出来啊，对不对？你过去缺乏的一个沟通，然后你到 Linux kernel 的时候呢，你想要贡献程式码，哎，但是你不知道跟他们怎么沟通，对吧？你说，哎，我改了这一行程式码，然后呢，怎么变快了？或者改了这行程式码之后呢，哎，就不会 crash 啊？人家说，就问你说为什么？他说，哎，我试过就不会坏啊，那就不是沟通，对不对啊？就是你要想，哎，你就要讲为什么原本会 crash 啊？那你要指出原因，然后呢，最好就是什么？哎，比方西元规格是跟你讲这样讲好，或者说，哎，我做了实验啊，那我用 GDB 或是用其他的工具啊，然后帮我做这个机体的这个分析啊，然后呢，甚至里面可能有些如果是涉及到效能啊，那你可能需要一个数学模型，这些啊需要基本的统计啊来说明说，哎，你这样依据这样的一个统计模型啊，然后呢，你做的实验怎么去佐证你的说法啊？好。然后所以呢注意到呢这个作业呢我们第一次的作业呢其实是很重要的哈，是很值得呢让你从二月一路做到三月哈，对吧？你看我们这个作业从这个第一个作业从二月中指派哈，那一路呢可以做到什么，做到三月21号哈。然后呢你说为什么这么重要的作业为什么截止时间那么短哈，诶，这个是这样哈，就是说呢虽然这个作业呢值得用一个月时间来做啊，但是呢如果我把缴交时间呢写成四周啊，对不对啊，就诶不是四周啊，四 ,four weeks, 啊，对，这个打错字啊。然后如果说呢我把这个 deadline 呢设定在这个
这个开学之后的 four weeks 啊，那这个东西呢，因为人性使然，对吧？啊，这个我们等一下就来看看什么叫人性啊，对吧？就很多同学就是明明呢28对吧？这么重要的和平纪念日，有四天连续假期，总是有同学呢就是最后一天才在做啊，然后呢，那没关系啊，现在你一个补救机会啊，那然后呢，请你了解到哈，所以接下来就是说，你写的这个作业就了解到我们现在的难度啊，那就请你呢每天都做啊，注意到啊。每天都要花时间在这堂课上，好，否则真的是连皮毛都摸不到啊。好，所以呢，我就故意把这个时间缩短啊，然后在课堂上检阅啊。那所以注意到，其实这个 Lab Zero 这个作业呢，哈，是可以做应该是要做一个月的，好，但是就是我们先让它先什么，先做一次，然后呢，搭配现在的这个检讨啊，然后呢，其他同学呢也会要求呢去这样，要求呢去。检视你做的状况啊，那这个检视的部分就很多啦，像这个 coding style 啊 ，git commit message， 我们等一下会来看啊。然后呢，就是说，哎，你这个程式码呢，啊，跟你的共比啊，有没有达到这个作业要求啊？然后呢，你设计实验有没有哪里不足啊？然后呢，涵盖的状况啊，然后呢，包含说这个汉语表达啊，这个很重要啊，就是呢，你应该善用 Chat GPT 啊，就是这呼应那个李鸿一教授说的话，对吧？啊，就是有了 Chat GPT 之后呢，人的写字呢，啊，人的书写不应该输给人工智慧，好，然后呢，这也是一个很好的机会啊，因为你可能在看别人其他同学共比，在观摩其他人的成果的时候呢，你可能不好意思说留个话啊，那或者说你可能心中满满的疑惑啊，然后呢，你请利用这个机会啊，你在 review 的时候呢，可以顺便把问题问出来啊，然后注意到被你问的同学呢，他有责任啊来回答你的，有义务来回答你这个提问啊，所以这是一个很好的机会啊。然后我回来看哈，再提醒大家哈，就是重视小处，步步为营，才能够挑战庞大的 Linux kernel 啊。好，接着我们就来观摩呢一些同学的成果啊。注意啊，这些所谓的观摩呢，并不是说这些同学做的东西就一定是非常好啊，就是说他会有好的地方啊，那但是也有可以改进的部分啊。然后呢，那你说，哎，底下这个是怎样啊？注意啊，这个底下这个不是他不好的吗？哈，这个我们先解释这个成语的意思啊。这个成语是这样啊，叫做积诸累寸啊。积诸累寸是什么呢？就是从小处可以累积啊，就里面呢有些东西做得不错啊，那有些地方呢是还需要怎样，还需要打稳基础的啊，所以我把这些列出来啊。所以呢，这边就是不是说上面就比较好，下面比较差，不要搞错了啊，就是上面呢只是我们等一下花比较多时间来讲啊，那底下呢就是有一些呢小问题啊，或者说呢可以改进的问啊，当然它还是有一些值得称许的地方啊。然后呢，再是一件事，就是说呢，如果你在这过程中呢，想要就是因为我原本已经有一些就是挑出一些共比啊。那如果说呢，你想要自己的作业啊，能够被我等一下讨论啊，然后呢，你就贴在那个我们这个直播底下不是跟那个聊天室对吧？啊，就是底下有一个网址啊，这网址呢，你就可以登到这个画面啊，然后就可以留言啊，就说哎，老师，我希望。等一下来讨论啊，讨论我的作业那当然你也可以说贴别人的啊，对吧，就是不见得是你的作业嘛，你可以贴别人的，反正就是因为可能里面有些疑惑啦，或者有些不解的地方啊，那也就善用这个讨论区，哎，不对，不是讨论区，叫聊天室啊，聊天室就是说直播完就没有了嘛，好，这叫聊天室啊，那讨论区的话就是我们放在 Facebook 上啊。好，那我们来看看呢，看那个第一个同学啊，注意啊，观摩呢不是说他你一定要照着这样写啊，对吧，我只是会花接下来会花比较多时间在这上面啊。好，然后呢，这个我很喜欢这个 HackMD 有一个原因啊，不只是因为它是我们台湾人开发的这个资讯系统啊，然后更棒的地方是说呢，这个功能啊是可以持续的进步的啊，然后里面有些小功能其实不错啊，非常的可以看到，哎，对不对啊，同学们写作业这么一看就知道啊，然后还有一个功能超棒的啊，这个你们好奇我怎么改作业啊，哎，怎么改作业啊，真的还蛮累的啊，怎么改作业啊，你看我的那个我的 Gmail 打开给你看啊，好，就是我的 Gmail 呢，你看啊，就是说只要同学有那个修改啊，就是只要有修改我就会看到你的修改过程啊，然后像底下这个同学呢，他有修改57嘛啊，就是说诶，他从我上次看的时候呢修改50有57处变更啊，那
那这个变更有时候是量多量少是一回事嘛，哈。然后总之就是说呢，我就可以追踪到你写的状况啊。然后像看，哎，我就发现说有一个什么，有一个同学的提交新的作业，对吧？我又可以来改了，对吧？好，所以这就是我改作业的方式啊。然后呢，这边有个小技巧，对吧？啊，就是有个东西叫订阅啊。一旦按下去的时候呢，这样，一旦按下去的时候呢，这个同学有变更，我们就看得到啊，这叫订阅。好，所以你就知道我是这样做的啊。然后呢，我希望呢，你只要你花时间啊，然后我就陪你啊，陪你去学啊。当然有些东西我没有教你啊，因为第一个我可能不会啊，第二个是说，我会，但是我可能时间安排没那么有效率啊。好，但是呢，基本上我愿意跟你讨论啊。好，那你看哦，这个 GitHub 中有个功能超棒啊，就是这个功能按下去呢，你就可以看，哇，这个同学什么？从2月27号，那最佳是只有保留10笔记录啊，那就是要这个订阅这个 Prime 方案才可以看到全部的版本啊。但是呢，光有这个也很受用啦，好不好？你就可以看到，哎，他改了什么，做这个修改啊，对不对啊？他做了修改，然后呢，像这边的话呢，他在星期三啊又做了这个修改啊，那右边可以看到什么啊？那个有做变动的地方啊，所以就是说有加有减减啊。好，所以可以告诉我是这样的改作业的哈。然后，好，我们再看到，然后呢，再提醒大家哈，我们的网址呢很重要哈，就是我们对这个网址要求很多哈，就是呢，在像这样的网址啊，就是后面一个 at， 然后呢，然后那个你的 GitHub 账号或者一个系统产生的一个字串，好，那后面就是你的这个指定的名称，好，那请你这个名称呢。你可以把它取得更明确，好，比方说这个是那个2023年的这个 Linux 核心课程，然后你可以像它一样叫一个 Linux 2023，好，那这个作业是针对 Level Zero， 好，然后呢，这个一开始呢，前面就是讲这个列出你的实验环境，好，然后我们第一个作业呢，实验环境呢不用写的太清楚啊，所以你可以看到说有些同学他的实验环境贴的比较多啊，但是我就是把一些细节我就略去了哈。好，然后那像这个地方啊，其实这个地方是不需要抄题的哈，就是你只要把一个你附一个超链接就可以了哈。那说，哎，我想要完成的时候打勾啊，哎，其实不需要啊，对不对？为什么？因为这边就有啦，对不对？这上面有没有写都可以啊，对哈。所以其实你应该是贴一个超链接就好，我们让这个你的开发记录更明确越好啊。然后呢，很多同学呢看了其他同学看了之前同学的这个成果呢，啊，就会说写程式呢就是，啊，就把那个程式码贴上去啊。但是这边我想强调就是说，其实这个东西叫什么？这个东西叫开发记录，对吧？你看标题，对吧？进度啊，开发进度啊，开发记录啊。所以其实呢，你做什么事才是最关键的啊。然后你不用急着贴程式码证明你有投入，我想你有没有投入自己最知道啊。你也不用为了满足我的需求呢，然后就把其他同学的东西复制贴上啊，然后搞到后来呢，就是好像自己做了什么事，但是最后呢，这样最后还是没什么成长啊。那我想这个不是我们课程的本意啊。啊，虽然我们有很多类似的这个工具，比方说我们可以用 HackND 来追踪同学们的参与状况啊，但是我想，你学到东西最关键的啊。那这边的程式码呢，列出来应该是为了要做讨论啊，或者说，哎，你发现有些东西值得一书啊。那如果只是一个变动的话呢，你可以像他一样啊，就是只列出一个超连结啊，只向这个 GitHub 上啊，对，就说，哎，我做这个变更啊。好，然后呢，你看哦，这个是这个同学在作业一指派他就开始写啊。好，然后呢，像这个呢，像这个这一段程式码呢，它其实很短，对吧？啊，短到没什么好挑的啊。然后像这边来讲话呢，其实这个就是这个。真的要挑的话呢，是这样啊，就是说，其实这个，多余啊，就是其实这个引号是多余的啊。然后呢，就是说，你可以怎么写？你可以写这个，就是你可以直接这样子写就可以了啊。比方说，像写这样是可以的啊。或者说呢，你要怎么写呢？就是你可以说一个 new Q 啊。对，就类似这种啊，对不对？就是其实说有清楚，就是可以之后可以追踪再做什么事就好啊。然后，但是呢，你也不要因为说呢这个偷懒啊，然后就怎样偷懒就写一个很不清不楚的话啊。比方说呢，你看哦，
如果你在 Git log 呢偷懒的话，写的不清不楚的话呢，你在日后追踪上会有什么问题呢？好，我们来看看啊、哦。你看哦，像这边来讲话呢，我们这用的工具叫TIG 啊、哦，那 TIG 的话就是会像这样一个文字就是全萤幕浏览的方式啊、哦，然后呢，你也可以用 Git log 啊、哦，就是 TIG 就是那个 Git log 的一个包装啊，它可以让你相对容易的去存取啊、哦，反正在这个工具啊，那当然你可以用一些图形化的工具来做操作啊、哦。好，那像刚才来讲的话呢，就是还是刚才讲 new 对吧？哎。Q new 啊，像这个啊、哦，所以你看哦，像这个在哪里呢？这个啊、哦，你看、哦、它是从2月15号开始啊、哦，因为这个我们课程就是刚开始它就开始做了啊、哦。好，那你看哦，就是像这边来讲话呢，它就是展示啊、哦，就是它的标题啊、哦，所以你可以知道为什么我们那个 subject 啊、哦、要求说不要那么长啊、哦，其实也是因为什么？因为能够展现的东西很有限，对吧？啊、哦，你看，如果说你内容呢写的都是什么 update 什么东西，对吧？哈、哦，那这样的话，其实你就搞不清楚有什么问题哈、哦。那反过来说，你看到、哦、像这样子写的明确，对啊、哦，其实就是说这个它的 queue free 啊、哦，本身实作上是吧是有缺陷的啊、哦。那至于这个缺陷是什么啊、哦？那其实应该什么？应该在它的 commit message 里面提啊、哦。那不过这边就是他没有讲啊、哦，这也是一个其中一个可以改进的部分啊。哦，所以你看到像这边来讲话呢，像这边来讲话就是我们刚才提到这个部分就是其实算是多余的啊，不过这还可以接受了哈。好，然后好，我们来看这个 Q free 哈，你看哦，他刚才提到什么事呢？他刚才提到说呢，刚才一个 commit log 对吧？啊，他有个 commit log 说他提到说他这个里面呢有错啊，那这个东西怎么错哈？这个很有趣哈，我们就要回来思考啊。我们今天这个程式嘛，其实要求同学做的东西是什么？哦、其实我们要求同学做的是一个 Q 一个序列的管理程式。哦、好，然后哎，找反了，两门拉过去，哎，好，这样这个编不过是正常的，因为那个因为我下次按的架构，要记一下按的架构要改。好，就是说呢，我们现在要求同学做的东西呢，是其实是什么东西呢？我们要求同学做的东西是一个序列的管理程式。好，然后你编译了完之后呢，你会看到说呢，会得到一个 Q test 啊，然后。我们要搞清楚这两者的关系哈、啊。那你看到在 Qtest 里面呢，你可以看到一些命令，对吧？啊，那这些命令的话，就是你陆续已经实作了。然后，但注意到呢，在这边来讲话呢，我们的序列呢是什么呢？是一个 ADT abstract data type 啊，它是一个抽象的资料形态啊。然后呢 ，link list 是拿来实作 Q 的一个什么一个资料结构。对吧？然后所以呢，这也是为什么呢？我们实作程式码的时候是实作在 Q 点 C 啊，因为 Q 点 C 呢是会有个界面啊，那 Q 点 C 的就是它对应的界面是放在什么？放在这 header 里面啊，所以这边这 header 里面呢，可以看到 Q new 啊，然后 Q free 啊，这些都是什么？这些都是我们界面啊，然后呢，这边呢才是真的实作，对吧？啊，这个就真正的实作部分啊。当然以这个例子来讲的话，就是一开始。是给你空的哈，空空如是也的实作啊。好，然后呢，为什么要特别跟你讲这件事呢？就是请你搞清楚我们今天讨论的议题在哪里哈。我们今天讨论议题呢是目标要做出序列啊，然后呢，我们用什么东西做出序列呢？用 link list 来实作序列啊。所以呢，我们的界面呢其实都是用 Q 开头，表示是什么？表示 Q 的缩写哈。那注意啊，这是一个很常见的事情啊 ，Q 就我们常见的缩写叫 Q 啊，因为念法一样嘛，哈，然后呢，所以呢，这里面有些话呢，其实要搞清楚哈，就是说呢，像这边写是这样是清楚的哈，就是说，哎，它实作方式是什么？是用 link list 去实作啊。然后呢，现在有个关键地方是什么呢？就是释放机体的时候要释放哪一段的内容啊。然后呢，有意思的地方在于说呢，因为我们的参数哈，其实你看到我们的那个 Q 的那个参数哈。
你可以看到说参数其实呢，参数的话呢，其实输入东西是什么？是这个 list queue， list head 啊、哦，就然后因为我们底层呢是用 link list 来制作，然后这个地方呢是用 Linux 核心风格的 link list 的界面来做的啊、哦，就是所谓的 list API 啊、哦，然后在 list API 来讲的话呢，其实我们从到只要操作 list head 就可以啊、哦，所以你会发现说呢，后面的几个界面呢、啊，其实都是有类似的哈，类似的风格啊。好，那一样呢？我们既然呢，我们要释放资源，那这个释放资源的时候，关键地方就是说呢，我们的界面是一个 queue 的界面啊，一个序列的界面啊。但是呢，我实际上要存取的东西是什么？要释放什么呢？啊，这个就要想清楚啊。你看哦，这个同学他写的这个第一个版本啊，然后呢，他很快发现什么？其实呢，要真的要释放的其实不是 linked list 啊，因为不是那个 list head。对吧？好，因为 list head 是迁入到哪里？迁入到这个 element 底线 t 里面。好，我们来看看啊、哦。对，好，你看哦，这东西很有趣啊，就是我们所谓的这个 list head， 其实这个东西呢是迁入到哪里呢？迁入到这个 element 啊这边啊，就这个结构体里面。好，这个结构体呢，本质上它是一个匿名的结构啊，但是呢，我们用 type define 给它一个名称。好，那注意到底线 t 表示什么？表示说这是由 type define 所产生的衍生形态。好，那所以呢，注意到呢，其实呢，他就发现一件事什么，就是应该要释放东西在这里。好，所以注意到这个才是什么？这个就是开发记录嘛，对，开发记录让你知道说你过去什么东西没有做对，什么东西有做好。好，然后呢，所以你可以要说呢，他其实一开始搞错他的操作标的啊，就是我们真正要释放的不是这个 list。对吧？是整个结构体，对吧？好，然后呢，也因为这样子呢，所以他做了这个变更，对吧？啊，然后他又，那他发现说，哎，这个操作很常被存取啊，他就写一个这样的写一个自己的独立的function啊。但是呢，发现一件事是什么？哎，其实这件事原本啊，原本就可以用这个更简单的方法来做啊。所以你可以要说他最后呢，把它改成这样，对吧？改成这样的话就是什么？就是 list for each。each entry 啊，就是我们刚才讲的，我们真的要释放的标的是什么？是 element 啊，所以呢，我们就是用了一个什么？用了 entry 啊，然后呢，抱歉，不对劲。这个 entry 呢，有趣的地方在哪里呢？啊，这个 entry 呢，在哪里？就是在这啊，就运用了一个句型呢，叫 container of 啊。那这个 container of 的话，在我们的教材啊，就讲这个 linked list 啊，其实就提到这个议题啊。然后，所以我们从一个其中一个成员去得到这个 element 这一个结构体的地址啊，那从而去释放啊，这才是我们真的要做的事情啊。好，然后再来什么呢？再来是呢，你看啊，像他这边有讲那个 list head 跟这个 list insert head 跟那个。就是一个是 insert head 啊，一个叫 insert tail 啊，那它的那个对应的命令叫什么？对应的命令叫 ih 跟 it 啊。好，然后呢，很有意思的地方是什么呢？很有意思的地方是说呢，他就试着去写啊，其实乍看这样没什么太大问题，对吧？啊，但是真正问题在哪里？真正问题是呢，这个程式码看起来是很像啊，然后呢，所以下一个要去思考的地方是，哎，这个程式码既然那么像啊，那能不能让这个减少维护的成本啊？所以这个其实是什么？其实是我们要去思考的哈。好，然后像这个这样问题呢，也在那个 RH 跟 RT 啊 ，RH 是那个 remove head 跟 remove tail 啊。那你可以看到什么呢？他这边来讲呢，他说不占版面啊。那你看啊，这就是你要做那个 review 的时候可以做这件事哈。其实呢，这句话是不用写的，对不对？好，就今天又不是来发在什么 D 卡上面，发在 PTT 上面，对不对？好，这个又不是来什么 PB， 对不对？这个东西是你的开发记录，好，你翻一下像，你应该做一些阴影，对不对？好，所以我就跟你说什么，就是提醒你呢，应该什么，要怎么去思考，怎么去简化程式嘛。好，而且这个东西呢，很有意思的地方是什么？如果你认真看这两个词作呢，其实呢，有机会呢，用一些手段让它可以啊共用程式嘛。好，比方说呢，你可以用那个我们在第三周有提到的什么C 的 preprocessor 对吧啊，就是我们在第三周有提到什么 C 语言的前置处理器啊，怕有同学忘记还没看我们的教材啊，我们在第三周呢有提到这个前置处理器啊，那这个前置处理器呢就是一个很强大的机制，因为它可以拿来产生程式码啊，
注意到啊，这里面可以它可以生成，对吧？好，听起来听到生成有没有激动啊？生成啊，哦哟，是吧？生成程式码，你有没有觉得很厉害？不是啊，这个它跟你想象的生成不同啊。这个你讲的生成可能是那个 Chat GPT 对吧？啊，这边不是，这边就很单纯，这边就是一个你提供个一个样板，它把它展开啊。所以注意到这边讲的是一个样板的展开啊。然后呢，回来我看看刚才那个程式码啊，其实这个东西就可以思考，就是说，哎，有些程式码它是有相似的，那我可不可以有一个模板？一个样板、哦、然后把它展开、哦、这是其中一个思维、哦、然后呢再次你看像这个、哦、就说呢他学说呢因为常常需要复制之算、哦、所以他额外写一个方选、哦、但是问题在哪里、哦、他写这个方选呢你看从头到尾呢从头到尾用的地方其实是很有限的我们 来看到刚才那个地方、哦、他说呢他有一个叫什么叫做 Q copy string 但是从头到尾呢只有什么只有这两个函数用得到，对吧？啊、哦，所以呢，你看到、哦、你写一个这样的一个function，只有后面呢有什么remove head 跟 remove tail 啊、哦、用到啊、哦，那其实这个东西你就可以思考啊，这个东西的通用程度啊、哦。注意到不是说你在写程式的时候就需要把很多议题都一次把它考虑进去，其实不是啊、哦。我们给大家 git， 就是让大家去探索啊、哦，然后呢，你有这样的一个。Git 你可以知道什么？你知道你的开发的历程，好，然后你可以搭配像我们刚才讲的这个共笔，好，那我有还有甚至包括这 review， 好，都可以来检讨，看哪里地方哪些地方没有做好，好，那这些东西呢，都是一个很好议题，让你知道说，哎，我要怎么去精进我的程式码，好，好，然后所以你看到我们刚才已经提到啊，要怎么去简化程式码，然后呢？降低需要维护的这个程式码，好，那这个就是一个议题，好，那在我们等一下再回顾其他同学的作业的时候呢，你可以看到说，有些同学在这方面就有提出一些想法，好，那就可以值得观摩的部分。然后，好，然后呢，注意到呢，就是说呢，很多同学会把程式码贴出来，哦，那这个程式码贴出来的时候呢，其实你要想看的，共笔到底是不是适合贴程式码的地方？其实不是，我们之所以贴程式码是希望来讨论啊，所以呢，其实你应该写就算你要张贴程式码啊，你应该之前就要有一些想法啊。其实这个想法是很重要的哈。为了这件事呢，我甚至还有开一门课叫什么？就是开也是开设在成功大学的课，叫做资讯科技产业专案设计。好，那这个课呢是教你在怎么去资讯科技公司面试正式大学课啊。然后呢，这个其实共笔的书写很重要啊，因为很多同学呢。平常在家的时候或者在电脑前面就可以写程式写得不错啊，但是呢真正面对人的时候是做不到啊，但是问题啊，今天写程式就是面对人啊，注意到啊，在上个世纪也许写程式不需要面对人，但是对不起，在这个时代写程式就是面对人啊，因为这个时代已经不是一个单兵作战时代，这个时代就是一个需要跟一堆人合作的时代啊，所以其实你要先做的事情就是说我要怎么去阐述啊，阐述我想做的事情。好，我阐述我想做的事情，那共笔就很好练习。好，所以你看哦，这边呢，他要做一件事啊，这个要求是什么呢？哈，这个是要求是来自 Lico 嘛，啊，那这个 Lico 呢，这个要求是说呢，叫你去扫描啊，在这个 linked list 上啊，它的所有的节点啊，看看有没有什么，有没有个重复的字串啊，然后呢，把这个重复的字串剔除掉，那这样的话就剩下互不相同啊，对，就是独一无二的这个字串内会留在原本的 linked list 上面啊。那我们把这个 Lico 呢的题目拿来扩充啊，成为我们这个新的要求啊。那这个要求是今年才有的啊。好，那这个同学的想法是什么？他就说，哎，他先建一个垃圾桶啊，要把那个要丢掉先丢到里面，然后再一次把它清掉啊。这概念是不错的啊，这主体概念就是这样啊，这就是主体概念啊。然后但是呢。这个问题是哪样哈？其实这个字不好，对啊，就是这个 trash 啊，这个字不清楚啊，因为这个你说垃圾啊，那个你看，尤其在台湾啊，就是垃圾跟资源回收，你有时候分不出这两个差别在哪里，对吧？垃圾要做资源回收，对吧？好，那所以其实这件事呢，你可以用更明确的字，比方说用这个 pending 啊，你写一个 pending list 的字样哈，就是我发现这个专门来放这个 duplication 啊，好，然后呢？这个就是他先把这个想法陈出来啊，然后呢，再列出程式码。其实程式码的话，你也不用列出全部的，也不是为了节省版面啊，因为最主要我们写这个开发记录是希望什么？
我们把我们的所见所闻啊，还有说，哎，我过程中我做什么事啊，然后所以其实把这个把你想讲的话讲出来啊，我想这个很重要啊，尤其在面试的场合啊，千万不要小看这件事啊，很多人尤其是成大毕业生啊，就死在这种地方上啊，就是其实能够考上成大也脑袋也不会太差，但是在面试场合表现起来，我真的很怀疑你到底脑袋发生什么事啊！所以啊，这不是人身攻击啊，很多成大学生从来没有想过要被检视啊，这个是很多人欠缺的啊，这也是我希望特别要去加强的啊。我休息一下，休息的两动。好，那在休息过程中呢，啊，就大家如果说有什么东西需要提出的啊，想要要讨论的话，就把你的工笔提出来啊。好，对，像这样啊。啊，就是，我还没习惯这个新的版面，好烦。好，对，好，就像这样哈，很好。这个会按赞啊，可以耶，好，按个赞。赞。哦，好，就这样。好，我们继续。那么刚才提到就是说呢，其实你需要呢表达出来，然后呢尤其是呢就是对 95% 的同学来说哈，因为你之后目标不是当大学教授对吧，就是以我们大学的这个学生来讲，可能只有 5% 吧，哈 ,5% 可没有那么多啊，就大概只有 5% 的人会成为大学教授。哎，这个比例我不晓得哈，反正应该是 95% 以上的都不会是大学教授哈。那既然你要投入业界的话，你真的要想清楚啊，就是说我们能够练习的机会其实不多哈，然后所以善用时间去做练习哈。好，像这个来讲的话，他就做一个蛮好的示范哈，就是说，哎，就是嘛，就是这个示范呢，就是说什么啊，就是哎他的那个方式啊。不过呢，这个表达也是可以放进那个 ChatGPT 啊，帮你改进哈。好，然后呢，这一段程式码呢，我们来看看啊。这段程式码呢，有一些好玩的地方。好玩地方在哪里呢？就是它有些 API 的运用啊。像呢，你可以看到说呢，这边有个 Cut Partition 跟这个 Splice 啊。先来看 Splice。好，这个你看啊，这个 Splice 更有趣啊。就是呢，这个 Splice 呢是搭配前面做 Cut 啊。然后这个的话，就是你在看我们第一周测验题其实有提到，就是我们要做第一周测验题有尝试建一个快速排序法，对吧？啊，那快速排序法呢，其实我们会做先做 partition 啊，那 partition 完呢，我们可以搭配像那个递回的机制，然后来做就是我们 partition 完，对吧？然后用递回啊。就是所谓的 divide and conquer 的手段啊，来什么，来逐步将完成的序列啊，然后呢，依据这个 partition 对吧？那逐步的完成你的这个排序。但有意思的地方是什么呢？因为你过去写程式的时候呢，你就是只要想到是说是阵列对吧？就连续的机体哈，然后呢，在 linked list 这样的一个非连续的机体的时候，这件事很麻烦啊，就是所以你要去搭配像这样的一个什么 list API 啊，那你看到这个 splice 呢，它真正实作的时候就是这么麻烦啊，就是要那个要维持原本 double linked list 的那个什么的那个前后的顺序啊，然后这也是为什么你需要善用这个 list API 啊，你当然可以不用这样子做啊，就是你当然可以自己去操控你的那个previous 啊跟 next 好，但是你会写出很冗长很难 debug 的程式码啊，但是呢这边来讲你善用的话呢，就可以写出更简单的程式码啊，所以你可以看到说它这边有 cut 跟这个 splice 啊，这个做法是蛮清楚的啊。好，然后呢他刚才提到一件事，就是他的那个 trash 对吧啊，他那个可爱的 trash 对吧啊，那这个他的可爱的 trash 在哪里呢？就是要去放啊，放他那些重复的啊，所以这边来讲的话就是侦测的嘛，有没有这个有没有Duplicate element 啊，好，然后那这边有个小东西啦啊，就是说像这个啊，就是这个 main page 里面其实有提到，对吧？这是什么 ？strcmp 呢？你看到它那个返回值啊，这个C语言标准函数库的啊，注意啊，这个这东西呢，
它的正式说法是什么？就是这个东西呢是西元标准函数库的一部分啊。所以你看到我们讲那个西八九啦、西九九都是西元的规格啊。但是呢，西元本身呢是不处理 I/O 的啊。对，你没有听错啊。你认知到的 printf 啦，或是什么 getchar 啊，这些东西的确都是 I/O 啊。但是呢，在西元本质上呢，它不处理 I/O， 它把需要 I/O 的部分交给什么标准函数库去处理啊。那么这边来讲的话 ，strcmp 呢，其实它就是标准函数库的一部分。好，然后接着我们要讲一个有趣的东西啊，就是说呢，在西元的风格是这样啊，就是虽然这件事你早就知道，但是回想一下有趣的地方在什么？为什么我们做字串比较的时候啊，在字串相等的时候是回传零的，对吧？啊。这个对你这个东西你早就知道，对，就是尤其研究所同学会生气说，靠，你就是上为什么这个东西我早就懂人家讲啊？但你有没有想过一件事？为什么不直接回传？为什么不回传 true 啊？就是说，如果字串相等，为什么不回传 true 啊？这个你有没有想过这件事啊？好，这东西呢要回答呢其实蛮困难的啊。为什么呢？因为这涉及到 strcmp 怎么实作啊？注意到 strcmp 怎么实作是一个很难的事情啊，就是。所以当初呢，西元规格之所以定成这样，就是说，它为什么定义说一个东西叫大于等于，大于零，对啊，然后呢，小于零，还有等于零，好，有三种状况，对不对啊？但是呢，这件事呢，我们在设计来讲话呢，啊，像那个，像如果你写过 Java 的同学，你可能会想要写些什么，会写一个什么，STREQ 对不对啊 ？STR equal 对吧？好，你可能会想写这种风格的东西啊，但是呢，在西元的来讲的话呢，他很重视啊，重视什么？重视怎么去实作啊？所以呢，这边有趣的地方是什么呢？因为这件事呢，完完全全就是两个字串也好，两个数值也好，反正相减啊，所以呢，其实它就是回传一个相减的值啊，然后呢，但解读的方式是这样解读啊，那也因为呢，叫 NCMP， 它其实就是做减法啊，那所以这个减法呢，equal 的时候就会得到等于零啊，说真的，你还不如把它改成这样啊，对吧？就是乍看这样，很多同学这很奇怪哈，但是说真的，右边这个反而比较直观啊。第一个它比较短，第二个它更直端啊。好，但是注意到这个零啊，我们之后讲那个 Linux kernel 内部的设计的时候，还会再额外这个讲零哈。零这个很奇妙的东西啊，这个之后你要留意到哈，就是有些时候呢，零呢表示什么？表示成功了。啊，那有时候零呢是表示错误啊，这个东西要怎么区分啊？这个是也是涉及到整个 Unix 的设计哲学啊，这个是很大的学问啊。因为你知道，西元的存在是当年那个开发 Unix 的时候的副产品啊，只不过这个东西太成功了啊，然后所以它本来是开发作业系统用的程式员，后来变成一个通用程式员，但是里面呢都有 Unix 的那个色彩在里面啊。好，然后。那像这个也是 LeetCode 的题目了啊，这我想大家在写作业的时候应该有这个题目就看过了啊。这个东西呢，比较困难的地方在哪里呢？比较困难的地方是要看懂题目啊，这个看懂题目其实蛮难的啊，这个要看懂题目很花时间的啊。啊，就是其实涉及到你对什么对那个因缘认知啊，这个最大它不是只做 reverse 啊，就是。难的地方在这里啊，就是呢，今天不是只做 reverse， 是要做什么？它有分群啊，所以注意到啊，这边来讲话呢，关键地方是要怎么去分群啊。那为了要做这个分群呢，其实它需要有一个对应的 count， 对吧？啊，然后这段程式呢，它写成这样啊，其实它没什么太大问题啊。但是呢，有一个有趣的地方啊，就是呢，如果原本的 list 是 empty 的话呢，哎，那底下这一段程式嘛。不用管了嘛，对吧？因为这个程式关键是什么？这关键它是要做先分取再做 reverse 啊。但是呢，如果它是 empty 啊，那其实我不需要做下去的啊。所以事实上呢，你可以在这边加一个 empty 的检查啊。然后呢，如果呢今天是所谓的这个叫 singular 就只有什么单一节点的时候，对 singular 啊。那如果它是 singular 的话，这个 K 要不要去管呢？啊，这个也可以想看啊。好，那这个就是什么？这就是我们希望呢，在大家在 code review 的时候可以做这些事。好，就是说我们 review 呢，并不是说哎，这个东西只是要求对方把汉语写好啊，这是基本的嘛哈。所以这个你也要求的嘛哈，就是
你自己要做到啊，那你也可以去提醒说，哎，这个地方可以怎么做，可以更清楚哈。但是呢，其实我们这个 code review 其实更多时候是在花在刚才讲的，哎，有些东西呢，你有没办法考虑到啊？比方说是刚才讲 list empty 啊，要不要把它特别考虑进去啊？然后呢，再次来讲话，他有讲到什么？他发现哎，要实做一个 Q swap， 就是两两一组做 reverse 啊。他发现什么？做了这个 reverse K 之后呢，它就是一个特例啊，所以就是特例啊，这很好啊，就是什么提起特例。哦，对，还有一个很棒的功能啊，这个算偶尔会不能动啊，对啊，这个特例啊，这就是什么？这就是那个你做了 reverse K 之后呢，那个 swap 就是它其中的特例。好，然后其实你不需要列出那么长的程式码啊，因为就是其实关键地方还是什么，你打算怎么实做你的程式码啊。好，然后你在 review 的时候呢，可以留下这样的讯息，对吧？好，就是说你看到、哦、原本的程式码呢，你看到这个东西叫 qsort， 对吧？好 ，qsort 好看 ，qsort 来讲话呢，显然这边用到什么？用到递回，对吧？啊，然后它就是用这个 define conquer 的策略，然后呢，就是去合并啊，就是它在切割之后呢，就开始去合并。好，然后但是呢，哎，你就会问他啊，就是要做一个 iterative 的话，就是所谓的迭代的实作的话，你要怎么做啊？你就可以这也是一个什么履约的一环啊。就是当然这里面讨论东西就可多了，对不对？就讨论说，哎，这个用递回可以写出很精简程式码啊，但是这个递回呢，它可能会有什么？它有可能会有这个额外的 state 的开销。好，那如果说我们有办法用以那个 non-recursive 的方式来实作的话呢，啊，而且呢是妥善的实作啊，那有机会怎样去降低 state 的使用啊？当然这就需要讨论啊。那注意到我们在第一周的这个测验题呢，故意做了一个有趣的尝试啊，对吧？就是给大家一个什么，给大家非递回的实作啊，但是那是故意写差的，就是因为它就是去模拟 stake 操作啊，所以你会发现说，哎，如果我实作上呢，我使用的是 iterative， 也就是 non-recursive 的手段，但是呢，我去模拟 stake 的操作啊，其实这样你会得到一个就是效能低落的一个实作啊，不是低落啊，就是效能较差的实作啊，很大原因就是因为你操作那个 stake 成本啊，而且那件事呢也会受到特定深度影响，也就是说我今天在排序的时候，其实这个深度呢是一个额外要去重视的议题。好，那这个就是在 code review 要去可以去提出来的这个相关的讨论。好，当然你做过呢再去讨论就更好，对吧？ 好，然后好，那像这个实作啊，这个实作呢就是哎，我们来看这个它的目的是什么。好，那这个目的呢就是说呢，去要求呢就是给你一个 linked list 啊，然后呢它有一个什么严格的什么，有注意到哈，它有个要求就是它有一个，它不是做严格递增啊，不要看作这英文这句话的英文意思啊，就是它其实要求的地方是说呢，你要有一个顺序关系，然后这个顺序关系呢来讲话呢，你看就是你要把那个右侧节点的那个大小关系找出来啊，所以这边来讲话呢，它有个很明确的一个大小关系啊，还有那个方向啊，对不对？就是这个。好，那有意思的地方是什么呢？就是原则上呢，你需要去走访整个链接串列，对吧？啊，但是呢，你就需要做一些必要的标示啊。然后它这边呢，就因为前面做了那个 reverse 啊 ，reverse K 系列的这个相关的那个的实作呢，所以他想到一个这样的方法啊，像画面的这个方法啊，这个方法其实听起来是合理的啊。然后那但是有意思的地方是什么呢？有意思的地方是他这个实作啊，这个实作呢这一段啊，就是看起来没那么优雅啊，就是呢他终究是要 reverse 做 traverse 啊，对不对？就要走访这些节点啊。然后呢这边呢不美的地方就是这里啊，你说这个 if else 有什么大问题啊？其实 if else 没有什么太大问题啊，但是呢能不能让这个，因为毕竟你看啊，这边有个坏啊，对不对啊？这个回圈，对不对？我们可有没有机会早点脱离这回圈啊？所以你可以思考，就是说我可以搭配 break 啊，跟 continue 啊，然后思考说，哎，我可以什么状况我可以早点啊？早点 break 啊，或者说就是这一次的这个迭代啊，我就怎样，就是
就先跳过啊，就是所谓的 continue 啊。好，那注意到这个东西呢，就是一个风格的问题啊。它演算是一样的啊，但是就是说，我在风格或者说在这个程式码可以更精简。那个同学应该有发现啊，就是我在这个共笔上啊，我目前没有写比较有建设性内容啊，因为我打算三月的时候跟大家一起来讨论同学们的作业啊。那我现在留言的东西都写的比较粗糙了啊。那但是这边来讲的话，其实各位要去思考的地方就在这里啊，就是说呢，什么东西呢？就是写程式写的更精简，其实是一个很重要的练习啊。就算是用同样演算法啊，因为过去你会花很多力气在演算法上面啊，或者说你看 LeetCode 很多时候就想不同演算法啦，想不同的时间复杂度啊。但是呢，我今天讲的是风格品味问题啊，就呼应 Linus Torvalds 讲的这个啊 ，good test 啊。然后这个很难的吧？啊，就是因为这个其实就是要怎么写出精简有效啊，而且又不丑，不是简陋啊，就我们要写的东西要精简。但不是简陋啊，不要搞错啊！什么叫简陋？简陋就是说你家徒四壁，然后风呢可能会吹进来，或者家里空空如也，这叫简陋啊。精简不是啊，精简是你可能一个你自己啊的小房间哦，但是要什么有什么啊。像我这个书房啊，就这个书房呢，就是因为我以前住在乡下啊，我住乡下我其实我到现在还是不习惯啊，就是这个这个那个就是以前比较习惯就住一整层啊，像我那个苗栗老家就是。三楼一整层都是我的，好，那现在就是一间房间我的，但我很喜欢这个啊，对不对？好，你看，要人工智慧有人工智慧，对不对？要开发板有开发板，好，就是什么？就是一个小而美的一个环境啊。那所以呢，我们今天就是一个很重要的练习，就是怎么做出一个小而美的环境啊。好，然后好，那这个接着呢，就是说我们在这一个作业呢，其实有要求什么？要求同学呢去善用这个工具啊，像这个CP check 在每一次的 commit 都会存在。好，那有同学可能好奇啊，这东西怎么做的哈？我们有个东西呢叫做 pre commit hook 啊。那这个其实在作业说明有提到哈，但是就是这边还是可以快速看啊 ，CP check。简单说呢，每次 commit 的时候呢，好，然后只要你有安装这个 commit hook 的话，好，那这个就会触发，好，那注意到有些同学呢，因为每次都会触发那个 git hook 啊，那导致呢就不想要用 command line 来提交，啊，请你不要这样子啊，就是请你呢一定要依循我们这个作业的要求啊，其实这件事是让大家写出更精简。有效啊，而且是易于维护的程式码，一个很重要的练习啊，就这样啊。你不应该只是为了拿到程式码给你的分数而去努力啊。其实你要问自己是什么，我在这边是不是真的有需要东西啊？这才是你真的要追求的啊。所以，请你不要为了说，我只是要看到那个什么，要看到那个可爱的皮卡丘图样啦，哈，或者看到那个执行 make test 的时候看到什么，那个什么95%，然后这种分数啊。其实你不要只是为了追求那个东西啊，那个东西只是一个协助你认识自己的一个方式，认清自己的那个学习状况啊，或者认清自己的这个哪些细节没做好啊。那但是这个观点就是说，你要怎么去协作，为了团队合作做好必要的准备啊。好，然后这边来讲话呢，就是他就执行在 Walgreen 啊，那就遇到很多这个。因为 Walgreen 可以做机体的泄漏哈，就 memory leak 哈，或是机体的这个占用的检查哈，然后他就做这个相关的这个检查哈，就要列出来哈，那他就尝试去排除问题哈。好，然后呢，当然发现说呢，其实这个程式码呢，问题不是出在它的这个序列的实作啊，而是在什么那个 line noise 啊 ，line noise 来做什么事呢？就是来做这个自动补完，对吧？好，我们的 Q test， 对，好，像我们这个打 help 的时候，对啊，然后会出现刚刚那个讯息，那是让你打一个 h 啊，它就可以跑出，你打 h 就跑出一，跑出补完这个啊，那甚至呢，我们有很多 option 嘛，对啊，我们有这么多 option， 那你打 option， 比方说 echo 啊，然后你打 ec， 再按一个 tab。就帮你补完啊，这个就是 line noise 在做的啊，然后这个东西的实作方式呢，就是用到这个 line noise 这个套件，对吧？啊，但是这个 line noise 的套件呢，我们有尝试自己维护了哈，这样你可以看那个 git log， 这个专案呢，其实在
2002年的3月以后呢，其实这个专案就没再维护了哈。因此呢，为了要配合作业的需求，我们就维护一个自己的版本哈。那后续呢，这个 Line Notes 我们有做一些调整哈。其实例如说呢，针对像macOS 啊，或者增加一些新的一些按键啊，然后也有考虑到像 on 的平台哈 ，on 的平台会遇到这个啊，就是这个问题哈，因为在某些平台来讲的话呢，那个CHAR 啊，就是 character 啊，它可能是五号数啊，所以呢，这个 CHAR 这个啊，这个 CHAR 预设呢是有号数还是无号数呢？啊，这取决于编译器啊，所以呢，在这个以同样是 Linux 啊 ，Linux 的话，如果是在 S86 上呢，那个 CHR 是有号数啊，但是呢，在这个 on 的，就是 on 架构上的 Linux 啊，它其实这个 CHR 预设呢是无号的啊，所以这个会导致什么问题呢？这会导致行为上的问题啊，所以就会有一些什么，就会有一些状况啊，要修改的方式非常单纯，就是改一行，对吧？好，你看，哎，对，就刚刚讲的改一行，对吧？但是你为了要讲改一行，对吧？你要讲说，哦，这东西什么？这东西呢？这个东西是什么？因为这东西西元其实没有规范啊，这是叫做我们称为叫 unspecific 啊，因为这个东西是在西元来讲，把这个东西留给实作者去做哈，这也叫做这个什么？做 implementation define 哈，就是说实作者要去规范的事情哈。但是这一个刚好这一段呀，没做好的话，就会导致行为就不一样啊。然后呢，我们的程式码呢是有故意的啊，故意有些问题呢，我们没有把它修正啊。所以这个东西有发现，我们有故意留些问题哈。然后你可以，大家可以看到我们这个作业的风格啊，就是我们会给各位一个完整程式啊，够完整的程式啊，而不是让你像 LeetCode 这样从无到有去写，或者是从就是只做一个小东西啊。之所以这样规划呢，有两个因素啊。如果呢，你只是要一个像 LeetCode 这样风格的哈，那很多学校都有开这个竞技程式设计，对吧？啊，台经教程都有开这个竞技程式设计，哈，而且可能不止一个系在开，哈，那已经有那些系开的那些课，哈，其实你就是去修那些课就可以去感受到跟一堆强者同学的相互 PK， 哈。但是呢，我们这边来讲的是工程，啊，我们工程其实很多时候呢是什么？是怎么去累积成果，好，然后呢一步一步怎么找出问题，然后找出解决方法，然后再想怎么去改进啊。所以呢，很多时候呢，我们会仰赖像工具的协助啊，像 Wagner 就可以协助你去找定位出的问题啊，那就他就找出的问题很好啊。好，然后呢，再来是他有去研究这个 Linux 的 Linked List 啊。然后注意到就是第一周的要求呢啊，你看第一周我们要求什么？要求学员去研究这个 Linux 的 Linked List 啊。然后呢，到了第三周的时候呢啊，到了第三周的时候呢，我们就来要求什么呢？我们到第三周的时候就要求 B3， 对吧？好，你不知道我在讲什么，来看看我们的测验题啊。我们第三周有水量测验，然后每周会有两次水量测验啊。那你错过一次也不要太难过吧，反正错过一次就找时间补嘛啊。然后你看哦，我们在第三周测验题的就是什么？就是叫会让你接触到不是 B3 啦，叫刚刚讲说红黑素啊，不是 B3 啊。B3 是更后面的，我们在讲档案系统的时候讲 B3 啊。然后这个你看到，就是第一题呢在讲红黑素啊，第二题呢啊也跟红黑素有关，但是我们讲的东西是另外一个叫做什么？叫做 ABL3 啊。然后那这个东西呢是为了之后要去铺陈的啊。我们之后在讲那个 Linux schedule 的时候呢，会讲到红黑素啊。那之后讲到那个 Linux 的。我们之后讲到 Linux 的 schedule 的时候啊，会讲到红黑数啊。那这个东西呢，其实是 rate 这个问题是其实是很复杂的问题啊。这个东西复杂的地方在哪里啊？因为Linux kernel 里面的红黑数跟你看的就是不一样啊，所以这也是为什么要特别去问啊，就特别去出题目的啊，其实也引导大家哈。然后当然也是顺便让大家复习啊，因为很多同学对资料结构的印象就是自己考多少分，而不是自己学什么，而也更不是在意说自己拿了自己学到的资料结构用在哪里，很多时候不是在意这件事。然后最大的这边呢Linux kernel 的红黑数呢就是很特别，然后特别地方在哪里呢？我们再去看啊，这我们之后上课还会讲啊，就是说这边再讲啊，就是好这个啊，
就是 Linux kernel 的红黑数呢，有趣的地方是，这上面是原本就有的啊。但是呢 ，Linux kernel 的红黑数有一个很特别的地方是啊，因为像在 Linux 的排程器啊 ，CFS 啊，这个之后会讲啊 ，CFX 啊 ，CFS 在排程的时候，这个字啊 ，CFS 在排程的时候呢，会用红黑数，会把这个任务呢啊做一个计算啊，它有一个值呢，就是做一个会计算一个对应的 V runtime 啊 ，V runtime 是什么的缩写呢？是 Virtual runtime 的缩写啊，所以你就想到我今天系统上呢可能存在个多个任务啊，可能是多个行程啊 ，process 或者多个执行序 thread 啊，这么多的 process 这么多的 thread 啊，它可能会有它就会有个计算啊，然后对应到一个数值叫 V runtime 啊，然后呢很有趣的地方是什么呢 ？Linux kernel 里面的排程器呢会总是挑出最小的 V runtime 的值，好，那所以呢，哎，我今天会有一个 set balance tree 啊，就是红黑数是一个自我平衡数，对吧？啊，然后呢，有意思的地方是呢，在 Linux kernel 里面呢，它的做法是什么？它是有 cache 啊，所以呢，这个就是这为什么我们要重新讲红黑数或者讲这个相关资料结构啊？有个很大原因就是因为呢，其实都有加工啊，跟你看的都不一样啊。你看，同样是做那个Merge sort， 对吧？你会发现 Linux kernel 里面的 merge sort 跟你以前在课本上写的不一样啊。一个是 top down 的模式，一个是 bottom up 的模式啊。那就是 Linux kernel 就是这方面会比较特别啊。这也是为什么要重新讲啊。那麻烦的地方是什么？我们没有如果没有特别去探讨的话呢，你可能就是当做自己懂了啊。所以我们要运用这种大量的测验题来让大家提醒大家，其实你没那么懂啊。啊，但是也不要太难过了嘛，不懂就学啊，这个不可耻啊，可耻的地方是不懂装懂才可耻啊。好，那像他这个同学就很好了，就得去探讨啊。好，然后他做一件事，就是他去修改这个程式码啊，那把原本要执行在 Linux kernel 的程式码，把它搬到这个 user space 啊。那当然有些东西要改啊，就是一些像原本是 uint 啊，那就改成那个 stdint 里面的这个 uintx 啊。好，然后呢，他后来终于改完之后呢，其实这边还是有可以去做的事情啊，因为想啊。他就直接建一个 option 叫 ksort 啊，那一旦呢有这个 option ksort 之后呢，他就可以什么，你就可以在那个 test case 上面啊，然后就是什么 test case 上面就指定说呢，我现在用哪一个词做啊？不过麻烦的是他只是开启什么，开启要用 kernel 的 sort 还是不用 kernel sort 啊？所以这是一个二元的啊。那其实呢，你可以把因为我们的 option 其实功能是很强大的啊，我们就可以有不同的数值啊，对吧？好，再回来看这个，我们当初在设计这个时候呢，其实考虑的事情是很多的啊。你看啊，我这 option 其实是可以给的不同值，对吧？啊，就是像你看 verbs label， verbs 有不同的 label， 对吧？啊，然后一样就是像那个什么，像这个，对吧？啊，就是说你的 length 什么啊，所以这边来讲话呢，你可以考虑好什么，考虑说呢，我可以允许呢不同的实作啊。然后呢，因为我们已经帮大家写好这个 command line 啊，其实你可以善用这个 command line 啊，然后呢，善用这个 libzero 的框架啊，这个框架其实可以做很多事啊。然后不要小看 web 啊 ，web 可以做很多事啊。那比较可惜的地方是，大家可能因为前面作业要求比较多，还没做到 web 啊。你想啊，我们现在有个 web 有个很棒的地方是什么？因为呢，很多工具啊。你知道有很多工具是用 JavaScript 写的啦，啊，或者说 Web Browser 有一些什么，有一些插件啊，有一些 Extension 啊，可以帮你做很多事啊。然后你今天开发出，让你知道说开发一个 Web Server 可以很简单的时候呢，你就可以透过刚才讲的那个 JavaScript 撰写的一个工具来做自动化啊。那这样的话呢，其实你在测试的时候呢，就可以运用外部的工具啊，而不是每个东西都用西元写啊。就是我们开发西元呢，并不是说就。我们研究 Linux kernel 呢，其实 Linux kernel 也不会每个地方都西元写啊，因为有时候就是啊，就是生产力的问题，对吧？啊，你看同样是那个，同样是Unix， 有些地方呢是用西元，不是有些地方，大部分都是用西元做的，对吧？好，但是呢，有些地方就会用 AWK， 用 Shell Script 啊，为什么？因为方便啊，因为那个地方很多东西不需要在意执行的效率，但是呢，开发效率很重要啊。然后呢，更多时候还在意什么？哎。是不是很容易去做客制化啊？那显然西元要做客制化很难，尤其你做了高度的效能调校啊，做了最佳化之后呢，你几乎很难做什么最佳化啊，做很多那个调校，对吧？做不到啊，做很难做客制化啊。但是现在不一样的地方在于说呢，你像一旦有这样的工具的时候呢，就可以去善用啊。这我们之后的作业还用得到我们这个 libzero 的东西啊，所以这为什么 libzero 要特别强调这个事情啊？好。
然后像刚才提到，它就这个切换是什么？切换那个要用 kernel 还不用 kernel 哈？那但是实际上我们可以切换什么？切换一个012，好，这个也是这个在 review 的时候可以给他这样的建议。好，好，然后这个同学呢还做一个很棒的事情啊，就是他有去研究这个乱数啊，就是我们的作业要求其实有要求大家这件事啊。好，然后呢这里有个小东西的哈，就是有同学写成是写成这样，对吧？然后就觉得啊这好长呗，好，其实他可以，他就是可以写那么短啊。哎，这两个东西是等价的啊。好，所以这也顺便讲啊，为什么你这个星星呢要放在右边，不能放在左边啊？对吧？因为有很多其中的原因是什么？就是其实呢，因为这整个啊，你看这样整个呢才是什么 list head 啊。然后呢，一个的时候呢是什么？哎，你看原本在这一端啊，所以你放在这里啊。好，然后那当然还有一个更重要的原因就是。因为我在宣告的时候可以不只宣告一个变数，我可以宣告好几个变数。好，那如果说你把它放在最左边的时候呢，第二个宣告可能会搞错，好，以为都是前面那个形态，但事实上不然，所以注意啊，这个星星呢要放在什么？放在这边。好，那当然你在网上看很多范例程式嘛，它可能会放在左边，也不能刷错了，就是风格。好，那但是在你如果看 Linux kernel 它其实这个方面是很严谨，就有一些 commit 是专门调这种，调这种那个风格的问题。好，然后呢，这边来讲话呢，他就是去研究呢怎么去做，因为我们要做出 shuffle 嘛，啊，要做出洗牌功能哈，然后他就开始去思考怎么去洗牌哈。那注意到洗牌的时候呢，其实不能没办法写的很跟你想的不一样，可能没办法那么直观。为什么？因为如果你只是先产生一个随机值啊，那你产生一个随机值之后呢，你直接对某个值取余数啊，像这样的啊，就是。你去做一个什么？你去，因为你看啊，这个它会有一个什么？它原本西元标准函数库就有这个random max 的最大值啊。然后呢，如果你对它做一个 module 的运算啊，就取余数的运算啊。然后呢，这会有一个问题是说呢，其实这样的话呢，其实它分布是不会那么均匀啊。注意到啊，你如果对 RND 直接取余数的话呢，这会有一个问题，就是它其实会有这个。bias 啊，就是它会偏重哈，会偏重小的值啊。好，所以呢，在这边来讲的话呢，要做一个分布均匀的乱数，其实是不容易的事情啊。好，然后所以呢，才会有相关的讨论哈，在我们的作业说明也有提到啊。然后他就善用这个工具啊，然后去把它那个什么算出它的那个，就是看它的那个就是看它的像这个七。那个计算它的 P 值啊，好，那这个关键就是什么？就是这个 uniform 的 distribution 啊。然后呢，在除了这以外的话呢，作业要求其实有要求你看 entropy 啊。我知道有些同学还没看到那边哈，好，那就我们帮大家打开。这是我们今年特别要求啊，因为 Linux kernel 最近呢，对于乱数相关的做了蛮多调整哈。然后Linux 目前的乱数产生器呢，其实还有一些改进空间哈。那我自己特别要求这件事，也是因为说我们希望今年有更多同学可以做程式码的贡献啊。好，然后就是 entropy， 对，就是那个讲那个什么，讲 Shannon 啊 ，Shannon 这个资讯商 Shannon， 哎，我们的 Shannon 在哪？哎，我们的 Shannon 跑去哪？哎，对啊，我放在同意吧。这样啊，我们的小农，哎，小农跑去哪里啊？Entropy，哦，这里，我是放在参考资料那边。好，那这边呢，你看到，就是这边来讲话呢，就是会有一个什么，会有一个我们在意的地方是乱数产生器的品质啊，这是第一件事啊。那当然，你可以先假设呢，作业系统呢不会提供太差的哈，就是它会提供够好的乱数产生器。但是麻烦的地方是什么？使用的时候其实也是要考虑到我们用的好不好啊。像刚才提到那个刚才那个程式码那个例子哈，其实呢，很多人呢在取一个范围的那个的，就是把原本的乱数限制在某个范围的时候呢，很容易造成一个 bias， 让数值较小的只有比较高的出现几率啊。这不是我们期待的。啊，所以这也是为什么呢？你需要做这样的一个检验啊。然后其实呢，如果你在 Linux kernel 里面搜寻那个 Linux kernel 的程式码啊，你就是搜寻那个entropy 啊，那你发现呢，其实呢 ，Linux kernel 呢这几年一直在改
这个部分呢，今年其实也有啊，就是你可以看到说呢，这个就是一个同学们在那个贡献程式码其实也可以去想的地方啊。你看哦，这个很有趣啊，像这边有讲的 TRNG 对不对啊？然后讲这个 crypto 啊，其实这个东西都有关的哈。那你看最近的啊，那甚至你看甚至上个月啊，哎不对，不是上个月，现在三月哈，那一月啊，其实有修改哈。那然后去年十二月、去年十一月，其实都有相似的哈。然后这个东西呢，其实对安全其实都会有影响啊，所以这个 Linux kernel 做了很多这方面的调整啊。然后所以呢，我们就这边我们在特别在作业上呢就有去说明对吧？啊，就说明那个乱度。好，然后他就用这个课程中提高的这个工具啊，然后跟那个方法啊，就去看啊，然后去观察这个 entropy 啊。然后就是这个地方呢，其实在那个我们资讯工程系有一个课叫做什么？叫做资讯理论啊。这个应该是电机资讯学院都有开的啊，只是说。过去呢，在大家在上资讯理论的时候，可能就是听听好，那没有把它当没有很认真去思考啊。但是这件事呢，其实在 Linux kernel 是重视的，对吧？好，你看 Linux kernel 在2023年的1月啊， 2020年的12月、11月，我记得10月也有啊。然后上半年还有很长的讨论啊。LWN 其实有很多很长的讨论啊。LWN Linux Render。对啊，这个是 Linux kernel 这几年很关键的问题啊。你看、啊、这篇文章呢是 LWN 啊，这个你可以去订阅这个网站啊，这个网站超棒啊。就是它有要付钱的，也有不用付钱的。不用付钱的话，就是会得到比较旧的啊。那付钱的话呢，就可以得到最新的啊。那过一段时间，这个最新的内容就会变成公开可以存取到得到啊。那在强烈建议你就去订阅哈、啊，不管是放到你的 bookmark， 还是用行动去支持这个线上媒体啊，然后呢，注意到呢，就是说这个 Linux Random Number Device 呢是一个很困难问题啊。那我们在第三周呢，会就是第三周会给大家一个新的作业，对吧？啊，就是 Fibonacci Device Driver。在 Fibonacci Device Driver 呢，它其实呢也是一个什么，也是一个装置啊。那我们就希望呢，大家之后呢可以去扩充这个程式码啊。虽然它一开始听起来很废，对吧？就是说好像是产生一个 Fibonacci 数啊，但是这个 Fibonacci 数呢，其实跟乱数产生是有关系的。对，你们。What？ 对不对？那么就想说这个东西怎么有关系？有，对吧？啊，虽然我们这个作业呢，出作业不是来刁难大家的嘛，哈，就是很多同学就说，哎，这个怎么要求那么多啊？抱歉，这个世界这么复杂，好吗？啊，然后你要知道，这个 Fibonacci 呢，不是只是大家在中学的时候去什么那个脑筋急转弯，不是哈。Fibonacci 数呢，跟乱数产生器是有关的啊 ，pseudo random number generator 啊。然后呢，所以呢，的确呢是会有这个。是有使用 Fibonacci 来产生乱数的哈，这个东西就真的存在了，叫 LFG 啊，而且呢，这东西在 Linux kernel 就有啊，还不止一个地方啊，哎不对，抱歉啊，那个找错地方了哈，不能用 Google 搜寻啊， Google 搜寻不要那么依赖 Google 搜寻啊， Google 搜寻找这东西会找得很废啊，就是你就直接打这个 LFG 啊， LFG 不对，要找 Fibonacci。像你可以看到说在这边来讲话呢，就会有提到一个 LFG， 然后你要用程式码搜寻的才会找到什么，才会找到完整的 LFG 好 Fibonacci 哦，有没有看 Fibonacci 对啊，那也真的有啊，好酷吧啊，好，然后呢，当然这边是一个那个测试的啊，但是它其实那个 generation 是有存在的啊，好，然后。这边呢，就是所以你可以看到说呢，在这边来讲话呢，就是说这个同学有留意到这件事啊，那然后他底下呢也去做对照另外一个乱数产生器啊，那这个乱数产生器呢是一个很强大的乱数产生器哈，因为它的实作呢很精简，我看看啊，它的实作呢可以多精简啊，对，它的实作呢非常就是乍看。它没有很复杂的操作啊，它就看它这边操作就是我们忽略这个加法啊，我们就看这个啊，位移乘法啊，然后 exclusive over 啊，这个产生器的强大的地方就是呢，它其实它就只需要这些 bytes 操作啊，它不需要很繁重的这个操作，而且这个东西怎么，它是 deterministic 对吧？你可以看到说这中间没有分支出现啊，这个很重要啊，因为这其实呢是。
影响这个乱数产生器的品质哈。有些乱数产生器呢，它会有分支的指令存在哈，或者它可能会有一些需要查表哈，然后导致呢在存取的时候那个执行时间不同哈。但这个东西呢，它的那个品质高哈。那但是我要怎么知道品质高呢？好，这里可以看到说它去做这个测试哈。所以它这边来讲的话，它就是搭配我们有提到一个工具叫什么呢？叫做他有提到一个工具在哪呢？在ENT， 好，提到这个 ENT 的工具啊，然后就可以看到它那个乱的程度啊。然后呢，这边我有刚才有提到啊，所以我希望呢，我在那个 code review 呢，可以花多一点力气在这个跟各位讨论啊。然后呢，所以我希望大家了解到啊，为什么那么强调说什么理论跟实务要兼顾啊？其实不是什么很高尚的话啊，因为 Linux kernel 就是那么难的嘛，哈，就是 Linux kernel 什么鬼都有的嘛，哈，就是要乱数有乱数，有密码学啊，然后里面还可以跑出一些人文的东西，你不要怀疑，对，有人文的啊，就是跟那个历史文化有关的。你说那我干嘛学这个历史文化？我就是不想读历史地理啊，才来读这个第二类组啊。但对不起 ，Linux kernel 里面就是有历史的东西在里面啊，而且那很麻烦啊，这个我们之后上课会再跟你讲啊。所以啊，我讲这些东西不是要卖弄什么知识啊，不要误解啊。有些同学会教学评价说，哎，老师都喜欢就是那个什么掉书袋讲一堆有的没的，不是啊，这些东西都是在 Linux kernel 有没有出现的啊。所以你要就你会觉得像刚才的 Fibonacci 是鬼扯淡的东西 ，Linux kernel 里面就有啊。好，我也希望呢，你在这边了解到啊，就是我们要对知识哈，要什么？要有个尊敬哈，就是尊敬那个历史，尊敬那个知识体系的发展哈。然后呢，要能够从小处看起哈。然后呢，然后再来是说呢，那个大家在跑那个 Mac test， 应该有看到那个吧？看到说那个会有个常数时间复杂度的检查哈。然后呢，这个就是参考这个 DuDeck 啊 ，DuDeck 这个论文，还有它对应的实作。好，那注意到呢，目前的 DuDeck 呢，其实它的实作呢是有缺陷的啊，它底下。他也发现这个缺陷，好，然后这个地方呢，就希望大家来尝试去改进，好，然后他改进之后呢，发现，哎，这个东西是可以做的，好，但他有问题啊，刚那个同学有个问题就是呢，他的实作呢是，对不对？好，就是他去修改，他去把那个 DuDeck 的程码 import 进来啊，不过这个 import 进来有个问题啊，因为那一段程式码之后考虑到 S86 架构，它里面用到这个 RDTSC， 但问题是呢，像我这台电脑是 ARM 的架构，就是我是 ARM 的架构，所以我们可以发现什么，我就编不过，对，因为这 RDTSC 是 S86 的这个指令，然后所以呢，这个是有问题的 ，UDEC.C.，所以就是因为这一段程式码它已经假设什么？假设所有程式都会执行 Intel 架构啊，也许过去这样的假设是没问题的，但是来讲话呢，现在其实有些电脑不是 S86 架构，对不对？啊，像这样，我这台电脑啊 ，Apple M1 啊 ，Apple M1 就是什么？就是用 Apple Silicon 啊 ，Apple 公司自己的晶片啊。那像这样的话呢，其实你就需要一个对应的调整啊。所以像我们原本给大家同学的那个 DuDeck 啊。就会有对应的实作啊，所以像刚才来讲的话，它就区分不同的架构啊，所以其实我们这个 lab 0是从原本 DuDeck 啊，然后做一个调整啊，然后故意把某些东西拿掉啊，什么东西拿掉，就是那个 percentile 啊，还有把因为你要去思考为什么原本呢，为什么原本用这个论文的方法，好，你看他用实验的方法，然后去看又给他一个固定资料跟随机资料，为什么这个方法呢没办法在我们平常的电脑上可以运作呢？啊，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是因为呢，我们其实系统上有非常多干扰啊。你看哦，像我们在讲话的当下，你会觉得说，哎，系统就是执行这个浏览器，但是让浏览器是一个很复杂的东西啊。你看哦，我们来看看浏览器有多复杂。我们就来找看那个跟Chrome Browser 有关的行程有哪些啊？好，那你看哦，跟 Chrome Browser 有关的行程呢，就有几个呢？这太多了，我们来看看啊，竟然有36个啊，多到我就不一一列举了，对吧？就是说我今天执行一个网页浏览器，但是呢，事实上呢，有36个行程被启动了
啊、哦。而且呢，这件事麻烦的地方是什么呢？这件事呢，可能只会越来越更复杂啊、哦。那有些地方是专门处理 GPU， 有些地方是专门处理网络封包啊、哦。然后呢，更麻烦的地方是什么呢？我一个运作中的系统呢，其实会有中断啊、哦，中断来源很多，会有 time interrupt 啊、哦，就是周期性的 time interrupt。然后呢，也可能有网络封包。然后呢，还会有什么呢？CPU 跟 CPU 之间也会有什么？也会有中断。对，你没有听错 ，CPU 跟 CPU 之间有中断，叫什么 ？IPI 啊、哦，不要小看这东西啊、哦。这个，我也这件事写了几篇论文来讲这件事哈、哦，就是这很麻烦哈、哦，就是处理器跟处理器之间呢，其实是会发中断的啊、哦。这么，哎，等一下，这个的，哇，这是酷，为什么没有可爱的图啊？这样，哦，有啊、哦，你看这张图啊，这张图就很有趣啊。画面中你看到四个 CPU 的 core 啊，所以你可以看到说我们姑且叫0123啊， 0123呢你看到他们会有通讯哦，所以像0号跟1号要沟通就会通过 IPI 啊，那同理1号跟3号沟通也会通过 IPI， 你会好奇 MSI 是什么鬼啊？ MSI 是它的一个什么？它是另外一种东西啊， Message Signal Interrupt 啊，所以呢其实我们在系统运作中呢，这些中断器都会发生啊，所以其实呢这个作业呢，其实某个角度也是让人知道说呢，现在系统多复杂啊、哦。因为你过去写程式的时候，就会觉得说，哎，这个就电脑就专心执行你的程式就好了啊、哦。这样的认知是没有问题啊、哦，就是你会觉得，哎，我写程式让电脑去执行，这 OK， 因为这是作业系统的责任啊、哦。但是我们今天是来开发作业系统，所以我们要搞清楚一个运作中系统有多少干扰因素在这里面啊、哦。注意到啊，干扰因素。所以呢，这篇论文呢。它的概念是好的啊、哦，然后当然里面一些数学东西也是要了解，这是当然你要去做的嘛，哈，这是其实你大学二年级就该会的东西，因为我们那个几率统计是必修的啊、哦，那有些学校不是必修啦，但是就是啊，不管，反正你继续学啊、哦，不懂就学。然后，但是呢，这个因为这个 Dual Deck 呢，它在某些地方呢是有实作是有缺陷的哈、哦，例如说它对于 Outlier 啊、哦，就是一些那个一些离峰值的处理是不当的啊。哦，不是没做，是不当，就是有它的缺陷啊。那注意这个东西呢是很重要的啊，就是说，因为这个地方是有它的存在的缺陷啊，所以导致呢，我们给大家 do deck 啊，就在 lab zero 里面 do deck 啊，跟论文呢其实行为上是有落差的啊。而且在论文里面呢，他就讲到他的程式码其实也是有哪些地方没做完的啊。好，那一样呢，就是他同学发现说，哎，这个东西克服之后呢，就有办法呢通过全部的测试啊。那所以你会发现一件事，就是光是做这些事呢就很麻烦了，对不对啊？然后呢你看啊，他过程中呢还做一些贡献啊，比方说他有一个 GitHub Action 嘛，他就发现他有做这个贡献啊，这很好啊。然后那中间他也因为实做这个程式嘛，发现诶有些地方是有些是故意的啊，有些是也不是故意啦，就是写程式的时候啊，哎呀，这个讲起来有点丢脸啊，来看看，你看到你就找我好了。你看我的时间点哈，哎，对不对？这看起来好像合理嘛，早上八点，对不对？好，但是有时候我就在一些奇怪时间，哎，这一点哈，看起来也好，对不对？哈，然后下午一点，下午，然后这种，六点，对不对？哎，你说我一早就起来写程式了，有时候会这样哈，但有可能那天是没睡觉，对不对？好，而且现在这个2:49，哎，都不要怀疑，你没看错啊，不是下午两点啊，就凌晨三点。我说凌晨三点我怎么不睡觉？就睡不着啊，对不对？好，就起来了啊，就是基本上我就是凌晨五点啊到早上七点啊，基本上是我的睡觉时间啊，但是那其他时间就不一定了啊，所以你看我这个时间很怪了啊。那但是我现在比较养生了啊，为了老婆小孩啊，所以我就现在时间比较正常一点啊。对啊，对，但是哎，为什么跟你讲这件事啊，就是说呢，这个因为有时候脑袋不清楚啊，就是你知道啊，就为了配合家人啊调整作息啊，就是脑袋不清楚啊。那像这个件事就是犯了一个蠢错误啊，所以感谢这个同学那个的贡献啊。然后这个我想这个贡献呢，其实也就是都蛮好的啊，不只是去排除问题啊，其实因为过程中呢，我们会有一些 code review 啊，就是我们会参与这个讨论，然后厘清那个相关的问题哈、啊。那其实这过程中呢，其实也是一个很好的学习机会啊。啊，当然每个同学的学习状况不同啦、啊、齁，那就是像这个同学对就是心有余力呢做一些贡献的很好啊，所以你可以看到说，诶，我就是我就去
做程式码的 review 啊。那除了我以外呢，那我们还有其他的同学啊，其他的学生也会帮忙 review 啊。那就是参与的过程啊。那像这个是我们之前的助教啊，那就是也是帮忙设计这个 Lab Zero 这个的这个贡献者之一啊。然后，所以呢，你看到、哦、我们讲的记录其实是这个，就是说呢，并不是说要你把这个程式码贴出来才叫记录啊，其实更多的时候是在于说你到底学什么，接触到什么啊。好，我们来看看啊、哦，刚才有同学说要来 review， 哎呦，太好了，送了新的卡密，把它加回去啊，太好了，哎、啊，对啊，随机选生嘛，所以我们才读书嘛，对不对？好，要读书啊，孩子啊，对吧？你上大学不就是为了了解这个世界的运作嘛？好，我们来看看啊、哦，这个同学。先来看看这个同学的参与状况，参与状况，哎，我好喜欢这个功能啊，对吧？你都没发现这个功能你那么好用，对不对？啊，就是改作业超好用的啊。好，来这所以来看看啊、哦，这边啊，所以就是可以看到说这个同学就是你要看右边啊，这个界面有时候做不好啊，就是最近都有一些变更啊。然后呢，这样的话呢，我很容易就判断说同学是不是自己做的啊？如果呢你是复制贴上别人的内容啊，或者不知道哪里来的进度的，其实看右边就看得出来，我根本不用看那个到底改了什么，对不对啊？因为如果呢你是复制贴上的话，就会突然冒出一大堆什么红色的冒出一堆绿色的地方啊。但显然像这个同学对不对啊？就是他就是 incremental 对吧？一次一次加上去的啊，这很重要，一次一次加上去，这也是我们在意的事情，对吧？就是你不用一定说要花什么多巨大的时间在这堂课上啊？如果可以的话，做做看哈。但是你就是应该要有进度哈，或者是所见所闻所感嘛啊。问题可以记下也可以。好，来哦，对啊，这个啊，就是这个那个说好的空白呢啊，空白啊，这个要取格啊。哎，好，这个优化啊，请你不要乱讲啊，这个词呢，请你要重视它啊。不是说优化改成最佳化就好了、啊、其实你要想的就是，其实你从头到尾做东西的不是 Artimo 啊，注意到啊，我们 Artimization 在意的地方是什么呢？是 Artimization 在意的地方是 Artimo 啊，注意到 Artimo 是一个很困难的事情啊 ，Artimo 啊，所以呢，看到这个字意思啊 ，Artimo， 好，我们来看那个英字典啊。我们可爱的字典跑去哪里？哎呀，这个排版好烂啊！就 R 有些网站 RWD 没做好，这就是一个变大之后就看不到。哦，我现在是找 Cambridge 啊。最大的这个Artimo 啊，就是我们讲那个 Artimize 啊的重点是什么？是 Artimo 啊，就是说你确保你做的这些修改可以达到 Artimo 啊。所以这个 Artimo 是什么 ？Best。Most 啊、哦，所以其实这个东西是很强烈的、啊，就是你要说你的程式码是最佳化啊、哦，那或是说 Artimo 啊，这是很难的事情啊，你要能证明啊、哦，但注意到这不要搞错啊，你就讲改进啊，好、哦，就不要说什么进行优化对吧哈、哦，我相信你有一个心啊、哦，有做得更好的决心啊、哦，但是呢。你要能够证明你做的东西是 Artimo 是很了不起的事情啊。同理啊，就是尤其是研究生啊，写论文的时候要小心啊。你要说你的东西是什么，是 Artimize， 你要先证明你做的东西是 Artimo 啊，就是你要说，哎，它的改进空间在哪里啊？那你不需要一次到位，但是你要说我已经把那个范围已经定出来了啊。好，然后好，这个实作啊，哎，这个实作呢很有趣啊，你看啊。就是你看你在写程式的时候已经发现什么 ，remove head 跟 remove tail 对不对？看起来是几乎一样啊。其实你要思考的地方在哪里？思考的地方是说，既然它就看起来是一样，为什么你要让看起来一样的程式码存在啊？就是你要想，这个其实是增加很大的成本啊。你看，因为这两个程式码实作很接近啊，就是对，好，很接近。那这个很接近的话，你可能就是在实作的时候，你可能就是会复制贴上，对吧？那反过来说呢，假设今天我修正的 bug 是放在哪里 ？remove head 的 bug， 但是我 remove tail 没有跟着修改啊，因为你当初是从 head 的程式码复制到 tail 上面啊，所以其实就像啊，你可以思考是什么？思考说呢，
思考说我可不可以用这个刚才讲的 generator 的方式来产生，好，这是一个，好，然后甚至在思考之中是我要怎么去重用程式码，好，注意到啊，重用程式码，好，那这个先卖个关子，我等一下讲，好，然后哦，对，这个不需要啊，不需要这个，因为什么？因为 HackMD 嘛 ，HackMD 自己本身就有什么时间戳记啊，所以你就不需要写这东西啊，对吧？啊，就是可爱的功能很好用嘛，对不对？刚才那个功能超棒的啊，就是这个东西真的是完完全不需要的。而且呢，你真的这么在意的这件事呢，其实应该写在哪里？要写在 GitHub， 就是给人家 Git 里面，对吧？因为你 Git 会记录你的时间嘛，像我刚才展示给大家看，对不对？哈，你可以看到我的作息啊，所以你大概知道什么时候发信给我会比较有回啊。就我现在作息比较健康的啦，哈，就是然后因为我老婆会把我抓去睡觉哈。哎呀，但是有时候哎不能抱怨这种事哈，拉回来啊，所以就是说，这个日期是完全不需要存在的哈，然后看看好，这个哎，这个问题很大啊，就是说你在实做这个sort 这个功能的时候哈，因为这个实做 sort 的时候呢，注意啊，我们其实有额外要求，很多同学没有注意到的事情。好，就是呢，这个要求在哪里呢？啊，乍看资料好像很单纯嘛，就排序，对吧？啊，就是从这个小到大啊。但是呢，其实我们对时间复杂度也有要求，好，所以我们有要求大家什么时间复杂度啊。所以呢，其实呢，你应该综合考虑啊，考虑说什么你要什么策略，还不急着把程式码写出来啊。好，那当然这个东西呢，你已经知道吧？对，我们有个教材对吧？我们就讲一个 linked list 的那个教材啊。那你说这一段就是什么？这段就是，这个段就是就哎，看到就生气对吧？好，来改啊，来，根据前述规范啊，改进。避免中音是吧，消除啊，注意啊，有些字啊，ChatGPT 会认不出来啊，最近还在探索啊，对吧，啊，就是拜托你把那个书写把写好吧，对吧，啊，你看你不就这样不写不得很好吧，对不对啊，对不对，看你看起来就看起来就像人写的话嘛，对不对啊，好，对，还不错吧啊，来学他吧啊，那有些词记得改啊。好，那所以呢，其实呢，你应该先做什么事呢？你应该先把你的意图啊，尤其是你为什么选 merge sort 啊，然后你打算怎么做啊？其实这个东西要好写出来啊。然后这边呢，为什么一看就说有问题啊？其实呢，就是不好的味道啊，就是 bad smell， 对吧？就是闻到什么？不是这个味道啊，就是开发者闻到的坏味道啊，就是 bad smell。然后这个坏味道是什么啊？就是你看哦，你看我们的程式码哈，看程式码，刚才同学说修好了，修好了，我们看，可以编的，好乖，好开心，好，我们看那个程式码啊，就是说呢，你看我们这个程式码呢，其实是有风格的，对吧？啊，你看，就是我 Q 开头表示嘛 ，Q 的操作，对吧？啊，就是我们有这样的风格，然后当然我们会有一个额外一个操作叫做 Q 的 context， 好，那就是 Q 上面的 Q 啊。我们原本叫做 meta 了哈，就如果你看那个程式码的 log 的话，我们以前呢把它叫做，就是我们之前把它叫别的名字啊，就比方说叫做 meta 啊，就是那个，但是后来我们就是把那个程式码做一些调整啊，然后呢这个东西很有趣啊，就是你可以把它想成什么，这个机制啊，很有趣的地方就是说呢，我们要支援多个助列啊，就像那个。就像电视台一样，对不对？就是你打开你家的电视，虽然电视很无聊嘛，对不对？但是就电视台会拿，电视台就会电视台就有不同频道嘛，对不对？所以有频道一、频道二、频道三啊。那如果你家只有三台的话，就是一二三，然后接着就变一啊。然后我们就这样实做一个机制啊。然后呢，很好玩的地方是呢，那个频道啊，电视频道本身呢啊，就是里面的节目本身也是用个什么 link list， 而且是环状的啊。所以呢，我们其实是用两个部分哦。然后先看，我们是两个层次的，一个是什么？一个是电视台里面啊，一个节目，一个节目里面它一个环状的 link list， 对吧？啊，然后呢，我这环状 link list 再用什么？再用另外一个 link list 串起来啊。好，然后呢，我们就这样的东西就是一个什么？一个 meta data， 对吧？啊，然后但是呢，我们特别把一个叫定个词，就是叫
就比方说这样一个链啊，一个链状啊，就是一个链状的去描述啊。然后，所以你看哦，我们不管怎样呢，我们都有一个风格，对吧？啊，就是那当然这个 element 呢，我们就完全用不同的命名，对吧？表示什么？表示是真正拿来储存资料的啊。但是你看在 Q 开头的，对吧 ？Q 开头的有这个 Q 啊，或者说呢，去描述啊，描述它内部的处理，我们不要叫它 Q context 啊，我们叫不同的字啊，就是，但是不管怎样，就是乍看都是不同的东西啊，但是其实它会有一样的风格啊。但是呢，你看哦。这边的问题在哪里啊？你写个 L 呢，其实就我刚开始的时候看到有坏味道啊。其实这件事呢，关键的地方是什么？它其实是一个内部的函式，对吧？因为它的最主要目的就是为了让你做出 merge sort 啊。所以你这个写这个东西呢，其实你要思考就是说，其实你可以考虑把名字写长一点啊，比方说像 list merge 或什么之类的啊。然后你需要标注一个什么 static 啊，就是说，因为像这个 function 呢，其实我们不打算公开啊。那什么是会公开呢？像这上面呢，你看啊，像这边上面写这个 Q insert head 啊，这就是公开的，所以在其他部分是看得到的，对啊。你看这个地方，很多地方看得到，比方说像这个像 due deck 啊， due deck 在做那个常驻时间复杂度的侦测，其实也是啊，也会呼叫到这个 Q insert， 对吧？啊，但是呢，这个显然它就是不该是公开的界面啊，它存在目的就是为了做 merge sort 啊，然后呢？再是我们前面有讲到写程式，其实要考虑到通用性问题啊，就你要去思考你做这个 merge tool 啊，在什么地方还用得到啊？这其实你应该去思考的啊，要去探讨说这个东西哪里用得到啊。那当然你在写当下可能不用考虑到这件事，但是这就是讨论啊。所以比方说呢，我就把它记下来啊。哎呀，我们的坏味道啊，坏味道，坏味道。就是呢，函式的重用度如何啊？这其实是一个问题啊，就是说，如果这个function的重度很低的话呢，其实我们要有需要去思考说，我应该怎么去实做啊？就是否其他操作可运用啊？这是一个问题啊，然后再是注意命名风格。然后使用 static 标注内部函式啊，像这个东西。好，那不过底下地方就是没什么太大问题啦，因为那个我们的就是基本上是我们那个课程教材的东西啦哈。好，然后对这个啊，请你改善你的汉语表达啊，然后。如果你要引用的话哦，引用的话，其实你可以用那个，就是那个大于那个哈，但是那个 quote 啊，就是那个标示比较清楚啊。因为你用这个方式去显示的话，其实说真的，视觉一下就看到这个框框啊。但是这个框框还好，对吧？啊，就是它原本的描述啊，其实应该就是你要去引用一段去视觉上可以改一改啊。然后，对，你终于想到 ChatGPT 的啊，对啊，就说你啊，然后。好，那这个同学有一个地方做不错啊，就在做那个 person type 啊，就是去把什么尝试把这个 outlier 去掉啊。但是这个 outlier 去掉其实是有关键的啊，因为呢我们不能太积极啊，我们不能把就是它有个统计模型嘛，对吧？还记得吧？统计还记得吧？好啦，我知道你忘记了。统计模型在哪？统计模型。其实 Chrome Browser 有很厉害的那个插件，但是我不想给你看，呵呵，不想给你看我在干嘛，所以我就找一下。好的，有很多同学建议我说，可以装什么厉害的插件，但是我不想给你看我左边在干嘛。你没有看到华为对不对？我知道你看到华为，这个好，下次再跟你解释。好，然后这个。就是说呢，我们在这个 due deck 哈，它的论文呢阅读的时候要很小心哈，就是阅读那个论文的时候呢，啊，就是呢我们在去掉一些 outlier 的时候要很小心哈，就是我们会有所谓的就是那个叫什么 confidence 啊 confidence zoom 啊，那但是呢因为其实发生刚才讲的一些中断啊，
或是系统呼叫啦，啊，系统呼叫额外的成本啊，甚至呢在库尔跟库尔之间切换哈，你可能任务会做那个我们称为叫task migration 哈，这些代价都很大哈。比方说，顺便讲一下我最近做了一个研究哈，看今天有没有机会发表哈。就是我们之前有一个研究，我觉得很有意思啊，跟你来分享，就是，哎，我按错了，抱歉。抱歉啊，字太小，那个解析度不一样。就是呢，这个多在那个多处理器的状况下啊，这个术语叫 multi processing 啊，注意到这个词啊，1960年代就有了啊，所以你会觉得这个词很奇怪，为什么不是讲 multi processor 啊？其实不是啊，注意到那个字是 multi processing 啊，这个字是先出来的啊。好，那注意到呢，这个在 multi processing 呢，其实有个难的地方是什么？就要去做那个 workload balancing 啊，然后这个东西的一开始连 Linus Torvalds 在1996年的时候，注意到 Linus Kernel 是1991年出来的。1996年的时候呢 ，Linus Kernel 已经很成功了，就是你要知道1996年的时候呢，雅虎当时那个什么，当时世界非常知名的企业就已经成长一个成为一个不可轻视的一个企业了。雅虎呢其实就已经用到 Linus Kernel 了，然后呢，那 Linus Torvalds 呢在1996年的时候他说这句话，他是这1996年嘛。啊，不是，他是，哎，这句话什么时候说的？这句话是哦，2001年啊，对对，总觉得哪里讲错了啊，就是，哎，可恶，返回，快键记不起来，返回，抱歉，啊，这个啊，就是 Linus Torvalds 呢，在2001年讲这句话哈，他讲什么？他很乐观哦，你看哦，你要知道，就是1991年发展到那个1996年的时候，那时候已经资源多核了啊，但是那时候状况很不好啊，就是有很多缺陷啊，我们之后上课会讲，然后就是帮第三周讲那个 Linux Kernel 的这个发展动态，可以看啊，就是可以稍微了解那个当时那个SNP 的问题啊。然后你看到画面这句话呢，其实是2001年讲的，也就是 Linux Torvalds 已经发展 Linux Kernel 超过十年了啊，对吧？就是十年的时候，然后他说什么呢？他说这件事是 trivial 啊，但跟你一样悲剧啊。Low bands 呢可以出现一大堆论文，有 PhD 的啊，有 Master 啊，不然说我在写的。好，以我们现在最近的一个研究的状况，我还没发表啊，就是说以我们最近的研究啊，Low bands 呢，它在手机上啊，其实很多时候都是 microsecond 等级的啊，那偶尔会跑到 millisecond， 但是呢，在特定的状况下会冲到三秒。哎，对，你没有听错啊。你看，大部分的时候是 microsecond 等级的啊，就是可能是什么45 microsecond 这种等级的吧，听起来很小，对吧？啊，45×10^6很小东西。然后呢，偶尔会冒出一个可能一个 millisecond 啊，但是在特定情况下可能会有三秒。三秒什么概念？三秒就是人都有感觉的，对吧？啊，那这个是一个很大问题啊，就表示 Linux Kernel 还有很大的进步空间啊。但是你看，你看一个这个东西吧，就是 Linux Torvalds 在二十几年，竟然乐观的说：“哎，这件事很 trivial 啊，这件事不容易，这件事很难啊，而且呢，更麻烦的是什么呢？硬体呢越来越复杂之后呢，这件事会变得更复杂啊。其实 Linux Torvalds 当年讲的话，也不能说全也不能说他当时就是犯了错啊，因为可能他没预见现在电脑多复杂啊。现在电脑就这么那么复杂啊，你看现在电脑长什么样啊？像我现在用的这手机是一个OPPO。”对啊，我承认我用 OPPO 好，然后但是里面用联发科晶片好，是因为里面用联发科晶片我才用 OPPO 这个牌子，然后呢，像我这支手机里面呢，它有10个 CPU， 好，注意这不是什么新手机啊，这是5年前的手机，对啊，5年多前的手机啊，就快6年的手机啊，那这个快6年的手机呢，其实它就有10个 CPU 啊，就是CPU 10核啊，然后呢。这个十核呢很尴尬的地方是什么呢？它会有那个要切换齁，那其实这个切换就是从左边这一侧要把那个 workload 从左边搬到右边，那个代价是很高的齁，而且它不是每次路径，就是不是每次搬动都是一个固定成本齁。那这件事呢其实会反映到刚才讲的 low bands， 也反映到 schedule 齁，这也是为什么我要去写这本书齁，因为刚好就是
因为刚好我十年前就在做刚才讲的一些事，好，那刚好我就跟联发科的保密合约刚过一段已经过了，好，所以我就可以写一点点，好，跟联发科有关的东西，不过还是很小心。你看我的书啊，我还是写其他公司，写 Samsung 啦，写 Qualcomm 啊，对，好，你懂，好，那总之就说呢，这里面呢有非常多的学问，好，然后所以呢，如果说你这个，所以你知道干扰因素很多，对不对？好，所以呢，你看哦，如果呢你的 confidence zoom 切的太窄的话呢，会遇到什么悲剧呢？你就是几乎都就是滤掉太多东西啊。那所以这个东西的这个取舍是很重要啊。所以为什么这样读论文啊？因为 New Deck 的论文呢，有一个原有他把他的概念讲出来，对吧？哈，但是其实他的那个那些常数啊，包含说那个 Student Test 啊，就是那个 T Test 的那个那些参数呢，其实他那个操作呢其实是有学问的啊。然后我们之后呢会把就是如果同学们在这方面的参与度比较高的话，那也许我们这学期会来分析 Linux kernel 某些程式嘛。那 Linux kernel 最近有些程式嘛，其实会有一些安全疑虑，就是 Linux kernel 最近有很多那种 side channel attack， 然后呢我已经有发现一些问题，然后这些 side channel attack 里面呢，其实呢都跟那个constant time 啊，不或多或少都跟 constant time complexity 有关，就是说原本呢在演算法设计的时候呢，它是常数时间复杂度啊，但是呢，在特定处理器上执行的时候，没有办法达到预期的常数时间复杂度啊。为什么啊？那其实就涉及到很多微处理器、现代微处理器的一些特性啊。然后这也是 Linux kernel 呢这几年花很大力气就要去克服的啊。所以你看，你可以找到好几篇论文啊，找好几篇报告啊。那这个呢，也是各位可以大展身手的一个机会啊。而且你在探讨的过程中呢，其实可以理解很多层面，对不对啊？像 Dual Deck 那种啊，就从那种那种论文啊，可以了解到统计啊。然后呢，再来是你了解这个 side channel attack 的发生原因啊。然后的还有防范机制的话，你就可以了解到微处理器啊。然后除了这以外的话，你甚至你会发现说，编切最佳化之类因素也考虑进去啊。好，休息一下，休息到两腰适动。好，那所以注意到哈，就是说这个 Person Type 的那个处理啊，其实是有学问的啊。那其实那个 Dutton 那一篇论文跟程式码，其实还是有些不是那么不是那么匹配的啊。哦，对对，这个字的发音是什么呢？你们好奇对不对？好，这个东西的发音是什么呢？哦，这个好玩哦。好，它的发音啊，不是发音，发音好，是这个字吗？哦，不是哦，不是哦，不是这个字哦。好，好，一起念，阈值，这两个字念法不同哦。刚刚那个字的确是法，但是呢我们要念的是阈。好，跟我一起念阈啊。你不知道怎么念的话呢，就写门槛啊，还注意到这个。好，所以呢不要搞错了，哎，对，抓到了，写错字。你说为什么要龟毛这种事呢？这个就是将心比心嘛。假设你今天看医生的时候，医生也跟你说，哎呦，不就差不多对不对？然后呢开刀说啊，不就差不多，就是或者拔牙，对不对啊？这我老婆就遇到啊，就是我老婆去看医生的时候啊，然后这个医生就是拔错牙，本来要拔左边，拔右边，对不对？你说怎么办？那就是休息以后继续拔到对的地方了。那说那少一颗牙怎么办？哎，这个问题很对啊，你懂吗？好，就很糟啊，对不对啊？好，那你会不会生气？当然会生气啦。那工程应该也是一样吧？好。你希望人家有专业，那你自己要展现专业来。好，好，然后所以注意到这个东西呢，其实是一个很有趣的一个，我觉得很有趣的一个学习的哈，就是让你了解到，不是说原本你写起来它是常数时间复杂度，它就该是常数时间复杂度哈，因为你会受到编译器，好，正确来说是最佳化编译器，然后你会遇到这个微处理器哈 ，microprocessor 的一些行为啊，所以其实不会说你的写出来程式码，哎，乍看都没有用到分支，然后就不会就你说我这个没有用到分支啊，然后呢就一定是 deterministic 啊，未必啊，这是一个要特别注意到哈。然后那底下有些数学东西，就是有些题过就不讲了啊。然后
像这个讨论哈，其实这个讨论的比较可惜的地方是呢，其实你要先问哈，就是其实你要先讨论什么，就是你认为 Linux 核心想要解决什么问题？这你应该先问自己啊，而不是急着去看程式码，因为急着去看程式码呢，最后可能要最后会怎样？最后可能会落得举足啊。啊，所以我们这堂课常讲举足啊，举足啊，就是举足呢，就是让我穿凿附会啊。那其实呢，你看哦，我们是在探讨这个程式码之前呢，你要先问自己啊，Linux 核心要解决什么问题啊？然后呢，这个 listsort 这一段程式码呢，其实也是2019年才加入的啊。就这个 listsort 这个程式码呢，很久很久之前就加入了啊，就是它存在时间甚至在 Git 里面就不见得有记录哈，因为 Linux kernel 是2005年以后才有那个。才有 Git log 的哈，之前是用别的方式来管理的哈，就是 Linux kernel 用过很多不同的管理版本控制系统，有用过 CVS 哈，还有用过那个 Bitkeeper，Bit，就是在 Linux Torvalds 发展那个 Git 之前呢，其实 Linux Torvalds 跟他的团队们哈，跟团队成员们其实用过很多不同的版本控制系统，包含说 Bitkeeper 哈，然后呢之所以发展 Git 呢，其实说真的也是当年的嘛。当年是 Bitkeeper 不准用啊，因为 Linux Torvalds 是实用主义，它跟 Richard Stallman 有很大差别。Richard Stallman 就是那种就是以追求社会运动为主啊，所以他不容许那个肮脏的那个啊不自由软体在里面啊，就是有一些限制啊，不自由软体在里面啊。那但是那个 Linux Torvalds 是某个角度还是可以接受的啊，所以这是不同态度啊。我们讲 Open Source 跟那个 Free Software 是不同的啊。Richard Stallman 他是希望创造一个自由这个自由软体作为一个社会运动啊，所以他为什么会有 GPL 啊？它甚至是一种递回式的去啊，那种会有感染力的啊。有人把它讲成病毒啊，我觉得这说法不好啊，就是说。其实它更强调的是感染力啊，那个 Linux Torvalds 在内的这个 Open Source 呢是在于实用啊，所以当初呢，Linux Torvalds 也不想要开发 Git 啊，但是怎样是不得不改，不得不创造啦，对不对啊？就是不得不创造制造，但是因为 Bitkeeper 不准用，对吧？啊，所以只好怎样，因为他只好放弃嘛，从那一刻起他只好放弃了啊，然后但是看，但是他也不想要，因为他就是。Linux kernel 的开发者不准使用 Bitkeeper 啊，然后但是他也不想要用其他工具，所以怎么办呢？只好来枝干了啊。然后那所以你要知道，就是说呢，listsort 的这个东西是非常老的东西啊。然后呢，但是这个非常老的东西呢，到了2019年才改变啊。其实 listsort 的程式码呢，其实2019年以前呢，就2018年啊，或者更早之前的程式码，其实很好懂，懂到很好懂不到，不需要特别去理解。但是2019年以后啊，就是有一些开发者加入一些新的东西加进来啊，然后我们在第一周会看到 listsort 啊，那也许我们在后面几周的可能一些水箱测验或是教材，我们会提到那个 sort 啊，那就是 Linux kernel 里面怎么去做那个排序啊。那其实本身呢，它其实有这个学问啊，但是你应该先探讨这个问题啊。那这个。我认为呢，是作为开发呢，其实很重要因素啊。如果你急着去看程式码，说真的，你叫 ChatGPT 解释就好啦，对不对？你懂意思吧？啊，就是 ChatGPT 也可以一样化逻辑解释啊，对不对？哈，就是对不对？这对吧？你的解释不就是把那个注解拿来翻译，对不对？啊，虽然我不是要贬低你，但是就是说，ChatGPT 可以做的事情，那你不用特别做，对吧？啊，那所以其实真的要去思考说，它要解决什么问题？好，那我们刚才提到就是说，从这个 bottom up。跟 top down 啊，它个别有什么特性啊？然后呢，它的这个限制在哪里？好，然后呢，以及说呢，这个 merge sort 在 Linux kernel 里面的 merge sort 需不需要额外的储存空间啊？就是后面有讨论到 cache，但是呢，在 merge sort 需不需要额外的空间去处理你的排序？对，这要先问啊，这个其实是先讨论这件事啊。其实刚才那个要先讨论，然后你看这个讨论才会比较有效益的啊。好，那我们来看。如果不满意的话，在你可以在那个哈，在那个在供笔面再提出哈，反正各位的那个供笔还会被其他同学相互解释哈。好，那么来观摩其他同学作业啊。那接着呢，
这是一个接近的硬体啊，那就是好。那我刚才提到这个 list head 跟 insert 不是，我一直念错，抱歉啊 ，insert head 跟 insert tail 啊。然后呢，其实这个实作本身呢是有它的相似度的啊。然后什么呢？好。然后呢，这个同学呢，就是什么？哎，他发现呢，这两个实作啊，就这个刚才提到啊，这个 insert head 跟那个insert 跟 insert tail 啊，这样子的相似度啊，所以这个同学做什么事呢？他就写一个 helper function 啊，叫 q insert 啊。那这个 q insert 其实很尴尬的地方是什么？这个刚才提到啊，就 q insert 呢，其实说真的，它从到底谁在用？就只有这两个方局在用啊，其实它的可重用性很低啊，而且呢，你会发现一件事，你会发现说，哎，这个 Q insert 根本不就存在啊，对吧？啊，你看，对不对？你看，你说我把那个相似的东西提出来啊，变成一个独立的方局啊，这个概念很好，但是你会发现，哎，奇怪，这个 head 为什么你不直接用 head 来实作 tail 啊？所以呢，这个同学就做了这个变更，对不对？啊，用这个 insert head 来实作什么？insert tail 啊，所以这个就是一个程式码调整啊。然后呢，remove 的状况比较复杂啊。remove 状况呢，其实呢也有这个重复的程式码啊，但是你要注意到这个看起来重复的地方在哪里，要搞清楚这个东西。好，那要做你需要就做这个讨论啊。那他也做类似的操作啊。好，那你看，哎，对不对？就解决刚才问题了，对不对啊？然后呢，哎，那你说，哎，这个比起来，到底用那个 macro 来做，还用 macro 的 generation 来做，还是这个做法比较简洁啊？那你可以看到说，以这个例子来讲，其实虽然可以用 macro 来做 generator 啊，但是显然呢，你重用已经写过的这个 remove head 啊来做啊，是更精简的啊。然后换个角度想啊，其实这也是什么的好处？Linux kernel link list 的好处，对吧？你有没有发现啊？因为 Linux 的这个用 circular link list 让这种程式很好写，对吧？就你以前呢写这个，它不是环状的时候，对吧？不是环状的时候呢，你写刚才那个操作，你就觉得哎，对吧？啊，你就一直在思考，加在前面，加在后面啊。但是呢，因为有这个美妙的东西，对不对？美妙的地方，对不对啊？然后呢，这个你看，这个环状竟然可以改成这样啊，所以这个其实也是另外一个说明。为什么 Linux kernel 要用 circular， 对，有趣吧？啊，好，然后呢，这个我希望呢，这也是各位呢在 Linux kernel 里面呢可以真正体会到的事情。好，我们其实不是要一行行的去研读原始程式码，然后呢在那边举足，在那边幻想，在那边脑补啊。其实这不是大学课程该做的事情啊，因为那你不用来大学都可以做的事啊。那我们在大学呢，应该是让大家想到，哎，原来它背后有些数学，对吧？啊，还记得我们。有发现我们有一个新的作业对不对？好，我们新的作业啊，对，记得写啊，作业描述一二三四五六，新的作业啊。然后新的作业除了讲 Fibonacci 以外呢，有一个有趣的方式是什么？那个我们在第二周呢 table 的时候呢，有提到呢，其实 hash 品质是很重要的哈。那其实那个时候呢，就有提到这个叫 Fibonacci hashing 啊。然后呢，这个是那个 Knuth 啊 ，Knuth 教授在他的大作啊《The Art of Computer Programming》里面提到哈，就是他这个。有提到呢，会用到这个 golden ratio 啊，就这个黄金比例啊，然后去建构一个运用 Fibonacci hashing 的杂凑函数啊，然后这个东西的最大的重点就在于是它的分布啊，因为如果说你的 A 值没有取好的话啊，如果你不是用 golden ratio 的话呢，你会得到像就是叫 clustering 啊，那现在的话就是你可以看到某些地方就是没有分布啊，那我们预期的是像这样的分布啊，就是一个。均匀的分布啊，那注意到我们这边讲的均匀，其实这个汉语里面均匀是不精准的字啊，那就是它有对应的词哈。所以我希望呢，你可以了解到我们从第一周啦啊，第一周讲到这个那个作业 lab 自由那个作业，有讲到这个统计啦，有讲到 entropy 啦啊，讲这个乱度啊。那第二周呢，有讲到什么？第二周有提到这个 hash table 啊 ，hash function 啊。那第三周又来看这个 Fibonacci 啊，那 Fibonacci 就是乱数啊，其实都是有关联啊。其实你不要觉得说都是。不要觉得说它好像是一个一个主题哈，其实我们现在 Linux kernel 很美妙的地方是，它把很多乍看好像没什么关联的东西把它汇整在一起，而且呢，你又非得看它不可啊，这是 Linux kernel 让人又爱又恨的地方啊，就是因为要了解它难度实在太高了。好，然后呢，所以啊，不要跟我说呢，老师你明年会不会开课哈？因为开课真的很累啊，对不对？对吧？像我老婆问说，为什么今天要上课啊？对啊，我老婆今天就不开心了、啊，说为什么今天晚上要上课，对吧？哈，
对啊、哦，就是很多同学问我说，明年会不会开课啊、哦？你想，如果照我这种开课方式，明年会不会开课呢？我不晓得啊，对吧？就因为开这课真的很累啊，你懂吗？啊、哦，那但是呢，我想提醒你的地方是什么？学习 Linux 课比较趁早，今天不学，明天会更难啊、哦！各位一起念。今天不学，明天会更难啊！所以不管你是一年级、二年级、三年级啊，然后就是不管你是大学一年级、二年级、三年级、四年级啊，还是那个研究所一年级、二年级啊，我不管你是几年级 ，Linux 课只会越来越难啊！而且那个难的方式呢，跟你想的真不同，对吧？啊，像刚才讲那个 Cycle Attack， 对吧？那已经是什么？从编译器、最佳化编译器，然后呢到微处理器啊，甚至还有一些数学模型，它已经是那么难的啊！而且对不起。现在 Linux kernel 已经有那些成果在里面了、哦、所以这个是就学就趁早、哦、理解吧、哦、就算不上我的课你也知道吧，就是如果你真的想要在资讯科技这一行、哦、然后呢真的是做一些很特别的、哦、不是那么容易被 AI 取代的、哦、那你要认真想、哦、因为 AI 现在去理解 Linux kernel 还有很远的距离、哦、那是现在啦，我不知道以后会怎样、哦、但是现在显然这个距离是存在的、哦、也就是我们系统软体的工程师还有很大的生存空间、哦、那但是这个时候呢你就要找到你的立足点、哦、好，然后就是好，然后呢，再一次那个在我们那个讲 Linklist 的那个讲座里面呢、啊，有提到就是说有很多策略、啊、可以在 Linklist 找到什么，就是找到，比方说侦测有没有提到这个龟兔赛跑这个演算法、啊、可以找到什么，可以侦测有些环状、啊、然后这个方式呢也可以拿来找到这个在一个 Linklist 里面、啊、它的这个中间那个点、啊、当然这个中间是要定义的、啊、就是这边有一个。不精准的定义啊，不过这个有比没有好啊。然后这个部分呢，其实有趣的地方是什么呢？其实你如果你力气都看，你找资料会找到很多 decode 对不对啊？但事实上你要搞清楚，我们现在是针对什么操作啊？我们针对的是什么 circular double linked list 啊？所以其实呢，我们可以大幅的去缩减那个程式码啊，对不对？因为你不需要用到这个。快慢指标的手段来实作、啊、其实呢你可以用到这个 circular、啊、好，然后所以呢运用到这个 circular 的话呢，其实你可以写出乍看好像程式上没有更短、啊、但是其实你可以算它的那个资料的存取量、啊、其实它是可以降低它存取量、啊、然后这边来讲的话，它做一个实验、啊、然后去比对它的那个时间、啊、然后注意到呢这个东西呢有这样的猜测是很好的、啊、就是它有这个猜测是好事、啊、然后但是呢，但是问题出在哪里啊？问题出在模式啊，因为我们现在的结构呢实在太简单了啊。我们现在结构长什么样？我们现在结构呢，我们现在结构呢，你刚刚看到了吧，对吧？就长，哎，不行 ，Adam， 啊，对啊，就是我们内嵌一个 link list， 对吧？啊，就是内嵌一个 list head 在里面，对吧？啊，然后呢，这是我们的资料啊，那我们的资料其实就是一个指向字源的指标，然后这是一个 C 源风格，然后叫做 C style string， 然后呢有意思的地方是什么呢？在大部分的电脑来讲，其实这个程式实在太单纯了，所以其实那个就算次数减少，也就是说你存取机体的次数减少，其实在这个程式是很难什么，很难看出效益的，那所以呢，其实呢，在这个实验来讲，其实是需要改的。什么东西要改呢？其实你要做的事情是说，比方说我去变更结构体的内容，好，就比方说让这个list head， 好，让它怎样？让它就是前面有比较大块的区域的，好，然后呢，在底下这一块，好，而且呢，你要考虑到机体是有做 align， 好，就是 memory align， 好，然后它可以 fit 那个 cache line， 好，因为像这个 element， 好，它一定可以放得下。element 那个 cache line 哈，因为我们的 cache line 够大啊，那个 cache line 就我们 cache line 有几种大小，有32 byte， 不是 bit 啊，是 byte， 写大 b 啊，大 b 表示 byte 啊，那也有64 byte， 然后呢也有128 byte， 那以
S864 来讲的话呢，它的 cache line 大小是那个 64 bytes 啊。那如果是像我刚才给大家看那个 Apple Silicon on 的那个 Apple 自己的 on 的晶片，好，那这个东西呢，它的硬体呢是 128 byte cache line 啊。那但是呢，显然你就算不用很懂 compiler 也知道嘛，这个一定放得下啊。然后所以呢，你就要去做一些规划啊。然后所以我这边讲就是说，设计实验其实是很重要，不能说只做一个实验然后就下定论啊。但有这个猜测是很重要哈，有这样的一个好奇心才有办法驱使你去探究嘛，探究更多的东西哈。然后，哦，这好可爱哦，对，这个颜色好可爱哈。哦，这个我们讲过了吧？啊，对啊，就颜色很可爱啊，值得夸奖啊。好，然后那个这个 merge tool 啊，哦，我这个 merge tool 啊，这个 merge tool 值得一提啊，因为其他的 merge tool 啊，用在一些地方，好，我们来看啊。好，我们来看看这个同学的程式吧。咚咚咚咚。好 ，merge to， merge to。好，你看啊，它这个 merge to 对不对？啊，那它的 merge to 呢，其实用到不止一个地方啊。现在看到啊，这是 merge to 的实作对吧？啊，然后呢？那它在 Qsort 因为用到这个 merge to 啊，然后呢哪里还用得到呢？就是在merge 啊，就是这 Q 的 merge 啊，所以这个作为一个 help function 其实还不错啊，就是它的重度还算高啊。那反过来说，前一个同学对，刚才提到这个做一个什么 internal function 啊，其实它的那个重度就低啊。然后真的要挑的话呢？就是其实这个东西是可以的啊，直接可以刚才提到啊，你可以宣告成吧，你可以宣告成 static 对吧啊，然后make test 好，那你看前面那几个测试项目有通过嘛啊，好，所以那个前面那几个就超过，这个是另外的问题啊，就是那个刚刚提到那个时间复杂度的侦测的部分嘛，好，test insert 啊，好，然后这边来讲的话呢，就是要就是他有特别去看啊，看那个演算的那本书哈，提到那个他的那个操作啊，就举这个例子，然后哦，那这边值得一看的地方是什么呢？就是他有去研读 list 啊 ，list 的 .h 这个 header 啊，在这个标头档里面呢，它有运用刚才讲那个 splice 啊，所以你刚刚说那个 list 里面的那个 splice 啊，这个很强大啊，可以让你处理一些很关键的操作啊。然后这边就没有太复杂了啊，就是跟那个这个就是简化版的程式啊，就是把这程式写得更精简，不是简化啊，就是精简过的这个程式嘛啊。然后这个地方还不错啊，蛮有趣的啊，就是他有提到这个变革啊，所以你看到，其实这就是要开发记录的嘛，开发记录这样对不对？你看，就是先来看第一个版本，第二个版本，第三个版本。好，我们看到第一个版本呢，在什么时候呢？在两周前啊，是这几月几号？没写，说好的日期在哪里呢？哎呀，不知道这日期在哪里，那这边。commit 不见了，应该有在了。你看，这是两周以前，对不对 ？Two weeks ago 啊，这是 last week 啊，然后呢，这个什么，这是最近的啊。好，那你可以看到说呢，这就是我希望大家同学在这个在那个开发记录里面讨论的啊。所以啊，不是把程式码贴上去就叫开发记录啊，就是知道吗？开发记录呢是什么？是会有新增，会有删除，会有不同的意见，会有讨论，好，然后这说的这才工程啊，好，
然后呢，他有这个同学呢，有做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啊，就是他有一个东西叫他参照一个方法叫Q merge sort 啊。然后这个东西呢，在这一篇呢，其实在Linux kernel里面啊，其实有参照到。然后 Linux kernel 里面的实作也没有参照到，所以他就是尝试去实作啊。而且刚才提到就是说这个 Q merge to 啊，其实它也可以被，就是它其实不止被一处地方用到，所以这边做这个 Q merge 的时候，因为我把那个像刚才提到不同的频道对不对，然后把这个已经排序过那种合并合为一。那这刚才那个题目呢，其实在 LeetCode 里面 算是难的，LeetCode 里面 Q merge 好，这个东西呢，这个主要是用那个List API 啊，就 Linux kernel List API 啊。然后呢，这个同学呢，他其实发现一件事啊，就是他用了这个Q merge sort 这个调整之后呢，他其实可以写出更经典程式码，而且可以把某刚才讲那个 Q merge to 这个操作搬出去啊，然后跟其他的 Q 的操作可以共用啊。好，然后什么？然后再是那个 shuffle。Shuffle 的话就没有哦，对，他有去检验那个分布均匀啊，然后好，那接着做这个用那个 Wargreen 跟那个 Address Sanitizer 啊做这个机体检查啊，然后注意到这两者呢其实行为是不同的啊，就是我在那个作业的说明有提到啊，其实 Wargreen 呢是它是一个虚拟机器，对，你没有听错，它是一个虚拟机器啊，那也就是说呢，你的程式呢其实不是直接执行在硬体上啊，它是先建立一个硬体啊，就是它建那个硬体叫 Vex， Vex 啊，就说呢，它建一个虚拟机器啊，它这个虚拟机器叫它用的那个虚拟指令集叫 Vex 啊，所以它先做什么事？它把S86 的指令、ARM 的指令，或是Wargreen 所支援的那些指令先转成一个中间的形式，所以注意到它这个 VEX IR 表示一个中间表示式，然后呢，所以这个 Wargreen 的做法就是说呢，它有一个它有一个虚拟的指令集，然后它有个虚拟指令集，它有个虚拟的一个 CPU 在那边，不要讲虚拟机器，你可能会想到别的地方去，但是虚拟 CPU 比较好理解，那这样一个虚拟 CPU 呢有什么好处呢？因为它是虚拟的，所以呢你就可以在这个虚拟 CPU 上面呢做很多观测，比方说你可以观测暂存器的操作啦，机体的操作啦，你可以观测说程式执行的频繁度啊，所以这也是为什么 Wargreen 可以做很多像memory leak 分析啦，或是机体开销分析，因为它就是一个虚拟的 CPU 上面做什么，做这个追踪啊。因为真正的 CPU 是我们看不到的，对软体的开发者来讲，真正的 CPU 其实是一个硬邦邦的啊，就像它字面上意思 ，hardware 啊，就是一个不透明的东西，没办法一眼看穿的啊。但是呢，你先去做一个虚拟的 CPU。之后呢，你就可以在里面动很多手脚，好，这是一个系统软体一个机制，好，那我们把这样的东西呢叫做这样的手段，我们称为叫 instrumentation 啊，就是那个仪器那个字啊，仪器的啊，那个就是它是一个 instrumentation 的 framework 啊，那注意到这个东西呢 ，Linux kernel 也有，哎，对，不要怀疑啊，为什么要跟你特别讲 Wargreen 啊？因为 Linux kernel 也有，好，哎，对，这个 kernel instrumentation 啊，然后呢，这东西呢很麻烦啊。好，关键字抄一下啊！现在抄关键字。好，有个东西呢叫 kernel function instrumentation 啊，这东西超级麻烦的，但是你一定碰得到啊，就是你要做一些效能分析的啊，或者要去追踪程式码的执行啊，这个东西是很关键的啊。好，这个叫做 instrumentation。好，那另外一个东西呢叫 address sanitizer 啊，这东西呢最早呢是来自 LLVM。好，那你知道就是开放原始码的编译器有两个主要的阵营，一个是 GNU 的 GCC， 那另外一个就是 LLVM， 那 LLVM 呢背后的支持者有 Apple 有 Google， 然后但是呢 Apple 跟 Google 呢它也会去贡献 GCC， 所以这个虽然我们讲的阵营有时候我们会觉得是会相互抗衡，其实不是，因为 Open Source 的东西是它是有个它是一个权衡关系，就是说像刚才提到 AppleGoogle 他们会去扶持，会去贡献LLVM 这样的一个专案，但是同时呢，他也会去贡献 GCC，
你说那两个不是都是编译器？为什么这些公司两套编译器都要用？对，他们就是两套编译器都要用啊。有几个原因啊。第一个就是说呢，像那个 Android 手机就很好玩啊。Android 手机呢，底层呢是 Linux kernel 啊，所以它用 GCC 来做编译。可是它的上层呢是用 LLVM 啊，然后搭配它的那个 clan 啊，那个就是这个啊，画面中的 clan 啊，不要念 clan 啊，要念 clan 啊 ，clan 啊，好。然后呢，所以你看到好玩的地方是什么呢？就是呢，Android 的系统呢 ，user space 其实大部分是用 clan 来编译的啊，会尽量会希望用 clan 来编译啊。然后呢，底层呢 kernel 的地方呢是用什么？可以用那个 GCC 来编译的啊。那这个几个原因啊，因为至今呢 ，Linux kernel 最好的表现还是用 GCC 来编译啊，这是目前啊，那整个那个 Linux kernel 的生态啊，当然这件事已经在转变了啊。那个 LVM 跟 clan 的那个。陆续有一些公司像 Qualcomm 啊，还有 Intel， 他们也投入一些能力在改善这个部分啊。但是以 Android 手机来讲，出货的手机呢，还是以那个底层的 kernel， 还是用那个 GCC 来编译。好，那上层为什么用 LLVM 呢？啊，最主要就是一个掌握度问题哈。因为GCC 的话呢，Google 可以做贡献，但是 Google 很难主导啊。然后很难主导有几个原因啊，因为毕竟 GCC 会有它自己有一个委员会啊，那它就是会。会考虑的议题比较多啊，但是对于 Google 来讲，他会希望自己维护编译器呢，会希望加入一些他自己才有的功能啊，比方说 Google 会有一个叫 Thin LTO， 像这个是2009啊，2009年的那个，找出来啊，是2009啊，对对对，这个像这个，这就 Google。而且这有申请专利的啊，就是 Google 呢，在2009年啊，也是为了 Android 手机啊，当然不是只有 Android 啊，就是后来连设备也可以用啊。然后这个东西呢，叫做它最主要的操作就叫 Linked Optimization 啊。我们之后讲那个编译器最佳化的时候，还会再讲这个议题哈。但是你可以快速看它的那个效益哈，嗯，看啊，效益，好 ，benefit， 这投影片哈。然后呢，注意到就是很多最佳化呢，其实呢，它可能会受限于在一个模组里面啊。所谓的模组就是说一个点析档啊，我们称为叫做 compilation unit 啊，就是你看到这个像这个 libzero 啊这个专案里面呢，你可以看到这边有几个点析档啊。哎，对对，有没有看到 Shannon？ 哎，对对，我们有 Shannon 啊，来看一下这个程式码怎么样 ？Shannon 们。资讯商啊，来讲这个东西啊，可爱的数学啊，好，那所以你看到这每个点析档呢，都是一个什么？都是一个 compilation unit 啊。然后呢，过去呢，过去策略就是说，针对每个点析档啊，去产生出对应的最佳化程式码。但是这件事呢，对于整体的最佳化是没有太大帮助的啊。就是说，因为你做了 local optimization， 不代表你会做 global optimization 啊。再讲一次啊 ，local optimization 的总和不等于。Global optimization， 哎，你觉得奇怪啊？哎，每个小地方都做了最佳化，为什么整体没有最佳化？对，你想看，你看林志玲对吧？林志玲就是对，就是台湾的什么第一美女啊，这没什么好争议的对吧？就是第一美女啊，就是气质啊，然后才貌啊，这都是呢，还有她的情商啊，都是一流的对吧？但是呢，你想林志玲以前读哪里呢？林志玲以前是去，她有读硕士的嘛？林志玲来来，没有，因为我很重视她哈。哎，不是怎么哎，林志玲啊，对啊，你想他的学历啊，学历，对你，哎呦，怎么离婚没有啦？没有，怎么可以离婚？对啊，哎呀，怎么看到这种东西啊？好，你知道呢？林志玲他的学历是什么呢？哎，你不知道对不对？啊，他是多伦多大学的，哎，你看美术史跟经济学啊，对不对？对 ，what？ 对对，是他对，他是读美术史跟经济学的，对不对？那你看哦，他在。多伦多大学的时候呢，你看多伦多大学是那个世界一流的学校，对吧？也是那个也是那种很顶尖的学府，对吧？在加拿大的这个多伦多大学，对吧？可是呢，你看他当时读书的时候呢，你看他能够双主修，对吧？能够双主修呢，其实也是表示什么？表示他有做 local optimization 啊。但是呢，他现在你说他现在的专业呢，跟他的美术史跟经济学呢，好像就关联就不那么高了啊。你说那把读书时间省下来，那早点来赚钱，不就可以做到？不是可以人生可以更圆满嘛？哎，对，这很难讲啊。所以你看到、哦、这个，我们讲这个 local optimization 跟 global optimization， 其实它就是一个什么？
就是会有一个这样，对，如果您自己的目标是以赚更多钱，那当然要早点出道，对吧？就是才有可能才有机会赚更多的钱，对吧？那但是呢，像这个 LTO 这个例子来讲，我们很多 module 呢，它个别都做了最佳化，但是它拼凑起来会有一些冲突的，例如说有些function呢，像刚才前面我们在 code review 的时候讲说程式的重用度，其实就是这个问题，因为你在做最佳化的时候呢，一个点一个 compile unit 它会从点 C 档产生对应的这个组合元，产生对应的机械码，那这个是一个这个范围内的最佳化，但是呢，如果说你要做到跨越模组，你没看到 cross module optimization 啊，让某些呢找出什么找出某些模组呢，它真的可以重用的地方，或者说你发现有些函数呢实在执行的太频繁了，我干脆不要让那个函数独立存在，因为它执行太频繁，我干脆把它展开到它频繁被呼叫到的地方，所以比方说 A 频繁的被 C D E F G 呼叫到，所以我干脆把那个 A 的内容展开到CDEFG 啊，就是展开到这些内容地方啊。那这个地方呢，就是 LTO 可以做的事情哦。你看哦，对不对啊？这个地方其实很惊人啊，在某些状况下呢，其实它改善的幅度呢是可以很大的啊。所以你看到这些，就是 Google 他们在做的。好，问题来了啊，这个东西跟 LVM 有什么关系？因为呢 ，LVM 的授权还有 LVM 的生态比较让 Google 比较能够控制，对不对？因为 Google 只要把这个 LVM 的 source code。因为它的授权比较宽松，所以呢，就是它就比较容易自己建自己的分支，而且 LLVM 的那个模组化比较好，所以它模组化比较好的话 ，Google 就可以把某些地方，对不对？可以该写专利写专利啦，该独立维护的独立维护。那 GCC 呢，它整体性很高，所以 GCC 某个角度讲，它其实很像那个 Linux kernel 这样，就是它是一个 GPU 的发行的，而且它的整体性观念，就是你要加一个新的特征，比方说 Thin LTO， 这东西加进去之后呢，不能影响到 GCC 原本的功能。但是 LVM 呢，它相对模组化做的比较清晰啊。注意到不是说 LVM 比较好啊，对，不要搞错啊。我们评价编译器有很多方式啊，但是它就是两个不同的生态啊。GCC 它是一个整体性的概念，就是说你今天做一件事就要知会其他人啊。比如说 Google 要做 Thin LTO 啊 ，IBM 啊，然后 Intel 啦，然后呢，或者是说像刚才讲的那个那个什么，甚至 kernel 开发者也要满意才行啊！万一你加了这个最佳化的策略，导致 Linux kernel 会产生不好的程式码，或者产生有风险的程式码，那这就不是 kernel 开发者愿意的啊！遇到这种事，那个这些公司跟开发者可能就会这样拒绝啊！所以 Google 要做新的功能，在 GCC 的生态是很难做的啊！相对来讲，在 LVM 就有机会做啊，因为它的这个特性使然啊！好，所以总之呢，就是说呢，你要了解到呢。你要了解到什么呢？就是说，它就是一个不同的文化啊。好，那 Edge 神态者呢，最早是来自 LVM 啊，不过后来呢，这个机制也整合到 GCC 啊。然后它的成本呢，执行成本就比 Wargreen 低很多啊，因为它是在编译器去下手，所以它在你的程式码额外加一些程式码进去啊。然后在用的时候要小心啊，这个 Async 啊 ，Sanitize。就是在编译的时候呢，需要呢特别去指定啊，就是在 C flag 跟 LD flag， 这是给编译器看的，这是给连接器看的啊，那就要额外加这个不同的 sanitizer 啊，所以有这个例子来讲，我们就看 address 啊，那事实上它可以看不同的比方说有我们之后讲那个之后讲 concurrency 的时候会讲那个 thread sanitizer 啊 ，thread sanitizer 啊，这很快就看到，应该你下周就看得到，第四周就看得到哈。然后呢，这个就这两个是不同的策略啊，所以注意哈，它两个不同的机制，所以呢，有可能会得到会得到什么？会得到你要搞清楚两个概念哈，一个叫什么？一个叫 false positive 啊，然后呢，还有 false negative 啊，那请你自己去复习你的什么？复习你的统计学啊，怕你忘记了啊，这个东西啊，对吧？就是这样。就是这个，我们会有去分这个 false positive 跟 false negative 啊，所以你要搞清楚这个什么，在讲什么事情啊。好，然后所以呢，这个东西呢，有可能讲，有可能会，好，比方说有个人吧，有个人说，哎，他阳性啊，但事实上是没有怀孕，对吧？啊，但是也可能呈阴性，但实际上有怀孕啊。然后这个东西你看《甄嬛传》就知道了，对，《甄嬛传》里面那些后宫不在斗来斗去啊，就是讲这个什么妊娠试验啊。然后呢，这个东西呢，注意到啊，有可能你会遇到误判。好，然后这个东西在系统软体呢，一直到今天都是一个很难的问题啊，就是说要怎么
要怎么去消除这些误判啊，其实是不容易事情啊。然后所以你今天看到这些工具回报这些问题啊，其实你要搞清楚有没有东西是误判的啊，甚至有些你可能需要去加一些额外的程式码啊，对，不要怀疑哈，你可能需要加一些额外程式码去抑制啊这个，因为你已经知道是它的误判啊，所以你要去抑制那些误判的状况啊，然后当然也要去分析它到底怎么运作了啊。好，那底下呢，它有一些做那个机体分析啊，这一样很好，就是去分析它的那个台销啊，那善用工具啊，就是这个是 Walgreen 它的那个 plugin 啊，叫 Massive 啊，可以来做的事情，然后。好，那这个同学呢，额外发现一个好玩的事情啊，就是他发现什么？发现说，哎，其实我们在排序的时候啊，哎，我们看啊 ，Q sort 啊 ，Q 这个 Q test， 哎，他怎么改掉了？哦，对了，这个同学改掉，我们看另外一排。像这个里面有讲啊，就是说其实我们在排序的时候啊，其实有想要，我们当时有想要词作的功能啊，所以我们就有列出来啊，那但是没有强制要求同学就一定要写啊，因为这个写起来比较琐碎一点啊，但是这还是很好的练习啊。那这个同学就把词作出来，就是词作是从小到大跟大到小啊，然后他就之后可以送个 pull request 啊。好，那当然这个同学还是有很大的改进空间，好，但是就是整体来讲是算做不错了，好。好，那我们来看另外一个同学，有些重复的我就不用讲了啊，然后这个同学呢，他也尝试了去，他发现那个重复程式嘛，哈，他所以他一开始想要把某些操作把它独立出来，哈，那不过他有特别去讨论这个，哈，就是malloc 的难地方是吧？啊，其实要搞清楚那个什么时候要加一，哈，那什么时候要加一个结尾，哈，那注意到这个东西呢，其实要认真想啊，就是说这个操作呢，有可能会有一些比较琐碎的，哈，那其实像前面有同学把它独立出来，哈，这是一个，但是就是你要实做这样的函数的话，就要要搞清楚你的操作方式啊，你可以独立一个工具出来啊，对，这个地方也可以调整好，然后想哦，对啊，这个同学做一个很棒的地方啊，他就是分析是吧，分析他自己的实作跟Linux 好 list sort 好，不过这个图写不好哈，其实 list sort 好，因为 Linux kernel 呢有 list sort， 那也有 sort 好，不要搞错哈，所以其实我们这边来讲是 list sort 好，那你可以看到说呢，随着规模的提升对吧，好，你可以看到就是那个随着字串的数量增加的话呢，好，你可以看到说呢，这个差距落差就越来越大，好，所以虽然时间复杂度，因为这两者呢其实本质上都是 merge sort 啊，但是这个两者在实作手段是有差别的哈，这是我希望大家特别学的啊，因为你在过去学演算法的时候，你通常只看时间复杂度啊，其实演算法呢其实里面有很多很大很大的学问啊，不相信的话给你看啊，在 Linux kernel 里面呢，这个东西学问啊其实是蛮多的啊，像说我们在做排序啊，所以呢就是刚刚提到那个 sort.c 啊，不是这个啊，是 sort.c 里面啊，这东西呢其实我们不是只看时间复杂度啊，因为你看到像那个这个张图就展现了啊，其实这两张图呢，抱歉，这张图的两个曲线其实都是一样的时间复杂度啊，同个等级的时间复杂度，答案是什么，但是呢真正关键的地方是什么呢，就是它的执行时间是不同的。好，所以你看到像 list 点 c 里面呢，很有趣的地方是呢，它就有一些数学分析。哎，都没有看这个啊。所以其实我们学演算法是要学这东西啊，怎么样？就分析说呢，它会做几次什么 comparison 啊？为什么做比较那么重要呢？为什么呢啊？首先你要去看 Q sort 的界面啊，因为它去 model 啊，就像我们用的字叫 model 啊。model 不是模特啊，不是林志颖那个意思啊。model 是这个 model 这个字很难解释啊。跑出什么奇怪有趣字啊？这样 model 这个词很难翻成中文啊。就是好，这个我们 model 呢，其实也有那种类比啊，类比那个意思哈、啊。就是这个就是因为我们讲那个模型，我可能就是对吧？就是
模型，我就想到说这个一个人嘛，一个很，因为我们汉语太具象了啊，我们汉语是一个很实用的，我们汉语其实是就是不会想一些五十三的，我们汉语就是有饭吃啊，然后呢有地方住啊，有饭吃有地方住啊，有人可以欺负啊，那汉语很在意这种事嘛，对不对？所以我们会在意什么君臣父子啊，对不对？我们有一堆神奇称谓，对不对？就有人可以欺负嘛，就显得自己尊贵啊，然后怕被人家欺负啊，有那种尊贵啊。但是汉语呢，就缺乏一些抽象概念啊，就汉语基本上那些抽象概念，包括说 upstream 这个字翻译成汉语都翻不出原本的韵味，对吧？你说什么叫抽象啊？抽象不是模糊啊，很多人说，哎，这个人讲话很抽象，不是啊，对吧？抽象跟模糊是不同字，你去查查英文字典 ，rough 跟 upstream。是完全不同的词，但是在汉语来讲，对不对？我们可以把这个人讲话很含糊，这个人讲话很抽象，把它视为是好像一样的意思，但是不同了。这 model 也是一样，其实 model 呢，我们在意的地方就是说呢，我们怎么去把一个真正东西呢去映射出来。好，所以其实我啊，自己去看字典啊，这个字典太难用了，不是我不想教你，是那个网站一天到晚冒出广告。你说不是有很多那种你说不是有很多那种浏览器可以装在插件？因为我们录影，对吧？我就不晓得会不会有人找茬，对不对？好，就是我有问过律师啊，因为万一我们这个，对不对？你懂啊？这种，所以你看我上课有些 YouTube 的那个广告都不能把水表关掉，因为那个，因为我不能，因为我不确定说我到底可不可以装了这些插件啊，然后呢做教学啊，对不对？可能会有些问题啊，因为我知道有些 Google 人会看我的东西啊。好，那这我们刚才讲那个 Qsort 啊，我们去，所以 Linux kernel 的那个界面呢，其实它去 model 这个 Qsort 啊，然后呢，注意到 Qsort 最后一个参数是什么？ Qsort 最后一个参数呢，它看起来很长，对不对？看起来好长，这只是宣告啊，它真的地方就在这啊，就是什么？它就是一个 function pointer 啊，所以就叫 Qsort 最后一个参数呢是 function pointer， 然后这个 function pointer 呢，很尴尬的地方是什么？它会被带入到 Qsort 或者带入到Linux kernel 这个 sort。你说问题在哪里？因为它是 function pointer 啊，也就是说这个 function pointer 呢，它的实作不应该是太复杂的，因为它会被执行很多次啊。所以你看 ，Linux kernel 的策略是什么？是降低这个 function pointer 的啊的什么被就是它指向的函数被执行的次数啊。所以这个是Linux kernel 的一个算是一个先天问题啊，因为在某些程式语言，比方说 C++ 啊，它的 sort是可以把comparator 迁入到啊，就是如果你对 C++ 比较熟的话呢，你会知道就是说在 C++ 里面呢是可以把 comparator 迁入到呼叫端，也就是说你今天可以实做一个 cook sort， 你可以实做一个 merge sort 啊，然后呢在那个 C++ 的 template 啊，然后它可以把那个 comparator 展开到那个 cook sort 或者 merge sort 的实作里面啊，所以就不会有那个额外的那个 function call 成本，但是这件事在西元风格的 Qsort 是不存在的啊，所以力气就要用在如何去降低这个 comparison 啊，所以搞清楚啊，这是为什么我们对编译器或者对function call 这些很在意这种事，因为你要知道他们在意什么事，才会知道程式码为什么这样写啊，否则你就是举足，就是脑补在幻想啊。会不会说在那边是 YY 啊？不知道 YY 自己去查啊。就是很多人看 Linux kernel 就在那边 YY 啊，就是我希望的要去避免这些事啊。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我很重视这种啊，从细元啊，从这种编译器啦、啊、最佳化啦、啊、诸如此类这些啊，多去看待啊。好，然后呢，这个画图呢是很好的啊，这边就是对啊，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出发点啊。可惜呢，他还没有去解释到底发生什么事啊。多开几个啊！我的那个，反正都要开这么久。好，我们看这个同学啊，这个同学的这个Delete duplicate 啊，那就是显然呢，你看了前面程式同学的，就可以发现了这段程式码的
的不好的地方在哪里了哈？就是这个程式码呢，其实太多地方是重复的哈。就是你看到你光看那个坏友就好了啊，因为坏友这个地方特别值得我们看的哈，因为前面就还好的嘛哈，前面就是只是一个宣告跟一个相对低的成本哈，但是坏友就不同了啊，坏友里面呢的程式码呢，其实怎样就是直接影响到。不仅是执行时间，也影响到维护成本啊。所以其实这边来讲话呢，这段程式码呢，其实需要去调整啊，然后去做出更精简的啊。所以这边要求啊，就是我有跟你讲说去改变命名啊，然后呢缩减它的分支数量啊，然后这其实都可以做啊。然后哦对，然后他就开始去改进了，改进哦，你看，哎呦，你看，哇，你看这个程式码对。就精简多了，清楚很多，对不对啊？然后，所以你看上面东西就是不好味道，所以上面就叫 base mail 啊。但是你不要觉得丢脸啊，你也不要说怕丢脸，然后就一开始就一直在看这个东西啊。因为很多人写程式呢，就直接想要写这个画面这个地方啊。其实这是尤其在面试有时候是危险的啊，因为你一开始就写出 Artemis 或是一个 base solution 啊，就是因为这不能怪你的嘛，因为我们之所以可以考上成功大学啦啊，或者类似的学校呢，其实说真的，我们都背过答案，对吧？因为我们都把最佳解当做一回事啊。因为说真的，如果你不去背答案，不要说成大，你连大业都可能考不到，对吧？就是你一定有背答案，对吧？啊，你一定有不求甚解，不可能每一个地方都全部理解再去作答，不可能，那是连大业都考不上的，对吧？啊，所以呢，其实呢，你跟我呢，过去都会做这件事，什么？就是把一个 Artemis solution。Best solution 啊，诸如此类，你就这样放在脑袋里面啊。所以很多人就说：“哎呦，这题我忘记了。”不是你忘记了，对吧？是你从来呢就不具备说，至少从一个比较差的程式码写起啊，然后呢，可以逐步去什么去提升啊。所以就在我们之所以在这边要求各位呢，其实是这样啊。所以呢，请你呢，在这个如果你今天才开始写作业的，好也没关系啊，反正你付出我就陪你写啊，陪你学习啊。但是就说。请你不要急着呢，把人家的 best solution 放进去啊。第一个不是说，因为那是来自别人的啊，我没有那个力气去追那些来源啊，因为而且我知道很多来源其实都是来自网际网络，来自 Discord 啊。但是我更在意的地方是什么？你能不能在一个现有程式码去精进，找出它哪里不好啊，然后告诉我说，哎，这个地方呢？该做什么调整好，那这个地方呢特别是跨越不同的模组，跨越不同的这个区段好，你告诉我，哎，你想要怎么再去改进好，然后哦对这个啊，就是像这个啊，其实像这里面讲什么第九行跟第十四行啊，说真的你程式码写得好就不需要特别标了，懂意思吧？像这边来讲程式码看起来乱，对不对啊？你说哎呀这个你有没有发现，哎呀，又是一个什么不好的味道，对不对？好，你看到这个就会不能，你看过比较精简的、比较清晰的实作，你就觉得很不舒服，对不对？对，因为这个就是你以前写程式的风格哈，所以我希望呢，你来这堂课就真的去想，哎，为什么 List API 会提供那么多的不同的这个 inline function， 会提供那么多的不同 make， 就是希望你可以跳脱这个 base mail。啊，因为要 debug 这些程式码真的很麻烦哈，像我之前有些测验题就专门考验这种啊，就考验一下子，对不对 ？Nest previous 的 nest 的 nest 的 nest 的 previous， 对不对？就一直脑袋里面转来转去啊。但是说真的，既然呢 ，Linux kernel 有这个 list API， 你就应该去善用它，对不对？啊，而且呢，我们刚才有提到什么 Sprice 啊，超好用，对不对？啊，就是它，而且它很多变形啊，那个这个是什么？就是你要去善用啊。好，所以呢，一样这个东西就是可以去调整的啊。然后哦对啊，改进点汉语啊，然后把那个，哎对不对？好了，就来来看看看看看看，对不对啊？你说哎，这个看起来好好的、啊，没有，我们丢进去啊，来交给 ChatGPT， 对不对？哎，根据前述规范改进。这个的问题在哪里哈？就是原本这个同学书写哈，其实就是他其实是程式码写完再去写这句话，对吧？啊，因为好了，你看到为什么会叫你改进你的汉语表达哈？其实说穿了啊，其实我很担心，尤其担心成大同学啊，台大就算了啊，台大你知道台大有时候就是对抓抓头，可能就变就是一回事啦，对吧？你懂吧？啊，对，好，那但是成大不行啊，对啊，就成大的学历不好用啊，对吧？啊。所以呢，就很多成大同学的问题就是说呢，因为人家写程式的时候不，
人家就算出一个 LeetCode 题目，不会叫你，不会指望说你从第一行就开始噼啪啪打出来啊。如果出一个 LeetCode 题目，让你噼啪打出画面这些程式码，其实就好像背答案哈。其实说真的，我们要做什么？要先去做，哎，你怎么你想要怎么做，对不对？你要先去重复人家问题啊，叫什么 repeat 啊，然后呢你要去 example 对不对啊，然后呢要把 approach 讲出来啊，然后呢再去写程式啊，然后测试啊 test， 然后再做最佳化啊，所以我们称叫 reactor 啊 repeat example approach coding test optimization 啊，但问题就是呢，很多同学啊。的问题就是什么？就是，你在校的时候根本没有想过这件事，然后突然毕业的时候，人家问说：“哎，你想要怎么做？”啊，尤其你现在想，像因为 COVID-19 呢，导致很多那个公司呢会增加那个线上 interview 的比重啊，所以线上 interview 的时候很麻烦啊，因为你没有白板可以用。你说：“哎，不是有那个绘图板？”哎呀，知道吧？绘图板没那么好用的啊，就绘图板要画出画面中的东西啊，其实不那么好用。你说：“哎呦，我不知道，我不知道怎么解释啊。”所以呢，啊。所以问问 ChatGPT 啊，这个东西一定要用，怎么样？哎，你看，哎，你看，它上面写这个比较凌乱嘛，对啊，那在上面，哎，就跟你说，哦，怎么做啊？然后你看，哎，你看，他说什么下图假设三啊？那其实你看这边来讲，他就不用特别依赖这个图啊。其实他先把什么，先把这个，其实这个描述呢，就是很麻烦，就是你要先画图才能描述啊。注意到这不能怪各位啊，因为我们很多时候是视觉化，但是呢，就是因为。就是其实你需要先讲一些比较高阶的说法啊，然后再看实际怎么做啊。因为你要掌握一个金字塔的说法，就是你先在前15秒啊有个基本回应，然后说哦，根据这个东西，我想要什么哦，我想要打算使用 Divine Conquer 啊，针对这个题目呢，我想采用这个 Dynamic Programming 啊，啊，针对这个题目呢，我暂时没有想到好的做法，所以我先采用暴力法啊。好，但是这个暴力法里面呢，我还是有一些技巧啊，可以去。降低没有必要的搜寻，好的，你先在前15秒先讲这句话啊，然后呢再去讲更丰富的啊，说哎，我预计呢这个包含几个策略啊，而不是急着说呢什么，急着说把程式码写出来，然后画图啊，那讲说在干嘛啊？好，好，这个他就改进了，对不对？哦，你看 Spice 对不对？你看 Spice 多好用啊，好，请你善用它啊。好，这个东西没什么太特别的啊，对，好，然后那个对翻译啊，就是。也不要因为怕翻译翻错，然后就全部都写英文啊。其实中英夹杂很讨厌的，而且你要考虑到上面那些话有可能在面试的时候会讲出来啊，懂吗？就是因为面试的时候你不知道人家会问什么问题嘛啊。但是呢，如果说你一直中英夹杂啊，像注意到我就是这样的人哈。其实我以前呢，就是也是担心啊，就是以前我在二十几年前啊，去一家外商公司面试啊，我就很担心说，担心那个什么，担心那个人家看我要学历没学历，要经历没经历哈，反正也是自卑啦哈，所以我讲话都会讲一些什么哦，关于这个 question， 我打算用这个 approach， 好，类似讲中英文啊，讲一堆那个中英夹杂话，就没想到。因为对方是一个新加坡公司，就是新加坡人啊，他跟你跟我讲什么啊，他就生气哦，他本来用中文讲啊，他生气的说，他说什么啊？不是，他对方是香港人啊，这个新加坡是另外一个啊，就是对那个香港人他老婆是老中啊，所以他其实那个他的普通话还可以啊，但是他就听我一直中英夹杂，他就说不要再中英夹杂了，你给我讲英文，因为我这突然那个脑袋里面一片空白，因为我本来想说，对，我本来讲英文是想说，哎，好像会显得我比较。高级博士对不对啊？该讲中文就讲英文，该讲中文就讲中文，该讲英文就讲英文啊，这就沟通对不对？连那个香港人都不能接受了，对不对？连香港人都不能接受我的中英夹杂，对吧？所以我怎么知道用英文讲？我这好 ，anyway， 就是说我希望这些东西都是练习，好，所以注意啊，这个练习呢，不只是它是一个报，你不要把它当做报告啊，因为你当做报告，你永远就不会进步，对吧？你当做报告就会偷懒嘛，你会有很多方法，或是哎做到刚刚好就好，这个不一样，我们这是共笔。对吧？之所以让大家看得到，让大家可以批评，就是希望哪里没做好，我们去改进它啊。所以就是请你注意到哈。然后呢，就像我之前提到啊，就是你可以说我去 implement a sort function 啊，但是不要说 complete 或者 finish， 对吧？因为工程的东西永远可以持续改进啊。你就说你可以改进它的演算法，你可以改进它的实作，你可以把 base memory 拿掉，甚至你这样让跨越模组。跨越方程之间的重用更高
甚至你要把 某一段 function 用不同的程式语言，或是用更高阶的程式语言去产生一个一个产生器，像前面讲的 macro 产生器，或者 用其他的这个工具去产生程式码，都有可能。所以呢，不要把那个 complete finish 讲得太早。我希望大家了解到我们就对工程的那个的期待是这样。对，他这个示意图还不错啊，这个蛮好的啊。那他这边这个同学就有用到这个用到 perf 啊 ，perf 这个工具，然后去分析他的一个效能啊。不过可惜的地方是，你都做花那么多时间做实验，然后顺便只讲这句话，这个需要。这个东西呢，其实这个东西是有问题的啊！你不能说它的 cache miss 比较低，然后就比你快啊？不是啊！其实呢，其实你需要哪？你需要好好的把那个其实这句话呢需要什么？需要明确说出影响的因素啊！因素。所以啊，这个 Linux kernel 呢，它绝对不是走 cache miss 啊的比较低啊。其实你认真想啊，其他的那个思维呢是不同的啊。然后这时候你就要去思考说，从这个 top down 啊 ，bottom up 啊，还有说 Linux kernel 的那个 list sort， 其实还有做额外的市场。cache 是一个因素，但是它不是全部的因素啊。所以就是其实这句话呢是太过于武断啊。这个，我们不再开这个哈，开错了。这个同学呢，对，这个同学超棒的啊，画这个可爱图啊，这个，如果同学有看到这一段的话啊，可以考虑把我们的那个共笔上的那个啊，就是 link list 的那个讲座的图啊，也许可以把它改漂亮一点啊。这个同学不错呀、啊，很有画图天分啊，还蛮好的。然后，对，讲到画图，他就真的有画图啊，然后他画的呢。可爱图在哪？不对，是这里，在这里。好，像这个同学啊，他就有去，还记得我们第一周哈、啊，第一周有个测验题嘛，对哈，然后就是他就比对这个 recursive 跟 non recursive 哈，啊，注意到这个标示呢，其实是这个标示是有问题的哈，会让他觉得说，这个会让他觉得什么？会觉得说，recursive 就比较快，non recursive 就比较慢，不是啊，不是啊，其实问题呢不是因为 non-recursive 啊，因为其实现代的编译器呢会遇到一些 case 啊，比方说 tail code optimization 对吧？啊 ，tail code optimization 啊，缩写叫 TCO 啊，所以我们之后讲编译器的时候会特别强调这件事啊。所以其实现在编译器呢，针对这个 tail code 啊，其实都有一定的能力去最佳化这个 tail code 啊，所以这个导致呢，那个你程式码原本用那个递回来写啊，其实不见得会慢啊。那所以这个地方呢，要怎么标示才不会那么误导？其实是你可以写这个 iterative 啊，然后写个什么 using， 你可以把 non recursion 换成什么呢？你可以换成 iterative， 你可以讲 iteration 也可以啊 ，using stack 啊，所以其实关键是什么？关键的地方是它之所以慢是因为什么？之所以慢是因为 stack 操作啊，因为就是我们在第一周的测验题哈、啊，给大家的那个非递回的那个的 quick source 实作是故意啊，也不是故意啊，就是让大家体会到，如果呢你直接把递回程式换成非递回啊，你只是为了要达到从递回变成非递回，然后你去使用什么？使用大量的 stack 操作，其实这件事是有成本的啊。那反过来说呢，在编译器的协助下，呢，这个原本的递回程式其实可以很有效率啊。所以注意啊，这张图呢其实是会有这种误导啊，就是最早就是避免啊，误解为 recursion 啊，就是请你误，就是避免人家是说，这个实作的手，就是
使用递回跟不是用递回啊，其实关键就是你要把这种关键话讲出来啊，就 using stack 啊，这种把它讲出来啊。但是画图的很好啊，画图就可以看出很多问题啊，因为说真的，如果只看这个上面就没有感觉，对吧？啊，没有概念，对吧？好，然后呢，这个同学在一开始画图的时候呢，啊，要不要开始列表的时候呢，其实是，哎，啥鬼？好，对，这个啊，就是这个同学一开始呢，在标示的时候呢，他就标这个万。啊，因为这个在台湾很常见嘛，对不对？就十万啊、二十万啊、三十万，对不对啊？但是呢，你知道用万的呢，其实只有我们啊，只有我们这个汉语才会用万啊，因为这个，不，其实不是说汉语啦，韩语有万啊，但是就是比较特别的哈，就是汉语跟韩语哈有万啊，但是这个其他地方不在科学不是那么同，在科学国际上科学没。万不是通用的词哈，那这边呢就要解释一个东西叫 SI prefix 啊，就是你用的那 kilo 啦、mega 啦、giga 啊，那其实它的分类上叫做 SI prefix， 这个啊就是这个 SI prefix， 好，它就是一个度量衡的一个单位啊，这个东西你一定知道嘛，对不对啊？就是这个mega、giga 啊，然后 kilo 啊，那注意到有的要小写，有的大写啊，这个小 k 呢是十的三次方啊，然后还有这个啊。那当然，现在来讲的话，你可能要对那个 peta 啊，因为那个 storage 现在啊，还有那个就是 zeta 啊 ，zeta 要知道，因为这个现在 storage 啊，全球 storage 太那个量太大哈，是以网际网路的，还有那个全球那个资料量的处理哈，已经到这个 zeta 这个的单位哈。好，然后总之就说呢，你在画图的时候呢，其实是要用那个单位啊，所以呢就是提醒你用这个 si prefix 啊。那既然讲到 si prefix 呢，它其实还有一个 binary 的版本。binary SI prefix， 就是我们刚才讲那个 prefix 的时候啊，是讲什么呢？是十的，就是以十为底嘛，对啊，所以这是 base 10啊，所以你看啊，这个是十的三次方、十的六次方、十的九次方啊，那个别都差十的三次方啊。但是呢，在 binary 世界不一样，对啊 ，binary 世界就是有 kilo 啊，那 kilo 显然是什么？显然是1024跟1000是不一样，对吧？哈，就是1024跟1000接近，但是它是不同值啊。所以在标示的时候要怎么标呢？要这样写啊，要这样标啊 ，ki 啊 ，mi、gi、ti、pi、ei， 哎，都标，它就什么？就是。就是这个叫做 binary prefix， 你说知道怎么用？哇，知道这东西可以有用啦，对，知道这东西又可以什么？又可以混到一个 patch 啦，啊，给你看啊，就是怎么快速拿到一个 patch 啊？怎么样？我看 Microsoft 对不对？啊，你觉得哇，好棒啊，对不对？啊，就是你说，哎，我如果要去 Microsoft 面试，对不对？你跟他说，哎呦，我在加入贵公司之前，我就对贵公司的 open source 做出贡献啊，哎，你看，就混一个 patch， 对吧？你看这。那你看你说我 open source 的贡献怎么来？他就这样来的啊！你说靠，这我也会，对，就把64K 改成64KIB， 对，就这样啊，而且至少不用动，爽吧啊！只要改嘛，改只要改注解、改讯息啊，就混到一个 patch 啦，对不对？爽，对不对啊？那没有，但是要提醒你啊，就是这个一个空间啊。然后呢，为什么要这样子啊？因为其实像这个专哈 ，Me Malok 啊，就反正我上课很常讲这个专啊。不是只有这个啦，就之后我以后有贡献，就是我有做贡献的专我都拿出来讲哈。然后这个啊，注意啊，这个是要习惯啊，因为就是因为你有付出哈，就该善用自己付出的东西哈，就是不只介绍，不只是一个自己专业的肯定啊，而且是介绍，就是平常就要练习介绍自己啊，否则突然问你说，哎，你做过哪些 open source 贡献啊？其实很容易忘记啊。那但是这很重要，因为这衡量一个人有没有什么。有没有热情的一个因素哈？然后呢，因为像这个专案里面呢，其实过去的 Me Malok 里面呢，就是它有以十为底的，也有以二为底的啊，所以呢，其实这个讯息很差啊，就是这个像这一段啊，这一段的话就是涉及到一些记忆体管理部分哈。那这个记忆管理部分，它就会分不同的大小啊，所以有16KB 的。有128KB 的，有两 mega 的啊，但这边来讲的话，其实都是以二为底的啊。但是呢，有的时候呢，它又会有什么又会有1000笔资料、100万笔资料啊，然后以此类推啊。那这时候呢，又会保持什么？又会变成说它是以十为底的啊。所以这个其实这个就是要了解的啊。好，那总之呢，以这个例子来讲的话呢，就是什么呢？有时候就是这个啊。可爱的那一页跑去哪？好，
这个哈，所以就是提醒大家，就不要用，不要再问了哈，就是我们要用那个单位要写清楚哈。然后而且画图之后就可以很清楚嘛哈，就是如果你只看这个字就没概念对吧哈，但是你画图对吧哈，就很清楚。然后这第一周的测验题哈，那这个这个同学做的还不错啊，就有去特别去表示啊。然后哦对啊，如果同学看到的话呢，啊，可以考虑来贡献哈，贡献我们那个教材。嗯，好，差不多这样。这同学的话就是做完这部分呢，还其实还有改进空间啊。上一次更新是八天前哈，就是其实还有很多事可以做啊。然后这边有几个东西可以做了哈，就是像那个哦对。有些词汇啊，这个词汇啊，就是呢，简体中文比较喜欢翻译成分配啊，那分配呢跟配置还是有差别的啊，因为我们在作业系统呢，其实会遇到一个字叫 dispatch 啊 ，dispatch 这个很难翻啊，然后呢，它也可以被分成分配啊，分配啊，就是对啊，它可以分配到分派啊，所以这个东西很尴尬，因为你在作业系统会遇到 dispatch 那个字啊。然后呢，所以呢，如果我们把它翻译成把 allocate 翻译成分配啊，那这时候尴尬的地方是吧？那怎么去区分 dispatch 啊？所以注意啊，这个东西不是说谁翻译比较好，而是因为我们同时会遇到 dispatch 啊，在作业系统同时会遇到 dispatch 跟 allocate 啊，所以我们必须要在中文去区隔啊，但是也不要因为说担心会搞混，然后就全部都就是花很多字就中英夹杂，其实这很不好哈。然后，好，对这个。就是前面加一个 stack 啊，这个缩话要精准啊。他以前写一个封闭性的，其实不是哈、啊，他就是缩减什么 visibility 啊。也就是说呢，如果一个function呢宣告成，还记得刚才那段程式码对不对啊？就是我们刚才有一段程式码呢，我一直打错字啊。好，我们刚才有一段程式码对不对？我们就前面加一个什么？加一个 static 啊。那注意这件事呢，其实就是限缩它的可见度啊，限缩它的可 visibility。限制在什么？限制在这个点 C 档里面存在啊。如果你没有用 stake 宣告的话呢，它的 visibility 是整个啊，整个 C 程式。也就是说呢，你今天有个 merge to 啊，在这个点 C 档啊，有个 merge to， 然后你在另外一个，比方说 AA 啊里面呢，也有一个什么 AA 点 C 里面也有 merge to 啊，这两个function呢就会冲突啊。所以啊，不信的话你自己看啊，看到我们做一个。做一个试验，对吧？啊，看我这个有个 Q 点 C 啊，然后呢，我有这样东西，对吧？啊，然后呢，我就把我这边做一个，对吧？那我有个这个，哎，不对，好，太久没改这张程式码，好，好，我们来改一个东西呢，改一个小一点的，好了，我们改这个 random。如果呢，等一下，有点烦，条件变异很多。好，就这样，我们再写一段 nothing。好，所以它虽然名字叫 nothing 啊，但是它是有符号名称的，对不对啊？就是有 function 啊。好，那你看到我去 link 的话呢？哎，你看，哎呀，好的 ，std dool。然后呢，那个音，哎呀，放错地方了，好讨厌。好，你看到就是什么 multiple definition 啊，所以注意到呢，就是这个东西就是什么 visibility 啊，然后呢，不要滥用词汇的嘛啊，这个封闭性是这个数学用语啊，然后呢，我们写程式呢，绝对不能跟就其他领域，比方说物理化学啊，也许你对物理跟化学的认知不够啊，但是我们绝对不能跟数学词冲到啊，因为毕竟我们 computer science 就是从数学为基础啊，所以这个跟数学有关的词呢，绝对不能讲错字啊。好，然后哦对，好。那接着呢，刚刚提到就是说这个同学呢发现什么？发现说，哎，这个 insert head 跟 insert tail 啊，有这个很接，就是这个不是接近啊，就很多地方都是一样的程式码啊，就很像啊，所以他决定呢做一个这样的东西哈、啊，就是我们在程式术语称为叫 generator 啊，就程式码产生器啊，但是跟你想象的不同啊，因为现在程式码产生器太强了，这个就是 Mako 本质上就是一个在产生啊，所以呢他的想法是说呢，哎，于是呢他就是使用到这个什么？使用到这个 Mako 啊，就可以使用到这个聚集，就可以这样呢，就可以展开程式啊，所以他就要知道把这个
把这个不一样的地方带进去就可以了。可是呢，尴尬的地方什么呢？因为呢你用的这个 preprocessor 啊，前置处理器的话呢，这个你要注意看这个啊，有什么？就是有这个换行符号，换行就连接符号啊，换行连接符号。然后呢，所以这时候呢，注解就只能这样写啊。所以为什么我们在这个课程呢，要求你用 C 语言的风格，对吧？好，你看那个 contribution 啊，这其实很重要啊，就是那个，就是乍看你会。就是对，乍看你就觉得啊，这东西好麻烦啊，我用两杠就好了。哇，如果你用两杠的话呢，这时候你遇到 macro 的时候就不行了。你说我才不会这样子写程式，对你也许不会这样写程式，但是或者是 Linux kernel 有一大堆类似这样程式，多的是。好，那当然说像本周啊，我们星期四呢会有个新的测验题啊，那就会有 macro 啊，因为我们第三周的进度就是什么？第三周的进度就是有讲到这个前置处理器。好，那总之呢，你从本周呢就开始感受到，除了 BYS 以外，还有个东西叫做前置处理器，你可以理解前置处理器的美妙啊。所以赶快去看我们的讲座啊。然后呢，然后怎么看啊？有一段可以讲，这个好，这个说真的，你要去引用一句话，你可以前面加个 quote 啊，那边那个的大于那个符号啊，那因为这样子的话，其实说真的，你知道吧，就是不明白在干嘛，就是看不出你在干嘛哈、啊，就其实这个东西是要提的啊。然后呢，哦，对，这个东西啊，这个哈、啊，这个字哈、啊，这个很大学问啊，就是有个字呢，你可能会看到嘛，对 ，frame rate。这个东西呢很难翻译成中文啊，因为它其实是影格率，对吧？影格啊，就是那个就是它，因为 frame 是什么？就那个格子，对吧？啊，就那个 frame 什么 ？frame 就是找一下，我找个东西来说明啊。然后就是，我的计算子，本来找我女儿的画哈。刚好书房没有放，好，想一下有什么东西不能给你看的啊？哎呦，好紧张啊！这不能给你看，有时候上课的困扰就是这个哈，我不喜欢把那个不该给你看的东西给你看啊。像这个，这可以啊。像这个就是我之前写的专利哈，那这个专利就是说我是发明人啊，那什么之类啊。那你看我的专利呢，就是会有好几页嘛哈，所以起来就是说这个专利会有几个部分啊，要做什么事啊，所以呢它就会有这个一页接着一页啊。那我们把这样的一个影格，然后所以你看到这个我们讲那个 FPS 就讲了嘛，一格接着一格啊。然后呢，这时候呢又大家又可以见识到简体中文这方面的翻译有什么不好啊。因为呢，简体中文呢，直接把那个翻译翻成什么？翻译成一个这个字啊。主要这个字呢，它本质上呢，它只是一个什么？它只是一个量词单位，叫做正啊，不是真哦，是正啊。这个字叫正，不是真率啊，正啊，它就只有一个音叫正，各位一起念正啊。所以这是一正侍女图啊，所以它是量词。可是问题出在哪里？可是呢，英语的原本的意思它是什么？一个框框。一个格子接着一个格子，对不对？好，所以你看到、哦、如果你讲一阵，对不对？你讲一阵，因为它是量词，但是我们中间是吧，我们再一次它的一个框框啊，所以这样啊 ,frame rate 是讲说我们现在可以切多少个框框，对不对？在这个时间范围内我有几个框框可以这边切换啊，所以它是在于那些框框那个格子之间的切换啊，所以其实你要改把它翻译成影格率啊。那一样的状况呢，如果你回来看这个啊，这个 GDB 的那命令啊，注意到啊，Command 要怎么翻译啊 ？Command 的翻译叫命令，不是指令啊，不要写错啊。好，然后呢，在这个GDB 里面呢，啊 ，GDB 里面它有一个命令很酷啊，就有一对命令很酷，一个叫 up 跟 down 啊。这个东西是什么呢？就是说呢，我会有 function call 啊，所以比方 A 呼叫 B 又呼叫到 C 啊，所以呢，这样的话呢，就我们就把 A 叫上层啊，那 B 就是中间，然后 C 呢就最下层啊，所以呢，我当我在 C 的时候呢，我就可以回到 B 啊，然后呢，我在 B 的时候呢，可以回到 A 啊，但是我在 A 的话，它已经最上层啊，然后呢，但是我又可以用 down 啊，就是我从 A 到 B
然后又 B 到了 C， 因为它有这个韩式的呼叫关系。好，注意到本周呢有个讲座呢是吗？就是第三周有个讲座，就是讲这个第三周有个讲座就是讲这个韩式呼叫篇啊，那就会讲到这个 flame 啊。所以这边呢，显然你拿来讲这个正是不对的，对吧？啊，因为我们在意的是这个 stack 的范畴啊，所以要讲那个框框啊。所以呢，我们讲这个 flame 啊，这个不同的 flame 好，还有这个像这个 frame pointer 啊，所以一样的 frame pointer 你也不能把它翻译成这个真指标，真指针啊，不能把它翻那个东西啊，因为那个东西是一个格子啊。你说那这要怎么翻啊？那这里就不要翻了啊。就是我们不是每个地方都需要翻啊，因为这边的，因为 frame pointer 它本来就个词，因为 frame pointer 为什么不该翻的？因为原因是什么？因为它缩写就是 FP 啊。我们更多时候是直接讲 FP 啊，所以如果你把那个把它翻成什么真指标，对不对？然后就是搞屁啊，对不对？你会想到就想到别的地方去，对吧？但是其实它是一个 reserve， 对不对？不想讲啊，就这个东西啦哈。所以这个讲话呢，去查字典啊，这个教育部的词典很好用啊，对不对？啊，就是可以告诉你那个，让你重新理解汉语。所以为什么大学一年级那个国文是必修的，对吧？啊，其实是希望你了解呢我们这个我们的这个文化啊，就是。我们对我们的文化都有这个义务呢，去让这个文化可以延续啊。尤其我们现在那个繁体中文是少数民族嘛，啊，以中华人民共和国的观点就是少数民族嘛，啊，对不对？你看，就是那个壮族啊，有1000多万人啊，满族有大概也是1000万人啊，这个规模啊。那台湾2300万啊，大概有100多万人都不是在台湾嘛，啊，就是时间到会回来投票嘛，啊，时间到会来使用健保嘛，啊，但就是大概有大概150万人、啊，就我们2300万大概有150万人常年不在台湾，啊，然后我们老龄化比较严重嘛，啊，所以这个应该有蛮可观的人是没有特别的行动能力，啊，然后总之就是说呢，我们繁体中文是简这是一个以中华人民共和国的观点就是一个少数民族的状况，啊，所以我们真的要靠自己，啊，来拯救文化，啊，所以我希望大家来一起来配合。好，然后呢，哦，对，它里面就讲到这个 GDP 啊，就还不错啊。好，然后来看这个同学啊，这个同学也不错啊。哎，我们把其他开一开哈，因为我们浏览器比较慢啊。你说为什么浏览器那么慢呢？因为这电脑已经有十几年前了嘛，啊，就是11年前的电脑。卡住了，哎呀，其实还不错啦，我其实蛮喜欢这台电脑的，只是现在浏览器太庞大了，你又不能用旧版浏览器来开网页啊，很讨厌啊。好，那像这个同学呢，其实他去年有上过课啊，所以这样啊，你们发现为什么有些同学那么厉害啊？啊，像这个同学他是去年有来上过课，对吧？啊，那有些同学可能是去年有来上过课，啊，可能2年前有上过课，啊，就是都有可能啊，所以这请你不要觉得太挫折，对吧？哈，啊，就是他的图示还不错啦齁，然后他有一个 indirect， 好，就是这个 indirect 就是我们在那个 link list 里面有提到的齁，然后这个实作就是说，其实它不需要像我刚才提到，其实不需要写出完整的程式嘛，那而且这个地方是可以调整的，所以这个就是其实这个状况是我希望你可以避免的，就是其实你更多时候是要先讲你的策略，而不急着把那个程式码列出来，而且就是说你把你的策略讲出来，然后呢你可能有一部分的关键程式码，其实你不用列出全部的，而且你应该尽可能运用你已经有的那个实作，然后甚至实作一阵子之后呢，你可以去检讨说，哎，我哪些地方可以重用，然后这个同学呢，他有去尝试去引入那个 Linux kernel 的程式码，对吧？然后我想一下，我想列出来啊，对，其实因为kernel 里面呢，毕竟 kernel 里面有些东西已经特化，就跟它也是 C 语言，但是它就是特化，所以像它里面有提到这个likely 跟 unlikely， 那这个东西呢，跟那个 branch prediction 会有关联啊，那其实它就是把一些有关联的部分把它特别列出来啊，然后还有一些宣告啊，那当然就显然这个东西要去查啊，
那最主要就是说，你不需要一开始看到不懂的东西就去查了啊，你可以先记录啊，比方说你跟我们说，哎，这个地方我需要再记录啊，那你可以加一个 to do 啦，或者加一个那个表情符号啊，那个这个 emoji 啊，其实 emoji 蛮好用的，就是可以这样标啊。你看像我那个，我去给同学留言啊，我就特别去标啊，就标那个标一些那个标示啊。好，那所以其实换个角度想啊。其实你可以做一件事，什么？就是你其实可以弄一个独立的 Make 啊，就是说，因为 Kernel 的 API 跟就 Linux Kernel 里面有一些是 Linux 特有的哈，像那个画面列出来这个 Likely 跟 Unlikely， 它在这嘛，在那个在 Compiler 点 H 里面啊，你说为什么讲话比较慢哈？啊，没有用，刚才回 email， 好，那就是这个这边来讲话呢，就是。你其实可以有一个独立的 header 啊，所以其实你可以考虑一件事，就是说呢，我假设我有办法做出一个 header 哈，那个 header 刚好把那个 Linux kernel 里面的那个缺的东西哈，刚好把它补完，而不是直接去修改那个list 的点 c 或者 list 的点 h 好，而是说我有一个我们称为叫相容层啊，那这是一个技巧哈，这比方说给大家看看哈，就是说这个我们有一个专案叫 khtvd， 我打错字了 k。KHVD 啊，其实以前不是这，以前如果你打这个关键字会出现别的专案啊，但是因为你懂了啊，我们的专案有一定的能见度之后呢，就不用敲那么多字了啊。所以我希望呢，以后介绍你的成果的时候也是一样啊，说哎 ，Google 搜寻找什么啊 ？Google 搜寻找宅瑟夫啊，会出现什么这样啊？好，然后这个像这个这边就有个技巧啊，就说这个专案是什么啊？这个专案是一个运作在 Linux kernel 里面的一个 Web Server 啊，注意啊，它是一个 Web Server 啊。为什么叫 D 呢？啊 ，D 表示 daemon 啊，就背景程式的意思啊，所以就是它是一个 web server 啊，而且呢是实作在 Linux kernel 里面啊，作为一个 Linux kernel module 啊，就让你从第三周就会遇到个作业啊，就 Fibonacci driver， 就是你第一个啊自己开发啊，自己参与开发改进的一个 kernel module 啊，然后后来还会碰到这个东西啊，然后呢这个专案里面呢有一个很酷的地方，什么呢？就是我们有些地方不想自己写啊，什么地方不想自己写呢？就是我 WK 在哪啊？对啊，就是呢，因为写一个 HT 的 parser 很麻烦啊，就是你就知道，就是说，HTTP 有那个它是个 protocol 嘛，对，这个 protocol 呢，其实你要写一个 HTTP 的 parser 很麻烦的、啊，你看这个程式码啊，这是 Node.js 里面用的啊，以前的程式码啊，然后呢，你看这个。就很长啊，对吧？就是你就卷越卷很久的吧，就是要写一个 pass 真的很难啊啊！这所以呢，这件事我显然就不想写啊。那可是问题来，这段程式码是 Node.js 的程式码，它可不可以执行在 Linux kernel？ 不行啊！所以我们怎么办呢？我们就是弄一个 compatibility 啊，那缩写叫做这个，缩写叫 compact 啊。所以呢，我就是做一个这样的一个操作啊，就是我去你看到很酷啊，怎么样？我去 download 对啊，我去 download。我去 download 这个 parser 啊，对，然后呢，我把那个 header 换掉啊 ，OK， 而且这时候就可以显示我们用那个 shell script 的好处啊，因为这个东西不用在意效率啊，但是方便就很方便，对吧？啊，所以我可以 download 一段程式码，好，download程式码之后干嘛？啊，就是来替换啊，然后呢，替换之后呢还不够，对吧？啊，替换之后还要干什么事啊？还要补完嘛？哈，因为原本的 Node.js 是执行在 user space 啊，所以有些东西要该补就要补啊。比方说呢，这边就是要对应到 kernel 的 API 啊，那你现在可以反过来啊，就是原本呢你的程式码执行在 kernel 里面啊，你就可以搞一个这个怎么称叫 compatibility layer 啊，缩写叫 compat 啊，就是这个惯用缩写啊。然后所以这边来讲的话，就是一个小技巧啊。好，然后呢，我们接下来看底下这个啊，然后这个注意啊，这个不是说底下就不好的嘛，哈，底下就是有些地方呢，我们可以聊一聊啊，来谈一谈呢哪边可以改进哈，所以就是从小处累积起啊，所以我这边是个勉励的话的嘛，哈，这一起念啊，积诸累寸啊。你说我怎么最近在看这个东西啊？因为我在研究我那个要怎么教小孩子成语啊，其实压力蛮大的哈，因为那个你知道小孩子打开 YouTube 啊，一堆简体中文，一堆不知道哪里来的东西啊，很可怕，对吧？所以那个，哎呀，好辛苦啊，对不对？所以你看，为了小孩子，我还要去写一个科普教材啊。所以呢，如果你哪一天发现呢，如果你哪一天发现我在成大也开一个什么通识课程啊，那表示什么？表示呢，就是表示我女儿可能会一起来上课啊。
然后呢，我的目标就是说呢，我 Linux Kernel 课开到一个，开到我女儿都可以听懂一部分的时候呢，我就可以退休了啊。所以这个感谢各位参与啊，就是各位是我这么我退休前的那个见证我退休的这个的同学们之一哈。啊，像这个同学呢，这个、啊、一样啊，要注意啊。好像这个啊，这东西呢，偶然查到啊，这个说呢，这个下次呢，人家有标题的啊，人家有标题你就不要写资料好吗？啊，人家有标题就把它标题写出来啊，来看看这个标题叫什么？这个标题呢叫做这个啊，所以呢，至少把它标题写出来，不要说看到这个看到这种资料啊，因为这个因为你不点进去不知道它是什么，对不对？但是你把它标题列出来，至少我可以知道什么关键字啊。而且呢，这个东西问题在哪里？这问题呢在问题在哪里？问题呢，他那个不是第一手资料，对不对？我们有要求同学的吗？我们有要求同学呢去什么？去使用第一手资料啊？偶然？哎，我们可爱的偶去哪里啊？对，偶然，偶然投影在你的波心啊！好，注意到这个啊。就是呢，请你呢善用第一手材料啊，这个，因为他其实他讲的东西也是从一些什么一些资料拼凑起来的啊，但是就是请你呢查阅细云标准跟这个 main page 啊，那就的确有这个 strncpy 啊，注意到了，你不要这样子 Google 搜寻的嘛啊，因为这样 Google 搜寻会找到这个东西啊，你要用什么？要额外加一个这个，如果你要 Google 搜寻的话呢，额外加这个啊。然后呢，像这个 main 7 啊，大 org 啊，它就是 Linux main page 的一部分啊，所以你就要列出来。好，注意啊，你列的时候呢，你可以这样写啊，就写 strncpy 3p 啊，不要乱想啊，这个3p 是那个3p 是那个3p 是那个 main page 的分类的名字啊，以及这样啊，就这样提。出厂网址好，然后这个是吧，下次就不用再讲了啊，就这个这不会很有客气，这是我感谢你记得我，感谢你来上课啊，但是这个不用特别讲了啊，就是你有发现什么东西就好了啊，然后因为毕竟那只是上课啦，那不是最重要的，最重要是你做了什么事啊，好，这才你在真的做事。好，然后再就是说程式码的话你就列出有变更的部分，像这样啊。然后怕你不知道的话呢，其实你可以用那个div 啊，请你爱用 div。div 是一个命令啊，注意到这个 div 呢可以比对两个答案啊。你说要怎么产生两个东西呢，怎么看出的差异呢，很简单嘛，你把这段程式码贴到什么，贴到其中一个档案，比方说叫 p1 啊，然后呢再把另外一个东西呢写到 p2 啊，然后就什么就 div p1 跟 p2 就好了啊。好，对这个东西啊，很多同学会犯这样错啊，就是注意到呢，我们的目录结构有没有？有没有注意到有一个 trace 对？好，这边 trace 呢，其实注意看啊 ，trace 呢我们其实有解释。我们有解释了对吧？啊，好，哎，不是是啊，对，这个啊，所以哎，第一次解释这哈，就说我们有一个提供 Python 写的一个什么一个 driver 啊，注意到这个 driver 不要怀疑啊，它就真的叫 driver 哈，就是好，然后呢，这个 driver 呢，只要能够驱动哈，只要能够让 A D 到 B D 就叫 driver 啊，所以原本测试是怎样？测试程式写好了，但是还没有执行，就是测试写好，但是还没有启动，对吧？然后呢？一旦透过这个 driver 就会从 AD 到 BD 是什么呢，就是把测试程式执行过啊，这个所以为什么它要 driver 不要怀疑，它就真的叫 driver 啊，因为那是 driver 的本意，从 AD 到 BD 啊，我们一般在这个科技的那个杂志里面啊，或是报道里面看到 driver 啊，很多时候是讲 device driver 啊， device driver 是讲我让这个装置比方说 GPU 或者是网络从 A 这个状态到 B 这个状态啊，原本不会连线的让它会连线，原本不会发灯的发光的让它变成发光啊，或者原本会亮的让它不会暗，原本呢只会亮一下让它亮两下或者闪来闪去，这个就叫 driver， 从 A 到 B 就叫 driver 啊。所以注意啊，这个字呢是很多地方都有啊，有 device driver，
有 bus driver， bus driver 就是那个哈，你知道吧？那个什么，幼稚园那个车子的司机啊。那但是也有那个 database 有 driver， 对，没有听说 database 有 driver 的 database driver 啊。所以讲话呢要讲明确啊。以后呢，从你今天来这堂课，对，不要怀疑啊。database driver 真的有的呗啊？你看 Google 搜有几笔资料，有六。哎，这靠这多少字啊？哇，好多了，多到我不想看了啊！这个字好小，不想看啊，不然就很多了，对不对啊？所以最重要就是很多领域都有 driver 啊。然后更讲更酷的地方是什么 ？graphics 啊 ，graphics 的 pipeline 里面也有 driver 啊，不是 device driver 啊，是 graphics pipeline 的 driver 啊。好，那总之呢，就是我们刚才讲的东西呢，在什么？就是这个 trace 啊。然后那个这个 trace 呢，就是由刚才讲那个 driver 去驱动啊，去什么触发啊，触发这些测试啊。所以呢，它其本质上它是什么呢？它是 test case test item 啊，然后呢，如果我们讲测试资料啊，那其实有个很不好的简称叫测资啊，下次不要讲测资啊，因为测资对，你们测资啊，对啊，就这个哎，不是这个测资吧，对啊，就是很难讲好，对啊，所以注意啊。因为你去一家公司讲测资，这触人家眉头啊，对不对哈？你去一家新创公司说，哎，我的就是有没有测资？对不对？那个主管说，那个尤其创办人来 interview 你，对不对？他说有没有测资？我们公司快倒了，对不对？不要乱讲啊！所以这个字啊，测试资料就讲测试资料，不要讲测资啊。因为有些人尤其你以后当老板就知道哈，以后你开公司就知道啊。如果有外人跟你讲测资，你的心里怎么样？那个会睡不着觉，那个压力很大啦，对不对？哈，所以这个。测试资料就是测试资料啊，然后呢，这边呢是什么呢？其实这个东西是什么？这个东西就叫测试案例啊，所以注意啊，注意啊，这我们刚才讲什么？叫做 test case 啊，然后呢 ，test case 里面包含什么 ？test data 啊，所以注意啊，我们为什么不该讲测资啊？第一个，除了那个讲给那些新创公司的老板哈。啊或者主管听他们压力很大以外，会很难过以外，压力会睡不着，真的。然后呢，这个以外最主要问题是它不精准，因为呢，我们在那个 trace 里面呢，比方说我们看那个，对，所以你看到这个东西呢，什么东西都讲不精准，你看到我设计个情境，所以这每一个东西都是资料没错，但是呢，真的关键地方是什么？关键地方是说我做这样的一个什么？我做这样的一个规划啊，同理呢，我在 trace 里面呢，我可能有什么比方说有一个叫 perf 啊，14 好，所以你看到、哦、我这边就设计一个什么情境啊，所以呢，这个东西呢是一个什么案例啊，所以你应该说呢，编号17的测试案例啊，而不是说那个是吧，而是测资17啊，所以注意啊，这不对啊，因为呢，它当然都是资料，但是呢，它是什么？它是资料的集合啊，所以呢，搞清楚啊，用字遣词啊，而且下次就不要再讲测字啊，真的讲测字真的很不好，因为你讲不出那个差别嘛。你说那个测跟测啊，对不对？不一样，对不对？一个是吃，一个是吃啊。放心，台湾人是讲不出差别的啊。好，一样的用词呢，其实要清楚啊。比方说，你看大家写这个啦，对不对啊？这个他之前有改了嘛？他之前就是用个字叫 TRA 啊，那其实这个什么啊，就是用字好，其实讲清楚啊。然后呢，这个汉语呢，有些词呢是讲不好的哈，就是 no pointer 跟那个就是 no pointer 跟那个 empty point empty queue 对不对？好，就是你要搞清楚这个这个是很难区隔的哈。其实最简单的方式是什么？你就直接写个 no， 就这样。写个 null 就 null 就可以了啊。那其实你写一个空指标其实没有太大帮助啊。而且呢，如果呢是 C++ 啊，对不起啊，这件事更复杂啊。这个东西呢，这个东西有额外的定义啊，所以呢，这个东西呢要讲清楚啊。所以其实最好状况是什么？因为我们这边就真的很单纯，就是去判断它是不是 null 啊，所以你就直接回写一个 n 大写的 null 就可以了啊。好，那我有跟你解释的啊。然后哦，对这个啊，就是这个这段程式码有什么坏味道啊？就是说呢，坏味道在哪里呢？啊，就是对啊，就是啊，他已经改过了啊，他之前不是这样写啊，他之前是就是他之前是写一个什么，就是 if new item 啊，所以他是 new item 啊，那但是这个实际上来讲的话呢，有一个这个部分啊，就是像这个啊，注意到这个东西啊。
虽然这个风格啊，没有说这样一定就是最好的，不是啊。其实我们在意的是风格要一致啊，这是写成很重要啊。所以你看到、啊、它原本的程式码像这个风格啊，就是它的 new item 好、啊，原本它 new item 是写在这里啊，所以写在这里啊。然后这个呢，就是一个比较长的片段，对吧？啊，比较多的叙述摆在这里。好，那但是呢，其实呢，我们真在意的地方是什么？是配置失败，而且其实大部分状况其实都不会配置失败啊。我早点遇到不适合的，我就早点离开，对吧？不适合的人早点离开，人生就这样嘛，对不对啊？就是谈感情是这样啊，工作也是这样，对不对啊？课程也是一样嘛。你说这个哪有课程第一堂课就给出一大堆作业？对，不适合你就不要来上嘛，对不对？好，就是这个我们缘分还没到嘛，对不对？好，好，回来。好，然后呢？所以你看、哦、我们其实看这个 coding style 也可以这样看出人生哲学，对不对啊？然后就所以你看啊，及早返回原本的呼叫端啊。好啊，对对对，这个写错规范啊，这个连字号要放对地方啊，不是放后面啊，是放前面啊。然后呢，平常的时候不需要 linked 跟 list 不需要有个连字号啊，不需要啊。然后好，这个还有很大改进空间。然后哦，对这个哦，这个啊，就是哎，这个东西啊，同学会讲顺向跟反向啊，其实这个东西呢，其实需要定义啊，所以你要知道一件事啊，因为这个它是 double linked list 啊，所以其实关键地方在哪里呢？关键地方是从你看哦，它很酷的地方是什么？这东西比较酷的地方是呢，它是投手是相接的呗啊，所以呢，其实你要讲说你是从这边还是从这边啊？那刚刚地方是说。对啊，刚刚地方是说你这边讲正向跟反向啊，你可以画图，但是你看哦，如果呢今天是一个 phone interview 啊，就是那个就是用电话啊，注意到啊，就是你可能今天很难理解什么叫 phone interview 啊，就是以前像十几年前我那时候去 Google 面试的时候啊，还有去 Microsoft 面试的时候呢，那时候是没有 Google Meet 这种东西的嘛啊，也没有那个什么也没有那个什么 Zoom 啊之类的这种工具啊，其实就是真的打电话，打越洋电话啊，然后呢，所以呢就真的是 phone interview 啊，那 phone interview 呢，其实我觉得除了用英语是一个回事以外，就是说因为你连白板都没得用啊，对吗啊，你不能用白板啊，然后你也不能用。你不能画图啊，所以就从这来讲的啊，所以其实你平常就要做好这个准备，就是假设你今天就是被 Google 啊要求你要做 phone interview 啊，就真的打电话啊，然后也不能画画图哦，那不行啊，就是要讲话啊，然后当然平常英文就要练啊，这一定要练啊，因为这是涉及到你的生存问题嘛啊，然后呢，那问题来了，就说像这个顺向跟逆向啊，其实东西呢，就是要么呢你就跟他一样要画图啊，把它定义出来啊，要么就是。思考一个合适的方式去描述，好，否则这样是很大问题的啊。好，那我来什么？哦，一样啊、哦，这种倒叙啊，这个东西也是要理解啊，因为它是一个环状的，对吧？啊、哦，对吧？就是环状嘛，所以你要搞清楚这个正、反、倒、叙啊、哦。然后呢，像我们讲 reverse， 对吧 ？reverse 其实像那个题目的 reverse， 对吧？注意看啊，题目的 reverse 啊。所以这个东西呢，其实为什么我要求你汉语把它想清楚哈？不信的话你可以问 ChatGPT 对吧？问看他会怎么改啊？他可能会误解你的意思哈。好，你要想啊，这边 reverse 呢，其实在它的这个虽然它的标题就叫 reverse 啊，但是它的那个 lead code 呢是有很明确说明的，而且它的例子是什么？它是一个单向啊，就是 lead code 里面原题的意思是它是单向。的链接串列，对吧？啊，但是我们这边是什么？我们是双向加上环形啊，所以呢，整件事呢就需要定义啊。所以呢，其实你可以考虑呢，把这个词汇讲清楚啊。然后，好，还不错，他有做这个画图啊，有啊，但是其实缺乏解说啊。哦，可爱的皮卡丘，哎，好可爱哦，对不对？啊，哎，不觉得很可爱吗？对啊，就是很有趣吧？哈、啊。这个呢，好了，这个下次不用加自己加了啊，好吧？然后啊，对，一样啊，顺向逆向啊，讲清楚。好，这个东西呢还不错啊，就是说呢，他有讲这个分布啊，所以他其实他有什么尝试把那个 cycle count 啊把它印出来啊，然后呢，他有发现这个不明高峰那个，好，他有。
排他所有的排查啊，但是呢，这个排查怎么排啊？如何排查，对不对啊？其实啊，其实应该讲出来嘛，这是过程啊，而且呢，说明跟你分析的东西是不匹配的，怎么办啊？所以这个其实什么？这其实需要讲的啊，如何排查？就是这个，其实就该去探讨了啊。然后比较可惜的地方是他画出来了，但是他没有再细究啊。然后呢，有蛮多是类似的哈。对，可爱的歌啊，得得得得得，然后一样啊，测试案例不要简称叫测试啊，那不同的东西好吗？那这个同学呢，有用那个 Massive 啊，去把视觉化啊，然后最大呢，你在欢迎你参照其他同学的这个成果啊，但是请你呢，请你一定要怎样，请你一定要把的账号写出来啊，还有你怎么实验啊，然后呢，这字不要再搞错啦啊，然后呢，这个 pseudocode 呢，事实上呢，在1980年的出版刊物啊，就我们在成大图书馆的那个旧的书啊。我翻了很久，终于翻到了啊！就是那个成大图书馆有演算法书啊，那个是1988年吧，啊，1988年的演算法书啊。其实我们那时候的资讯科技的前辈啊，就把 pseudocode 翻译成虚拟码啊。然后注意到，请你不要翻译成未代码啊，因为其实这个你注意到繁体中文的翻译哈，其实是未是这个字比较少的哈，因为第一个它很容易跟其他字撞到啊。就我们翻译来讲话呢，其实词汇之间的同个领域最好不要撞到哈，但是因为就是。为这个字容易跟其他字撞到，好，然后 那你知道吗？这个中共很喜欢用那个字。好，然后怎么还有几个？可以看一下，这个。这底下这个时间关系，我们就不讲，就不探讨那么多了哈。那总之，我希望呢大家了解到，就是说我们之所以要花时间去看哈，然后让他去教他看哈，其实。很多时候呢，就是你需要一些额外的一些意见输入啊，你才可以得到一些就是一些启发啊，那最后可以创造这样的一个 feedback 啊，就是一个别人就是你的产出可以当做一个新的输入啊，这样才会办法怎样，那让你的那个层次就技能才提升啊，否则你就是闭门造句啊。很多人的问题就是说，你想要让自己变强啊，这是 OK 好吗哈，就让自己变强都是人。不管在哪个年代，什么环境，其实永远我们都想让自己变强。但是，城市设计已经是一个在资讯科技这个产业呢，已经是一个分工非常明确哈。所以，其实你要在这个领域，尤其在系统软件的领域啊，要能够突破，其实你真的需要多方的交流哈。那我希望呢，我们可以创造这样的一个环境，让大家可以交流哈。那就算大家互不相识，对吧？好，你看像 Linux 核心实作这门课，其实。在期末成果发表之前，其实大家都不会见到面啊。但是没关系，我们可以透过这个网络啊，而且其实说真的，你批评的不是一个人啊，不，你批评的可能是一个人，好吧？好，但是就是他或许是一个人嘛，因为你不知道这个账号背后到底是不是对应到同一个人，你不晓得，对吧？但是你是针对什么？针对这个账号啊，针对这个成果啊，对吧？啊，针对这个成果去，针对这些产出去讨论啊，看他哪里没有做好。那我想这很重要啊，你从这个批评啊，然后从这个建议啊，然后从这个交流，然后不然说这个他的话可能会让你误解啊。所以你看啊，一样的就是改进这个汉语表达啊。写作业请当然有，不是我怎么跟你讲了是吧 ？I told you， 对啊，对啊，要讲今天啊。啊，所以这个，我们作业就是为了什么？为了要验证教材啊！我们其实作业不是，对对吧？啊，没关系，你还有很大进步空间啊！好，那就是大概跟大家提到这里哈、啊，所以希望大家呢，就是了解到呢，我们从这个作业哈、啊，那是希望真的让大家知道我们如何去一个专业的去面对这些议题啊，而且呢，就是逐步的啊，就是。小处做起，好，步步为营，好，千万不要小看这些事，好，这些讲起来好像很简单，但做起来真的很难，对吧？好，就是你看，甚至有些同学为了要厘清那个西元的一些行为，他还去找规格书啊，然后去查这些手册，然后真做很多实验啊，那这个就是小处做起，然后呢，Linux kernel 呢，其实真的就是你要真的把这些
Digitas 啊，所以我们重视这件事啊。然后记得呢，我们在这个第三周呢有个作业啊，这个作业呢虽然看起来可以让你做到3月21号啊，但是事实上呢，你需要每天投入啊，才能够提交一点点的成就啊。但也不要太灰心了嘛，我们的成就是一点一点累积的啊。你过去很多成就好像是很容易获得的，对吧？背答案，然后就背，然后就可以考上很好的学校，但是问题的嘛，你就是一问就倒了，对吧？哈，你看你的西元就是一样啊，对不对？你的西元在 Linux Kernel 前面是如此的不堪啊，绝对不是说你的过去教你的老师不好啊，而是你没有想到说我要拿西元真正来做扎扎实实有强度的事啊。那总之呢，我就希望呢大家了解到这件事啊，就是真的踏实，这个作业内部自由这个作业值得让你做一个月啊，甚至有同学做一学期没关系啊，就扎实把它做好啊。重视小处步步为营，好，那就再加油吧，好，谢谢大家。